国训准令在京商办。总署以狄龙与邓承修意戒久不决，允与商办。公司当时允中国广东边界除现在勘界大城划定外，所有白龙尾及江平、黄竹一带地方，并云南边界前归另一支南丹山以北，西至狗头寨，东至清水河一带地方，均归中国管辖。有议减税，总署以俄国通商章程办有成案，滇桂边界皆为陆路，不得不着议减税，以归平允。于是议进口税减3%，出口税减4%，滇土要每100斤定税厘各20两，必完厘者方准法商完税皆买，并不准法越商人往入内地贩运、高平、亮山往来之船只免征税，仍纳船钱，为运贩食盐，皆办铁路及越南与滇越通商进出口税则，均请减半，运中国土货往中国各海口，税则减1/3个节，均拒绝删节。既定商务序约10条，借务序约4条。又召会缓设领事及法在龙、蒙等处之领事等。PG 1390。官不得设立租界二端，是为与法勘界通商续约。14年，法领事借口划船常到海防，向连州请示御船户须，向领事领诏，无诏即将船扣留。张之洞以条约向张所无，海防各国船只均可往，何独划船不许？4文法领事张贴告白，收取船规，每船输银字数元至数10元不等，云系法使所定之动制。总署请其停止收规。是年，法人请接中国2粤电线，许之。有忙接法兵越界焚劫纳沙之动至总署，请向法使责赔偿。15年，法船驶进琼州所属崖州东百里之榆林港侧探水道，上岸丁春插标，阻之。法领事又在北海征收渔船照费，政府已有亲中国主权，不许。10月，定界委员李寿同与法官勘东兴一带河界，定议此后河中淤有沙洲，进华者归华，进越者归越，河道即有更改，无论河在河境，两国均许行船。是年，法使以华兵驻越南之坂邦为盐，又称那沙须不在中国界内，实在北齐横摩设队，面先安河北岸，与坂邦相近。又称去东官兵营收被剿败匪，系指离芒街8里之宁阳大庙对面大河北岸而言，并命查复4里。授同复殿，为州西分界，自巴庄立板新、板山、冷洞址。前有沟离越南洞中3里，即以此沟为界，冷洞系丑更迎向洞中系为昆生巷，那沙在西北，须干亥巷，洞中须居中，两旁有沟，水向西河流入先安河。以方向论，沟西南盖为越的，沟西北盖为华地。以社论，那沙与板洞为建岩社的，与洞中为横摩社地无社。以交界论，那沙北立那怀，约25里及北沿，系广西上思州地。以钦差所定界图论，那怀属我，
那沙及复连那淮相离仅3里，前并无虚。去年正月，洞中虚华明始游洞中。谦此。去年11月以前，法位于沟到此，12月时有焚杀那沙。须是掳去妇女，随即给银放回。其法官自向妇女言系于戒物。拿在察戒图西北有板邦隘，系广西地。右土人言横摩西南，离60里有板邦，属越地。洞中之东并无板邦，只有板奔离。PG 1391。洞中约9里，系内地。去年秋，翠军防营驻此，因亦退驻板兴。今板奔并无防用。右察宁阳离芒街10余里，在东兴西南，中隔河，必船乃渡，即有永义南营壁，且并无永。等语。右平子。才殿亦云然。张之洞以两说其意，由于华明以沟水为界，法以先安河北岸为界。沟即河也，原图均未指明。那沙系去年正月，新历之虚，距界甚近，故致彼此争执。冀西板邦隘令是一的，时属广西。16年9月，归陶人魏明高等18人。17年8月，法使临春改拟新喀雷多尼昭公合同第14条。原第14条中国原拟。派原作理事官，临时不允，改作为华公统领，所得权利。仅只复述公堂及请状师理论。李鸿章以所改人与公投无异，焉的有权保护，不许。时湖南民公抵洋教，法领事欲赴长沙开码头，设教堂，组织。19年4月，请东兴、芒街皆修电线。月都以前办界案，尚有数十里至今未定，据与接线，界未划定之，处归何人保护？必至多生小阁。人促先速定界。20年，法使日海帝国书。又意欲越华人减深税事，并论暹罗边界。李鸿章据因与法意暹罗交界有欧托的，应归中国，日海不允。3月，与法会勘清，越界。初，法派巴拉第、法兰廷军以约内载民属。我知板兴、岭淮等处征为己有，政府不允。致仕法改派科麻记，其总办欲离越接办。越都李汉章派李寿同欲会勘，使之巴拉第。法兰廷所征险要，与越南皆隔深沟峻岭，而沟尤多，应与约定。按界限有水处以水为界，有山处以山为界，计长400里。陆界仅50里，皆峻岭，于西沟界为披劳纵横约3里，各分一半。于如原刊图约所载，分毛岭、板兴、板点、岭淮等处，及洞中10里，均归中国。时滇越亦异界。滇都王文韶不允征以定界。知就黄树皮、庆门及锰冈各处相驻有华兵处，缓撤兵以待法防。之至，界约遂定。21年中，日约成，法求换商约，界约。PG 1392。遂许开龙州、锰字等部，并与越界县内锰乌、乌德2地。
初，中国任此二的为宁尔县属车里土司之地，法使为旧属越，遂归。法有23年，法要求琼州不割让租界于他国，许之。24年，法惩广东雷州人杀其市民2人，以兵舰据广州湾，来商租界，言为停船屯煤之所，无损中国主权，而所租界跨高、雷尔府之间，由海岸已入内地，所得东海、凶州各岛及赤坎、至满、新圩等处，均归入租界。又得吴川之半岛及通明港。是年，又以兵强占上海、宁波4民公所役的宁人霸婆、己机变9之时定，使广西永安有杀必法教民之事，方议办犯，河关赔偿，建塘4条，是直北海铁路造至南宁、原龙州铁路案中。法合办，法使遂要求将铁路归并教案。议9使允就案一节，不及他事。又师南、宜昌、长沙均因教堂、教民起信未结。26年春，全匪乱，法人调兵与德、英、俄、美、日本联军入京，副都兵西进至广昌，屡阻之。27年，斩汉口租界。是年法遣鲍沃为驻华公使。28年，外务部与法隆兴公司总办弥勒时定云南矿务章程。先是弥勒时到滇，与矿务大臣唐炯议预设中西矿务公司，唐炯入告，奉旨交云贵总督魏光涛等与弥勒时议，历7月月使郡，乃入奏略位，移出议县至中国公司言，聘矿师，代用洋款，后亦步入别国洋股，专用英法矿师，定议1运矿自修铁路，接通滇越干路，定名4干路程时在役，并禁售票搭载客货，欲存限制1公司收买山地，按民间租价公平租赁的由滇官指交，价由公司照给，于限3年不办。原地归还业主1完纳矿税，议定按出井出炉矿值每100抽5抵纳税客，并派员分矿监收。是弥勒时由滇入京，向外务部催订合同，外务部告以矿的未定，未便先议章程，并不准揽办全省。弥勒时允指邓江、临安、开化、云南、楚雄等府籍员。PG 1393。江州、永北凡7处，在入章程第1款内，将原意嗣后别国公司概不准来滇办矿，改为嗣后别国公司概不准在公司所指之地勘采，以清界限。弥勒时以原意包办全省矿力，故原遂给金铜150万斤，并津贴原变兵拥护场银2万两。经济改为7处，应请简易定缴金铜100万斤，护场费由公司给发，不拘定数。招募土勇改为丙请地方官招募，遴选5官1员管带，遂定义为第1款内载有公司寻出之金、银、煤、铁、五金、白铜、锡及火油、宝石、朱砂矿允给公司承办等于滇都尉光涛以矿类白金、白铜、锡3项为原章所无，
因资外务部请赵滇中前定元章，赵惠英法公使，转令弥勒10人将3项删除。29年，总理外务部庆亲王奕匡与法使吕班定滇越铁路条约34条，以铁路自河口抵蒙自，或由蒙自附近至云南省城，日后拟改，须彼此商准。2至4刊录绘图及交的购地各市。5各项场站同时开工。6铁轨宽一脉当。7铁路经过地方不得损坏成员公署。8、9购料及挖取砂石、采伐林木各市。10运路及暂时兴工各地，用竣后即交还。11干路造成商街之路。12各执事凡需专门学者，可用外国人。13、4工匠之招募管理及赏恤伤亡，承办犯罪各办法。15巡丁可募土民，不得请派西兵。16杨元请给护照事。18租赁房屋事。19不得损及民人产业，有则赔偿。20火药炸药之运制及防险。21、2运货纳税，免税各例。23收费、减费、免费各例。24铁路不准载运椒盐及西国兵械，如中国有战事，悉听调度。28设专门学堂。29设电线、电话。31滇省派员相助公司。32定公司补偿中国查看费，各员来往照料费。34此路18年期满，中国可与法国商议收回。是年法人应吉林 PG 1394教案所赔偿。30年秋7月，法使馆交还钦天监观象台仪器18件。31年春，法商欲自上海至绍兴行轮，组织。是年，与各国定值100抽5税则，法有违言，9之10允。32年春正月29日，南昌县知县姜兆堂被杀于天主堂。先是赵堂办教案颇持正。法教士王安之因上年忍港教案，有2教民邓贵和葛洪泰在南昌县监禁，强请释放。赵堂向所纵囚，其一逆法教。堂中王安之不交，含约赵堂会饮，被杀。民情大愤，即重会。法教堂伤毙王安之及教习等数名，并波及因教堂，9之10定。法人欲作赵堂自刎，即派兵船来干则长。命鄂都张之洞察办。吕执武商单及一平单与真，终训其请，赔以法银20余万。13年，法遣领事入滇商办事。6月，蒙自法邮局设代收地人，节之。9月，所还法人所占塘沽码头。宣统3年，与4国银行订阅汉川汉铁路借款合同，原借550万金镑，5厘行。其专为铸造粤汉、川汉两路，法与英、德、美军与燕。PG 1395卷第156至131。邦交寺。美利坚。美利坚在亚美利加州。出来华，或船长至粤东。道光21年，
因鸦片之意，诏停贸易，每为因人请准货船入口，不许。22年，与英和、许宁波互泊。美商船由定海驶至宁波，请报税通商，浙府留运科以闻。朝旨以美通商向在粤东，不许。以复请增商部将军依礼部以闻，许之，命与英并议税则。明年3月，美商船驶至上海求通商，据以税则未定。既闻英通商章程已议定，复请原英立开婆，又称进口洋参、千金2项税，则繁重，请减轻，以100斤取5为率。江都齐英等以洋参、千金，遂来无多，允酌改。美人服饰又请入境，不许。冬10月，服饰忽称有使臣顾胜来粤，人求觐见，并递国书，欲与中国商议定。曰，并称梅兰的湾兵船欲赴天津，欲令折回，不审。24年4月，美兵船进黄埔，组织达以进口专为约束商民，防范海盗，无他意。又则中国款待，要求甚坚者10款。其英等屡与驳结，于是酌定条款，如商船纳钞已毕，因货未全销，改往别口转售，免重征。又商船进口，并未开仓及遇他往，限2日出口，不征税钞。又商船进口，纳轻税饷，欲将已卸之货运往别口售卖，免重纳税钞。此外又许其余贸易港口租的建礼拜堂及殡葬处所，又许严请中国士人教习方言，佐理笔墨及采买中国各。PG 1396。项书籍。又增入商人擅赴5口外私行交易及走私漏税、携带鸦片及违禁货物，听中国官自行办理治罪一款，遂定义巡警国书，其因请赐诏书褒美，许之。26年，欲通商，传教之许在5口，不得激流别地。元美人在定海传教，非条约所许故也。11月，美使议华业来粤城，帝国书，出欲入境面城，其英等以条约折之，乃以。咸丰3年7月，美求马沙利来粤接办本国公使事务，既有国书，仍欲进京投递。中国持定约不许。时贼分未尽，美兵船忽至沪、扬言往镇江等处查看贼情，并整顿海口商务，如督府不予会晤，当擅奏机往天津投递。苏府许乃昭以闻，命赴粤厅钦差大臣查办。同时美兵船又入琉球，琉球王世子资闽浙总督王义德以闻，命粤都叶明称小玉，使撤回兵船。4年6月，美人卖连至上海，要求赴扬子江一带贸易，请代奏。江都宜良谕令回粤，后叶明称查办。卖连返粤，明称不予接见，乃复回上海，与英法人往见苏府吉尔杭阿，要求赴天津变通成约。吉尔杭阿拒之，不听。继而传至天津，命长卢严正文谦等复组之，仍以进京求。晋为辞，帝亲折要求11款，驳之。
为华阳诉讼，或免积欠籍。广东茶税每担加抽2钱，允与商办、麦联等遂去。6年，每人帛价来月请换约。时因人包令，法人故司同治。亦请换约，与帛价同付天津。朝命叶明琛组织，宣使至福建地。国书要求公使驻京，中国遣大臣驻美金华盛顿。朝命闽浙总督王奕德约回广东，言辞驳之，帛价不审。8月，携本国水师、提督偃师大郎乘火轮至上海，云奉国主命，必须入京觐见，屡欲不从。是年减免美在沪未缴关税，因越贼滋扰，美商受损失，故也。7年10月，美遣新公使列卫连来粤代帛价，会因人辱业。明琛、沈诚被拒，美人来沪投递迭大学士玉成文，原劝和。玉陈复以命黄宗汉赴广办理外国事务，可速赴广东会晤。8年 ，PG 1397。2月，美随英法调兵船来京，命直隶总督谭廷香等接晤。美是与俄使普提雅廷同见廷香，欲变通旧约，未允。5月，命大学士桂良、吏部尚书花沙那为钦差大臣，与美使列卫连订约。初，美条款要求天商部保教民、立塔表、筑银园、赔损失、防临害。传之使扬子江及粤东珠江并各支流，文宜达内阁使陈驻北京，丈量传申暨敦纳超法，以各用法律治本国人民。特原罪会国利益均沾之力在入约中，弃未行。致仕复请。冬10月，定通商税则，桂良致书美语音。法使陈毅通商善，后世即陈领事之弊。美列卫连附书，略为美国商民境内的按天津条约利益均沾，是则美境内地所有请执照等情，应同英法一例。4国主及国会议允批准合约后，必明例律例。交领事禁止不请执照或强请执照等事，致免国民违犯中国宪典。又整理有约、无约各国之法，本大臣向之此事应变通。今请将中国所能行者略为陈列。按泰西各国公使，凡此国领事奉遣至别国者，若不得所往之国准信沿接，即不得赴任。今凡有称领事，而中华国家或省县地方官不肯明作准信沿接者，彼即无权办事。是则中国于此等间设领事，即可推辞不接，以沿接者，亦可声明不与交往。设有美国人间设无约领事，即作护身符矣。图己意者，地方官可却不予延款，遇有事故，令彼投明美国领事，自应随时办理。见或美国人间设领事，而待无约商民讨求，地方官协助申理，地方爱情代为办理者，亦可对彼说明，并非只守当然，之由于情面而已。又若此等自称领事，有与海关办理船只想象事宜者，地方官可确以必须按照条约遵行。倘必故，执己见干犯责立者，中国地方官应用强禁阻。
前在天津时，本大臣赵惠贵中堂花种载，以中国必须构造外国战舰火轮船者，特为此故，足真所言非谬也。又领事不得干预贸易，现美国定制，凡干涉卖买者，不得派作领事官。又领事与地方官争论。PG 1398。前此动多抵误，本大臣深为恨愤，业经设法将一切事宜妥为便正。嗣后果有人前事款，请召之本大臣，定当修正。若领事官不合之处，地方官按理据实，直斥其非，不予共事，此最善之法也。总领事之设，美国奉使驻扎中华者，从无此制，领事官亦无发给其号之事。本大臣复言谕领事，嗣后不得有此。以上据问直答。有管舰须照之者，中国一立国加其号，比中国公私船进行申用。盖美国制度，凡本国人必用本国旗号，泰西各国莫不皆然。今中华贸易之盛，而无旗号以保护，何不亦仿他国之法，使商船与盗贼有所区别，而免商民之借用与假冒外国旗号哉？桂良具奏。绝后中国造轮船，构战舰，用龙旗，多采其意。9年夏5月，美使华若汉遵护约，改到北唐成帝国书，谕至嘉奖。7月换约，还所鲁前附贺殷人之蒋石坡。美使回沪，请赵兴章完纳船钞，即在潮州、台湾先行开泊。钦差大臣两江总督何贵卿以前大学士桂良等给予照会，言明各口通商，四因法条约议定，在赵兴章办理，不服，乃允先开潮州、台湾2口泊，即赵兴章纳船钞，余人从缓。10年，美船随英法联军北使。是年，美国书籍原本条约，税则遗失，特命苏府薛焕先予说明。照俄国一律，以通行刊本为凭，美人许诺。11年4月，始至汉口通商。宣立九江泊部。先是3月，美水师总领师蝶列轮以火轮船至九江，寻去。致仕，美商则的。勘定九江城西琵琶亭空地30亩，以地势低洼，兴工建筑，居民以未给价，组之。领事别列子使复到蜀，许照英国价力给发。九江关监督以此的在大街繁盛之区，与龙开河偏僻有水者不同。伯节之，别列子去。监督因迭驻汉口总领事，使许依民间卖买，又增所至50亩，是为美丽九江泊部之始。秋7月，美设领事于汉阳，并代理俄国汉口通商事务，又为美人在汉设领事之始。PG 1399。同治元年，越贼陷苏、泰各城，上海为各国通商之地。苏、松泰道无序招募壮勇，故洋人领队。有美人华尔者，续令管带。印度兵，即印度兵遣撤，续令华尔管带常胜军，携手松江、吕出讨贼有功，奏给林鼎。又白其文者，亦美人，
因华而进命，并在松江教习兵勇，协同官军剿贼，屡立功。华尔炫功慈溪镇王。秋7月，美伯里喜天德林肯亚伯拉罕遣使蒲林堪安城至黄帝书。2年，白旗文不遵调遣，殴伤到元阳房，并节饷4万余元。是文使白旗文职，命苏府李鸿章拿办。白旗文逆因兵谏，美使蒲安臣以白旗文为美国人，复迭为代辩无罪。总署以白旗文受中国官职，应照中国法律承办。辩驳久之，美使时代白旗文认罪。白旗文寻头贼被获，迭美使为连氏述其罪状，请召前，亦给予正法。美使复以请示本国，白旗文寻溺死。6年10月，以美卸任使臣蒲安臣全充办理中外交涉事务使臣。时外洋诸国公使、领事等先后来华，于是特派蒲安臣以英人薄卓安、法人德善为左右，协李志刚、孙家谷2员同往会办。原蒲安臣充美公使最久，中外交涉总署生相已任，故特派往。特予议定条款，凡事须资总署核定，准博士办，以1年为期。又以中外仪节不同，成帝国书，须存国体。又虑各国因蒲安臣系西人，以西利优待，当告以中国体制，使各国了解，不至疑中国将来无报师之理。迭资蒲安臣，蒲安臣遂西。是年，美罗妹商船至台湾之郎平洋面，遭风船破，被生翻戕害。又前有美商船罗发遭风飘至台湾及南海岛，亦被害。至是美驻厦门领事礼让李煜坐兵船赴台驻泊。8月到郎平会，台湾镇总兵刘明登纠结此案，而归资缴生番纠集17番设谋抗。据刘明登招番木卓起堵网狱，使之50年前，归资缴一射之。番悉被洋人杀害，仅存侨者2人，以致世事携仇图报。因遇番人解散，劝礼让李无深究，免再结仇。礼让李许诺，遂议结。PG 1440。继而礼让李请在象鼻山设立炮台，未允。7年春2月，美使来言，前年9月有本国商船2只在高丽搁浅被害，尚余4人，请转之高丽，设法救护。政府请高丽自行查明酌和。6月，美人派兵船入高丽，国王李熙奏闻中国查明并无激流美人情事，函至美使代为解释。美使乃无言，其兵船一起定去。是月，蒲安臣等致美帝国书，并增订条约，其要目有8： 1. 美国与他国失和，不得在中国洋面夺获劫人。2. 除原定贸易章程外，与美商另开贸易之路，皆由中国做主。3. 中国派领事驻美通商各口。4. 中美奉教各异，两国不得稍有区异。5. 两国人民互相往来游历，不得用法勉强招致。6. 两国人民互相居住，照相待最优之国利益均沾。7.
两国人民往来游学，照最优之国优待，并指定外国所居之地，互设学堂。8. 美国声明并无干预中国内治之权。其实曾国藩等鉴于道咸间条约失利，特建议遣使往定此约，于临海声明公法，于租界征管理权，于出阳华宫谋保护，且预防干涉内治云。9月，美使劳文罗斯来华帝国书，并陈书籍及五谷各种，请换中国书及谷种，许之。9年3月，美遣漏匪狄冲出使中国大臣，帝国书，遣使劳文罗斯回国。4月，中国出使大臣蒲安臣在俄并卒，特予一品衔，给恤银万两。10年正月，美至朝鲜函，请中国代达，为将以兵船前往商办事务。中政府以权以许为转达，炫接朝鲜资，为美使所投封。函专为囊年美商传来函，亦遭封御旧，一人没或无，以为一。就遗害，相悬太甚，欲请纠治。朝鲜以己国无残害美船之事，不允所请，并请中国降旨开谕美使。美使以降旨开谕，是以属国相待，不受，乃以兵船抵朝鲜挟之。朝鲜人不服，与力争。PG 1401，并报中国牒美使解之。12月，美请元历开琼州商部。11年春2月，许美国领事官代办瑞士国商务。瑞士国一名苏伊萨，又称随沙兰，其商船至中国，向以无约小国部设领事官，致仕请美领事官代办商务。美使迭称遂赐兰国总署副。美使以瑞士事务之可照料，不能兼涉，致通商纳税等事，人照向来无约各国之许在海口通商，其内地口岸及内地游历设局、招工等事，均不得一律均沾。美使照复更正，遂赐兰为瑞士。美领事虽得照料瑞士国商务，不得称瑞士国领事官。12年春，穆宗亲政，美随英、法、俄得请觐见。13年，美使漏匪狄回国，以爱辨敏为驻华全权大臣，觐见面帝国书。光绪2年11月，美其昌公司归并中国招商局，南洋大臣沈葆桢奏请给价银220万两，报可。4年，出使大臣陈兰兵等立美成帝国书，炫请设领事，言华人侨每各邦约20余万，不设领事，无以保护华民。奏入，许之。5年，美前统领格兰，推来华。直日本灭琉球，政府因格兰推将由日本，托其转还。格兰推至日本，函劝中国与日本各设领事，保护琉球中部，其南部近台湾，为中国属地，割立中国；北部近萨摩岛，为日本属地，割立日本。两国均不允。又请派员会议，促不得要领。6年7月，美遣使臣安吉利及修约使臣帅肥德、狄瑞克来华，请与中国大臣议事，总署以闻，并言同治7年中国与美续增条约，其第5款内有
两国人民任便往来得以自由等。语近来金山土人生及华人夺其工作，不能相容，上年美议院曾有限制华人之意，经其总统拒约批驳。去年彼国开议，又欲苛待华人，今复使陈荣鸿迭外部，言与约不符，使将此例停止。是华人在彼得有保护者，唯是续增条约之例居多。今遣使来华，恐有删改续增条约之意，请派员商议。奏入，命总署大臣保云李鸿藻为全权大臣，与美使议约。初，美续约第5款之言。PG 1402。两国人民往来及游历贸易久居等人，无华公字样。致仕美使安吉利等地修约节略，内称华公分驻各口不下10万人，于本国平安有损，请整理限制禁止。总署以禁止一层与旧约不符，为限制一层尚可着拟章程。安吉利等以章程须由本国议院酌定。此次来华，知求中国一言，许其自行定限。总署遂入奏，与安吉利等议定4款，凡传教、学习、贸易、游历人等人往来自由。其已在美华公一人就保护，为续往成功之人，定人数年数限制，不得凌虐。遂画押盖印，其1年两国御笔批准互换。继而美金山于中国招商局合众轮船进口有额外加征船超货税之事。初始，美国大臣陈兰宾等请陈美派人来华议约之际与交涉，使美使安吉利一牒总署，循中国征收美国各船税超与征收中国及别国船税超是否相同，又中国在常关纳税超之船是否均与新关纳税超之船相同各等语。又欲将两国商民贸易有益之事及两国商民征送声明官审办法加入约款。总署以商民贸易一款，原可随时商办官审一款，本烟台条约所载，此次声明与原意亦无出入，应予定义，然后两国御笔批准互换。明年6月前印。8年3月，美豫与朝鲜结约通商，遣总兵萧福尔为全权大臣，乘兵船往议约。朝鲜遣于允直副保定业见李鸿章，请代为主持，与美使商议。美使宣处所拟约稿，其约稿未提名朝鲜为中国属邦。鸿章请删改，萧福尔直不允。会美属使和天爵在京，与总署议，允增属邦字样，而内置外交人许朝鲜自主。9年，初使美国大臣郑藻如请于美纽约设领事官，略言美国西通太平洋，以金山部为首站，东通大西洋，以纽约部为首站，两部为往来必经之路。金山业设领事，近纽约华民往者日渐增多，土人不无及计。兼以古巴一岛与纽约水路相通，华民由古巴回籍者必假到纽约，实为通行要路。请访金山立设领事以资保护。报可。是年美与朝鲜换约，遣使驻朝鲜汉城。PG 1403。
朝鲜遣使报之，人资中国，礼部仅报文而已。10年，中法英越南起信，招商局轮船商人筹照西国通例，暂授予美国齐昌阳商保管，宣示定，仍收回。12年春，美旧金山华民被美西人掠害，中国索赔，总统却之。越人闻之，大愤，真欲起抗。越都张之洞恐其滋事，一面晓谕越民，一面致总署及驻美使臣与美交涉，请其赔偿承办。因书言，出洋越民所诉焚劫杀逐，种种遭害，如列各案内。如光绪10年12月，邀李驾部一案，焚扑竹商，劫财7万余元。10年7月25日，落婆丙冷部一案，惨杀廖承颂等28命，伤15人，焚毁铺屋财物值14万余元。7月28日，舍录部一案，惨杀莫月英等3命，焚烧煤厂，约值数万，炫江华人。禁竹8月11日，道路粉坑一案，枉杀李居南等5命。9月28日，罕罢部一案，焚竹失财数万。12月初4日，伪使晋的一案，惨杀武厚德等2命，皆为无辜被害，其余密谋杀害，不可胜计。以至着记部、礼敬部则有被逐之事，新当部、拓士部、喜录部、临敬部、逆驾婆部、撒婆部、波伦部、云乃部、坎下部、古鲁解部、利波律部亦皆有定期易逐之事。其金山大部、华民住房则有食苦之诉，洗衣裳馆则有6部尽情之诉，统大小各部工商人等则有7难之诉。所谓食苦者，金山大部住房，每人限地8尺，不足8尺者查拿监禁，谓之灌房。灌房之苦，即地少处，同居盖桌，一也。监后欲财，尽切无追。2也。回华有其暂欲被禁。3也。道不资罚，戒欲易拿。4也。未捉夜行，卧皆被打。5也。公益出监，无处拥食。6也。监房地狭，极利益增。7也。入监乐营，使任赎出。8也。监狱病乱，被减为治。9也。昏夜巡查，破窗越屋。10也。所谓6部尽情者，洗衣馆8、9百间，木楼木屋，历数10年，乃借防火私闪。勒令改建砖楼铁门，既非每庭所命，别处又不一律。1也。差 PG 1404，改不独劳费，公众无处容身。2也。砖铁本重租贵，主客两受。其害。3也。晒棚谬未惹火，别处楼棚更多。4也。任意拿人，罚银，被扰至数百间。5也。洋馆木楼晒棚，何以不用此律？6也。所谓7难者，一为欲守夜之难，2为欲拒匪之难，3为求保护之难，4为居散步之难，5为居大步之难，6为夜工者之难，7为夜商者之难，等语。又言金山各部，使则立华民之
公勤驾省，多方招来开矿修路诸工，每商及华工以获利者，不知其几千亿万。乃因哀利氏党人及时把持，合谋驱逐残毒，焚掠，以夺其资财，勒逼行主辞用华工，以断其生路。华工计无生计，华商亦遂赔折穷促，留不能留，归不能归，保护亦无。从保护，情形实为惨。假如将此10余万华民进行驱归中国，沿海各省何处容之？技属可悯，亦多隐忧。此外南洋诸部社，皆种氏效尤，何堪设想？美与中国虽无嫌隙，但此事系有美境。土人专利而起，其事华工究不免稍分整狱。且美国官员敬意多有哀利氏党人在内，多设苛政，实有此情。应请敕催美国言，陈速办。初，沙面烧洋房14间，偿款治具。致仕，初时美国大臣郑藻如电张之洞，请查案原例。之洞以金山杀掠重情，过之10倍，应照本案华民所失之数赔足，并须裁命2纠，垫付，令予交涉。先是美使田备允电本国速办，时新任张应还为美使，仍留郑藻如会同经理。继而美调兵击匪，必匪一名，伤数名。美总统及议院亦建议互进，久之使允赔。寻议谕美华公约，定约6款，首言中国以华工在美受虐。声明续约禁止华工赴美，次言华工在美有眷属财产者，仍准往来。3言华工以外，诸华人不在限禁之力，并准假到美境。4言华人在美，除不入美籍外，美国人照约尽力保护。5言华工人被害个案，美国一律清偿。6言此约定期20年互换。议定画押，复命张应还在与筹议。应还以3端要美，以请酌减年。PG 1405。现2请订约以前回华之功，如有眷产，亦可禀报中国领事，不计平批回美。3回华工人在美财产不及1000元者，作何办法？亦应商急，亦久不决。14年4月，广西桂平县美教士傅立纯医馆被毁，领事所赔5000余元，拒之。10月民愤华工见拒，群起抵制，且归旧章。应还会命翰林院士蒋崔国英代为美日密国出使大臣。16年，国英到美，美户部忽定新例，于假道华民入境，所值银200元，出境发还。下议院又议立宪清查谕美华民户口给诏，国英立语，便立炫废。初，金山新立，居职华人令洗迁者限地界，以华公居处不节酿及为严，致使使废立销案。时换约其降界，是阳。如初始，总署又以商改新立事为之。如立美，指美破行华工著。策新立，当原条约驳结。美外部使商允议院展现半年，被居宫，仍释放，而于注册之例间不改移。华工以立专分别新旧工人，旧工固有安居乐业之便，而新工因限境，
不能到美，屡欠律师控诉察院，欲除此例。美外部已历经议院议定，不能废，仍限华人注册。而总署电如以先修约后注册为关键，如当迭外部并就14年约稿删去赔偿一款，亦为互交罪犯，原约20年之期改为10年。炫又接总署电，言美必欲先行注册，拟令与华美名义注册以相抵制，屡议不决。即美外部未交犯一款，与现境华公保护华民不相涉，应另定专约，不列款内10年之期，可以允从。欲华美公亦听中国注册。杨如力争欲华之美国教，是亦须注册。遂拟除工人外，欲华别向美名，自换约日起，美政府允每年造册一次，报知中国政府，乃定义，并于第5款中。欲华别向美名下注包括教士在内。20年2月画押盖印，是为重定现境华公保护华民约款。又立互交罪犯约继承，杨如复仇欲美华民善后事宜，因上言华公在美始自咸丰年间，光绪6年始有限制工人之约，华人欲美。PG 1406。洋人只为风俗之害者，约有3端：一曰鸦片，一曰赌博，一曰械斗。今唯有将此诸弊力图革除，宜在声明律例，治以各相应。得之罪，中国不为袒避，宜在详释教条，使之目前限制之故，皆与烟赌械斗各必有涉。彼各馈愤改图，数不至为人厌薄，此治本之法也。至于治标之法，宜在严禁冒商，彼真商不致受累；宜在疏通公路，使新来之功得以谋生海外。如此，不独华民生，既可疏及中外邦交，从此越故矣。是年中日起信美代中国保护在日本华商。明年四川、福建教案相继起，而故田案犹据。美与英法均请中国偿款办犯，亦久不决。继而美使田备函总署，称有各国耶稣教人公举在华办理教务教士礼题。模太会志，善策者拟呈查阅，请业见，允之。23年，美人在上海侵占租界外地。初，美所租同治初年止900余亩，后美领事西华自划界，圈入未租民的万余亩。光绪19年10月，两江总督刘坤一敕将界限内东北未租的收回2600亩，而于西北界外所占之地位即清离。致仕美领事在苏州河边自立界时，而河内的起建楼房，属两江总督张之洞，请与英法界外侵占同严禁，输入交易。24年，出使大臣武廷方建德与中国英交州失和，请联美略谓美合众为国，其保邦治治，国律以兼并他州土地为界。素自海上用兵以来，美兵船皆由英军牵律而至。道光11年，粤东一款，美时居间排解，遂的定盟。咸丰9年，因法兰入大沽，
毁我防具，每守前约，传由北唐使入，成帝国书。情辞谦逊，先换约而归。是通商以来，每视诸国最为恭顺。次守约为谨，不肯附和。虽因古巴亦自主，潭岛亦坚立，尽在同州，大局未定，不遑远略，亦因与我交易速笃，故不从何从之谋。若能联络邦交，深相结纳，似与大局不无裨益。又因檀香山归并于美，请设领事，保护华民，略为檀香山居泰。PG 1407。平阳之冲，前本君主，后改民主。晋因弱小，求避美邦，设为行省，每议院业经一行。此岛华民不下3万人，向由商董立中。华会馆，排难解纷。光绪7年，曾令商董陈国万为领事。后美晋华宫底部，华民出洋，皆趋潭岛，请设领事。报可。是年中国亦修卢汉、粤汉、宁沪、宁汉4路，借款各国。美国原贷400万镑于粤汉路，炫聘美公司刊录。26年，全匪作乱，各国联军入京，即各国会议条款，每为增教案，备议人员不准复用之条，余未予附和。会俄与中国订退还东3省约，中国复请美政府排解。明年，合议成，议偿款450兆，美所分得偿金32兆93万有期，和美金24兆44万余元。除给商人损失及海陆军费外，尚有溢出数12兆70余万元。美总统罗斯福向议院提议，溢出金人还中国，助中国教育，即以此款为革制学生留美之用。亦行迭中国，中国特遣专使唐绍仪赴美申谢。继而各国赔款欲改银为金，以金价算。美为商劝各国，并为众议和所450兆两，由各国自行均派。中国不管其意作何项金钱，是此项赔款，照约载金价核算，即450兆海关银数，照约银数付还，亦即与用金付给无异。美宣允照约还银。28年春3月，议各国商约，美时不原加税至15，免离与否，听中国自便。是年，命吕海环、盛宣怀议美约，与美使迭次磋商，张之洞、刘坤义通电参酌，使定议。因上言离定。约款17条，大致与英约相同，而其中得失损益稍有区别。第1款约注史体制，美使原宋约文，声明注史可以行文各省将军、督府、驻扎大臣，博以美国向由外部转型，中国亦系由外务部资转，不能两齐，博令删去，改为中国驻使为美国优待。是以美使驻京，中国亦一律优待，以昭平允。第2款约领事权，现报师亦如驻使，而声明美国领事按例妥派，外务部按照公。PG 1408。历任许，如所派不妥，或与公例不合，我即可不任，即以挽回主权。第3款约口岸利益，
此系查照日本旧约，不能不许，应即比照日约核改妥协。第4款约加税免离，此为全约主脑，每使出之允加制止百抽时，并请我裁内地长官，又不提名销场出场等税，以为中国主权所系，不欲有所干碍，屡费磋商，动至决裂。臣等往复电着，彼使允加制12.5，其所裁内地长官之税，任我改抽出产税以为抵补。窃思内地长官不过10余处，各省土或未必悉所经由。按照应约载明进出口或加税后，均得权免重征，则内地长官亦之能征土或运出地1道之2.5半税。若非第一长官，则并无税可收。制土或未经第一长官征过2.5半税者，出口时仍须征足7.5之数，是长官虽裁，亦无大碍。今既任我改抽出产税，则从源头处抽收，较无遗漏，似更合算。当时上以与应约两期为律，每使自认将来劝应照办，知得允裁。至于销场税、出场税及亦增之出产税，每时虽不原详载明目，而于专条中申叙本款所载各节，毫无干碍中国主权征抽他等税项之意，以浑括销场等税，保我主权。第5款约税则附表，比请美国人在中国输纳税项，较最优待之国，不得加重令征。臣等所其增入中国人民在美国纳税亦如之一节。第6款约准设官战，系照应约着办。第7款约振兴矿物，前办悉照应约，比请准美国人遵章开办矿物。此本路矿衙门定章所序，应定明美国人民办理矿物居住之事，应彼此会定章程，以资前述。第8款约存票抵税。第9款约保护商标，均与应约意义相等，而于存票款中声明除去传抄一项，以补应约所未及。第10款约创制专照，此款声律有碍中国工艺仿造，驳论再三，改为4中国设立专管衙门，定有创制专律后，再予保护，其权人自我操。第10一款约保护版权，即中国书籍翻刻必究之意，与之定名。若系美文由中国自繁华文，可听刊印售卖，并中美人民所着书籍。PG 1409。报纸等件有碍中国治安者，应各按律例承办，唯杜建防为之。即第12款约内港行轮，前2节照应约大意，声明嗣后无论何时修改，应由我查看着办。末节如奉天府安东县开布事定自开，而办法略有变通。第13款约改定国币，将应约所附照会纳税人照官凭一节，增入款末。第14款约及目名教民犯法，不得应入教免纠，并应遵纳例定捐税，教士不得干预。中国官员治理华民之权，详细列明，计资补救。第15款约治外法权。
第16款约禁止吗啡鸦片，皆我所其增添，语音约一律。第17款约休约换约期限，系照例约通例，附于约款之外，另行定附件3端，亦为内地征抽鸦片严经税捐之事及保全、税捐防范走漏之法，均任由中国政府自行办理。2为所流通商口岸之长关，设立分关，保持税项。3为声明第5款所载税则附表及前定切实值百抽5之税则，至内地长关虽裁，并不及。此亦采北京崇文门并各城门及左右翼等处之税，由每10倍1兆。汇存案。又第4款不爱征抽他等税项一语，上设笼统，由我备1兆汇，声明他等税项，即系包括销厂、出厂及改抽之出产各税，应人听中国自行办理。彼亦附1兆汇，言明彼此意见相同，分别签押盖印。是为中美商约，亦名通商行船条约。30年春，美公司被约私售粤汉股票于比利时，允彼在湘造乡因过常德至陈州一路。张之洞至湖南巡抚赵尔巽请立足，并原合同第17条专任美公司，不得转与他国人为主旨。乡人亦自承办，并请废约，赵尔巽立主之。时张之洞以奉庭记废约，遂以3省声明力持废约电至圣宣怀。宣怀宣电出使大臣梁承牒，美外部略谓美公司显备合同，必应作废。续约17款部的转售他国。现查底故，彼法居多，事权他属。正约40款。竟别人侵坏合同，现派非美公司之西渡来华干预。全录功臣于现广州一节，余辜甚惧，请牒外务部注销正序合同。美正 PG 1410。府复牒允注销合同，仍不允废约。继而美公司举前兵部陆提等代议陆氏，中国亦言美前外部大臣福士达、铁路律师梁信等语之辩，使允在及股东亦受股本构价及合同特权等费，必须付。现又所赔给工程司执事人等合同未满撤退及注销订购物料，合同之用25万，久不决。至31年夏，始签字。久之，是以美金675万元还美，再加利息，定1000押。10月明，因美进华工，并科呆留美商民，私意抵拒美货，不果。32年，遣学生赴美留学。33年，美教士在河南信阳州所属基公山购地造房，御府张仁俊执条约公法教规与真，使允撤房退的停工，促延未撤销。34年8月，与美订立公断专约。初，美使康格曾奉其总统命，向中国提议，与英法一律订立公断专约。4以美总统与议院意见不合，英法约作废，英罢议。至是第2次和会，和解纷争之约，又以画押。各国多互订公断专约，美意与英法、日本订约，
中国即电致出使美国大臣伍廷芳，向美廷提议，遂定条约4款，凡关于法律异议或条约解释，为外交法不能议解者，皆属之。换约以5年为限。是年每约请各国在沪会议进鸦片事宜，中国命南洋大臣端方等例会。宣统元年春正月，美使迭外务部，请免收东3省新开各部一切杂税。宣由外务部资东3省，复称不能免收，应付美使。为现所收各税，于各部事办章程并无妨碍。若必欲使洋货，于抽离一事毫无小格，自非实行加税免离不可。中国故甚严各国赞成斯举也。5月，定留学生赴美名额，应美退还庚子赔款，为中国学生赴美游学费，亦自退还之年起，初4年每年遣100名，以后每年至少须遣50名，遂定办法大纲。是年美公商部新颁华人入美保护令凡10条，大致仍重在禁止限制华工引设赴美，而于商贾、教习、学生等游历则从宽。迭外部立案 PG 1411，并同时通知南北洋施行。2年9月，杜支部大臣载泽与美使喀尔或商定借款1000万镑，利息5厘，每招英、法、德、日结为借款团体，视为4国借款。PG 1412，卷第157至132。邦交5。德意志。德意志者，日耳曼列国总部名也，旧名写马尼，居欧洲中原同盟36国，而中为布鲁斯最强。咸丰11年，布鲁斯及德意志诸国请赵、英、法等国换约。江苏巡抚薛焕不可，其使臣艾凌波赴天津，呈3口通商大臣，请立条约。王大臣以文，命总理各国事务、仓场总督崇伦充权。权大臣赴天津会崇后着办。部使成条约42款，付款1条。通商章程10款，另款1条，税则1册，其代呈德意志工会各国。不明，均照部国条约办理。既又称日耳曼通商诸国欲在台湾之基隆、浙江之温州通商，并召各国驻京办事。崇伦复以日耳曼各国通商，均归布鲁斯统辖约束，只办通商，不得设别事。并欲以京师非贸易之区，不能派员常驻，至基隆、温州2处。为英、法2国条约所无，不能增议。时当4国换约，法使割事。其言，日耳曼各国，其最大者为布鲁斯，此外尚有邦彦等10余国，一切章程归部国议定。崇伦等以所言告总署，总署令割事其待组织。忽有部国人入京，直入辅国将军一权宅强住。总理各国事务、户部左侍郎文祥副英管务英使普鲁斯言部。PG 1413。国既不以礼来，我国即不能以礼往。并告以艾凌波如或来，今亦当拒之，不得为中国无礼也。普鲁斯请牒之艾凌波，令迅速调回。未几，
不仍相率回京，而爱凌波牒总署有要求如故，遂定议以5年后许派秉权大臣议员驻京，兼办各国事，与法国条约略同，是为德意志与中国立约之始。约既定，总署又恐5年后部国派员来京，访赵英、法国驻居府地，复函属崇伦等，令其将不住府地亦曾载明约内。爱凌波允帝牒声明将来不住府地，由中国给一空闲地基，听其自行修盖，许之。爱凌波随来京议总署夜见，未己回京。同治元年冬，部使列匪侍谍办理通商事务大臣薛焕、江苏巡抚李鸿章为焕约一事，德意志公会内，除本国外，尚有12国，约拜宴，约彻逊，约汉诺威，约威尔颠白而俄，约巴敦，约黑辛加席利，约黑辛达尔卫斯大，约布伦帅俄，约阿尔敦布林俄，约鲁申布尔俄，约彻逊外抹艾申纳，约彻逊麦宁恩，约彻逊阿里廷布尔俄，约彻逊各布尔俄大，约拿扫，约夷的克比尔孟的，约安阿尔德迭扫郭定，约安阿尔德比尔尼布尔俄，约利贝，约什瓦字布尔鲁德斯达，约什瓦字布尔孙德尔是好训，约大支派之各洛以斯，约小支派之各洛以斯，约朗格否尔德，约昂布尔士，约摩令布尔俄水灵，约摩令布尔俄希特利子，约律百克，约伯垒门昂布林，请将合约照录22册，前印分送各国。薛焕等不许。久之，使议会同互换合约，列举德意志拜宴以下各国，不再分送。明年，列匪士复遣随员维根斯敦来京，要求分送各国条约，前用江苏藩私印，并请收各国国书，许之。3年春3月，部国遣使臣李福斯来京，欲见总署王大臣陈帝国书。3口通商大臣崇厚以闻，并称部国作来宾船，在大沽兰江沙外扣留单国商船3艘。总署以部使部印在中国洋面扣留敌船，截之。李福斯接牒，即将单船放回2艘，并遣议官谢罪。PG 1414。总署使允会晤。7年夏4月，布鲁斯君主维利恩复以李福斯为秉权大臣，来华陈帝国书。8年，前博国商人美利士斯在台湾大南澳进伐，穆垦荒，闽浙总督以闻。总署以美利士为约妄为，牒不使诘问，请其查办。10年春，李福斯帝国书，言德意志各国共推戴部国君主为德意志国大皇帝，中国复书致贺。是年李福斯回国，以领事安乐克为属使。11年，安乐克以条约10年期满，牒中国，请换约，未果。李福斯复来，12月，复帝国书。明年正月，穆宗亲政，请觐见，许之。届时李福斯因病回国，属使何立本特被文庆贺，因声明将来本国使臣朝觐，应按此次所定节略办理，许之。光绪元年9月，德国安乐船在福建洋面遭水贼杀毙。
船主大火，并毁其船。闽府丁日昌当将贩拿获斩销，并追赃13000余元。得使则中国赔偿，总署已得约33款明言不能赔偿赃物，不许。2年，得以巴兰德为驻华公使。春3月，直隶总督李鸿章使遣游击卞长胜等5便，赴德武学院学习陆军枪炮操法。巴兰德迭总督催请换约。10月，巴兰德赴迭总署所3事宜阳商在租界内售卖洋货，不再抽厘金。2. 发给存票，不立期限，并准其以存票支取现银。3. 得商入内地采买图货，准携现银。又请于年内开办上海驿口，又求在大孤山天开口岸、鄱阳湖拖带轮船、吴淞口上下货物3端。总署拒之，屡辩驳，不审。明年5月，遂携翻译官阿恩德出京，寄抵天津，往晤李鸿章、鸿章晓以两国意见极有不合，应往返商办，力劝之，8时乃回京。总署促与开议，忽言40月间在议。是年得使馆定居东郊民巷，仍纳租价。4年，以光禄寺少卿刘锡鸿为出使德国大臣，并递国书。刘锡鸿寻奏，闻得外务大臣促巴兰德速立新约，而巴兰德于吴淞起卸货物，鄱阳拖带轮船，内地租住店房3条，人力争。PG 1415。致仕尽回国。明年闰3月，8使复来华议约，仍着重前3条。时得批礼约加板船至山东荣成县所属海面处礁，8使要求赔偿，拒之。8使又以天津紫竹林无德国租界，要求在法界以上令天租界，不许。是年闰5月，以后选到李凤苞为出使德国大臣。6年春2月，朝廷因得约议久未成，特派总理各国事务，协办大学士、兵部尚书沈桂芬、户部尚书景廉为全权大臣，复与8使开议。久之，8使使允江、大孤山、鄱阳湖及洋商入内的山去，并照英国新约办法，彼此条款略相抵，为江苏吴淞口一处，允得船只暂停泊，上下客商货物，章程仍由中国江海关道自定。遂于2月21日画押，并声明2事宜德国家版在中国口岸停泊14日以外者，则自第15日起即于应交证数传抄简办，先行试办。1. 第6款内，德国允、德国人等条内有游历2字，德意与华文不符，应将德文字义更正。遂约自画押之日起，限1年内互换。以8使于6月30日有来牒，称德国国法，凡议立条约，必须先问国会，国会允许，方能批准。本国国会约在明年，所议光绪7年3月初2日互换。约章一款，请将期限改为光绪7年10月初10日。7年秋7月。8使请定期互换条约，政府命景廉与8使在北京总署画押互换，是为中德续约10款，并善后章程9条。8年夏6月，
德使与朝鲜议约，中国派员立盟，声明为中国属邦。9年冬10月，义结德鲁陵洋行地母案。初，广东汕头新开埠的有海平关的中国玉田铸作为商部，忽有德鲁陵洋行买办华民郭继宗为系一的，因结德驻汕头领事沙伯哈及得水师兵船，数其强战。中国闻之，迭向德使诘问，并命出使大臣李凤苞与德外部辩论。时德相为避士马克，电致巴使，命速令师船退出，并撤领事任。以德使归就中国地方官，屡请派员查办，亦久不决。致仕，总署从李鸿章议，令赫德派杨元会同。PG 1516。月圆一半，遂办结。10年，赠德皇景泰窑器，达历次派员监造铁舰，拨借鱼雷及兵船教习等事，修好也。12年春2月，出使英国大臣岑纪，则将回华。德驻英公使伯爵哈子斐尔德遣参赞官伯爵美塔尼克来言，德皇记得相必司马克欲与晤谈，邀临其国，遂由各制造居场。14年秋7月，德皇薨，命出使大臣弘军吊唁，得命驻华公使巴兰德致谢。20年夏4月，德人阿尔和玉在汉口建火油池。初，德商在上海创设火油池站，许之。既又欲于汉口购地种建，不许。德使争辩，劝议将火油照婆价收买，及常造油制器各费，德使仍不从。明年，又请增开天津、汉口租界，许之。22年春正月，德外部马沙尔求在中国界的驳船，出使大臣许景成以告。使李鸿章使得江海，留税务司德璀林与德外部商办加税事，德廷尉须中国让给兵船部的使允加税，德璀林阻之，不审。23年10月，山东曹州府巨野县有暴徒杀得教士2人。德以兵舰入胶州湾，逼守将张高原退出炮台，占领之。德使海进向总署要求6款，宜革巡抚李秉衡职，永不续用。2. 给天主堂建筑费66000两，赔偿盗窃物品银3000两。3. 巨野、菏泽、运城、丹县、曹县、鱼台5设7处，各建教师住房，共给公费24000两。4. 保以后永无此等事件。5. 以两国人资本设立德华公司，铸造山东全省铁道，并许开采铁道附近之矿山。6. 德国办理此案费用，均由中国赔偿。总署吕宇哲冲使将第1款永不续用4字删去。2、3两款全允。4、6两款全削除。5款许以胶州湾至济南府一段铁道由德铸造。意见就绪，呼曹州有驱逐教师、杀害洋人之说，德使复要求租借胶州湾。24年2月，总署与德使海禁令定专条3章。1章，胶州湾租界，宜湾内各岛屿及湾口与口外海面之群岛。PG 1417。
右湾东北岸自鹰岛东北角起划一线东南行至崂山湾止，湾西南岸自其泊山岛对岸划一线西南行至迪罗山岛止，右湾内全水面。以最高潮为标之地，皆为租界区域。2. 租界区域，德国的行使主权、建筑炮台等事，但不得转租与他国。中国军舰商船来往，均照德国所定各国往来船舶章程一律待遇。3. 租界期限以99年为期，如县内还中国，则德国在胶州湾所用款项由中国偿还，另以相当地域让与德国。4. 自胶州湾水面朝平点起，周围中里100里之陆地为中立地，主权虽归中国，然中国若备屯军队，须先得德国许可，但德国军队有自由通过之权。2章铁道矿物办法，宜中国准德国在山东铸造自胶州湾经潍县、青州等处至济南及山东界，又自胶州湾至宜州经来吴至济南之2铁道。2. 铁道附近左右各30里中国里内之矿产，德商有开采之权。3章山东全省开办各项事务，宜以后山东省内开办何项事务，或需外资，或需外料，或聘外人，德国有尽先承办之权，是为中德骄傲租界条约。24年，山东日照教案起，德人进兵据城，案节人不退。又中国拟修天津至镇江铁路，德人阻之，并欲自修济南至宜州一段，总署不许。又要求中国借德款，用德工程师。25年，山东高密名人阻德人修铁路，山东巡抚袁世凯欲解之，因立铁路章程，设华商德商交际铁路公司，立交涉局，招股购地丈量建筑。又立骄傲交涉章程11款，以两国交涉案件，需两国会办。2. 德人游历，需法护照。3. 两国交涉事，统由交涉官商办。4. 青岛租界内华洋案件，归交涉官提讯审断。5. 租界内华人牵涉德人案件，须德官会同山东交涉官审问。6. 德雇用华民之案，须由德官审讯。7. 华人案件，仍由华审断。8. 租界外罪犯逃入青岛华民及德人住处者，分别由华官、德官提拿解交。9. 华、德人在租界内外行凶，华、德兵均可拿。PG 1418。境解交。10. 华、德官商办案件，须和中。11. 重大案件，本省不能解者，由总署及驻京德使商办。又与德义立矿物章程，未定。26年5月，驻京德使客林德为全匪所枪。7月，德与英、法、俄、美、日本、荷兰、意、比、奥、瑞11国联军入北京，推德将瓦德西为总司令。瓦德西入居晋城宜銮殿，时命李鸿章为全权大臣，入京议和。各国提出条款，以中国政府为被羌德公使克林德致立石碑。1. 中国政府应派亲王前往德国谢罪。1. 将总理衙门撤去。1. 严办货守。1. 废去大沽口及直隶各处炮台。1. 禁止军装炮火入口。
一、各省有曾经杀戮西人，停止乡试小考5年。一、有事直达中国皇上。一、驻华各使馆永远设兵保护。一、由京至海电报邮政设兵保护。一、国家公司以及私产均照赔。9之始定义，共12款，而为克林德利碑京城及遣淳王载沣。入德谢罪，均如所请行。10月，获羌德使克林德范恩海，交德。驻京提督诛之。明年，醇亲王载沣至德，见德皇帝书，时代印。昌邑人，具行鞠躬礼。28年秋7月，德商在汉口华界附近香河口请设立趸船，驳之。时政府要求德及英、法、日本撤兵，德使闻他国有在洋，子将独享中国特予权利者，请定明长江上下游进兵要隘不得让，与他国以定撤兵日期，据之。30年，与德会定小清河岔路合同。初，交际铁路章程原不许擅行另造之路，今为商务便利，即特委交际铁路公司代办。是年，德水舰队拟入长江及各内，河游巡演炮，阻之。31年，德撤退胶州、高密2处兵队。初，德人在山东修造交际铁路，因高密明聚众阻攻，先后由青岛派兵赴胶、高保护铁路。山东巡抚袁世凯派员查办一节，驻胶德兵旋即撤回青岛。继全匪滋事，德人又派兵分驻胶州，并于城北车站旁。PG 1419。架构明的14亩，修造兵房。29年秋，又于附近省嘉禾蓄租明的7亩，安设水管，以便取集。高密兵队先驻城内，后又在城外古城地方亦租明地90余亩，修造兵房，议定以6个月为限。寻又修筑由古城至小王庄火车站马路一道，16个月限。期已满，东府商令退兵，屡延展，致使始定撤兵善后事宜5款，遂议结。又议商约，朝廷派吕海环、盛宣怀为商约大臣。德人提出14款，袁世凯、张之洞往返电商，海环等与德使幕末总领事克纳俱迭次会议，彼此坚持。至33年，始议定条约13款，在北京互换。第1款，离京，中国政府与诸国立约才撤现。有之离京，加增进出口之关税以抵才离。此约须立约各国派员。议决，德国政府亦允派员议结此事，为中国须当担保离京定币，全行裁撤方可。第2款，驻居德国人民及德国保护之人民，准在中国已开及日后所开为外国人民通商各口岸或通商地方，往来居住、办理商工各业制造等事，以及他项合力事业，且准租买房屋、地基、经商之地及他项实产，并可在租买之地内建造房屋。第3款，官站，中国政府允准在通商口岸设法囤积洋货及拆包改装等事。中国政府亦经由德领事请将某德商或德国
保护人民之战的想观战之利益，则中国政府须准如所请，为须遵照海关所定之专章办理，以保饷源。海关官员又须与各国领事议定观战专章，以及规费若干，须按照该战离关远近、屯河货物，并工作早晚酌量核定。凡在通商地方所设之关站，德国人民及德国保护人民均准用之。第4款，矿物，中国政府振兴矿物，并招来外洋资本兴办矿业，故允自签押此约之日起，于1年内仿照德国及他国现行矿物章程，颁发矿物新章，以其一面振兴中国人民之利益，于中国主权毫无妨碍；一面于招致外洋资财无碍，且比较诸国通行章程，于矿商亦不致有亏。PG 1420是以中国政府须准德国人民及德国保护人民在中国地方开办矿物及矿物内所应办之事，凡所办矿业，不得因税项之故致其财原有所亏损，除征抽净利之税及矿产之地税外，不得另抽他项之税。第5款，货税、还税之存票，须自商人禀请之日起，如查系应领者，限于21日内由海关发给。此等存票可用在各处海关，按所载银数，除自口税一项外，以抵各项出入口货税。至洋货入口后3年之内转运外洋，凡执持此等存票者，即准任便在发给之港向海关银号按权数领取现银。倘请发存票之人意图走漏关税，一经查出，则须罚银，照其所图片之数不得于5倍，或将其货入关。第6款，保护商标，凡中国商标一经陈出在中国各领事所给之据，证明此项商标已在中国认可，且实属于禀请之人者，均可在德国享保护之利益，与德国之商标相同。华商之姓名牌号必须在德国保护，以免仿冒。德国商标亦须在中国保护，以防假冒，唯须陈出德国官员并领事所给之据，证明该商标时已在德国注册，德商之姓名商标以及中国行名均须保护。凡德商包裹货物之特法，在中国之同业曾以认为某行用以区别某项货物者，亦须一律保护。德国保护之人民亦能享以上所言之利益。商标注册局一经成立，保护商标章诚意已刊布，则中德两国必须开议特约，以便彼此保护商标。至此约未议之前，以上之款必须施行。第7款，营业，中国人民购买他国营业及公司之股票，是否合理，尚未明定。又因华民如此购买，为数颇巨，故中国现将华民或已购买或将来购买他国公司股票，均认为合理。凡同一合资公司原入股购票者，彼此一律，不得稍有歧义。遇有华民购买的公司股份者，应将该人民购买股份之举，即作为以允遵守该公司订定法律章程。
并原按德国公堂解释该法律章程办法之据。倘不遵办，致被公司控告，中国公堂应即敕令买股份之华民遵守该章程，当予得。PG 1421。国公堂敕令买股份之德国人民相等无异，不得另有苛求。德国人民如购中国公司股票，其当守本分，与华民之有股份者相同。凡寻常合资股东，即一人或数人有无限之责任，与一人或数人有限之责任，为合资股东，在得属经商之有限合资公司注册。合办会社有限公司及各项商业公司等，均须按照以上二节办理。兹并定明，本约告成之时，凡曾经呈控公堂而由公堂判定，即不予准理之案，均与事款无涉。第8款，开埠，凡各国代其本国人民船舶所开之口岸地方，德国商人与德国保护之人民及德国船舶，均可共用此役。第9款，行船，中国本之宜昌制。重庆一带水道宜加整顿，以便轮船行驶，所以彼此订定，未能整顿以前，应准轮船业主听候海关核准，自行出资安设拖拉过滩利便之舰。其所安设利便之舰，无论民船、轮船，均须遵照海关与创办利便之人商议后所定章程办理。其标示记号之台塔及指示水槽之标记，由海关着渡河的相宜备设，将来整顿水道，即利于行船而无害于地方百姓，且不费中国国家之款，中国不宜具足。第10款，内港行船章程，前已特准在通商口岸行驶贸易，应是年7月28号及9月先后所定此项章程间有未变，是以彼此定名，从新修改。第11款，还法，中国允原设法定为合力之国币，将来德国商人及德国保护人民并中国人民，应遵照以完纳各项税课及付一切用款。第12款，禁令1881年9月2号中德条约附载之通商章程第5款第3节内，开凡米谷等粮，德商欲运往中国通商别口，照同前一律办理，等因兹彼此应允。若在某处，无论因何事故，如有饥荒之余，中国政府先于21日前出示禁止米谷等粮由该处出口，各商自当遵办。倘船只为专租载运谷米，若在奉禁期前，或府借禁期到部尚未装完已买定之米谷者，仍可准于禁期7日内一律装完出口。为米谷禁期之内，应于室内声明草米、军米有无。PG 1422。出口，如运出口者，应于海关册部详细登记进出若干，其余他项米谷，中国政府必须设法一概不准转运出口。其禁止米谷矣。即禁其内应运之草米、军米数目，各告示均须由中国政府颁发，以其共建。21日之期限，必须自京报登刊之日起计。限满。持禁之告示，亦须载于京报，使众的文。制米谷等粮，仍不准。
运出外国。第13款中，德两国于本约以前所立各条约，除因立本约有所更改外，均仍旧施行。嗣后如有文辞辩论之处，应以德文作为正义。是年与德定互寄邮件暂行章程。定后，德始幕末迭总税务司声明3事，宜高密所设之德国邮局，应嗣德军撤屯方能裁撤。2. 山东一带涉及德人之处，所有华局着用德文人员。3. 山东铁路允中国邮政的有任借此路运送邮袋之权。总税务司的牒均照允，为着用德文人员，未须是有无人才，方能照办。会德人收中国商报，电政大臣袁世凯请外务部严禁，继而得允。停收商报，并允中国电报局设在山东铁路车站。乙复又请由烟台至上海线及北京至大沽行军路线求借用，据之。又据德商李和洋行私购湖南矿产。又得定济南、汉口、江宁等处领事监管各处交涉事宜，照会外务部略为山东省除登州府人归烟台本国领事办理本国交涉事宜，并交澳租的归驻青岛德国总督外，其余所有东省本国交涉事统归驻济南商办事件委员经理。其烟台本国领事官，仅有登州府本国交涉事归其经理。又定明汉口本国领事应办本国交涉事宜，系湖南、陕西、甘肃3省。湖北除归宜昌领事办理各府外，并江西省之元州府等处悉归汉口本国领事经理。至驻江宁府领事应办本国交涉事宜，系安徽、江西2省。除归汉口领事之元州府外，又江苏省之江宁府等处，云云。是年德福亲王来京觐见，德皇子婚礼，命出使德国大臣印。PG 1423。昌往贺，并派学生往柏林留学。32年2月，德人始在京官，请领连丹赴新疆采买图货。3月，德始幕末迭中国，请派员往柏林商议无线电会约章，政府约2次开会再行合办。闰4月，德交还天津马队营盘等处房地，并炮队、机器枪队、屠牲场、养病院各房屋。是月，德在营口改设镇领事。德始幕末回国，属史格尔氏迭中国，复以通商口岸限制洋人制的办法与条约不符，请除限制，并为德人地产收回公用，可会商。6月，德人李补克在北京设立学堂，德使请中国摊出经费，不许。33年4月，以孙宝琦为出使德国大臣，递国书。是月，外务部资改定青岛租界制成货物征税新章。初，青岛设官征税一事，以于光绪25年与德使海禁议定办法，4于31年又与德使幕末修改，其大意即系德国允在海边划一地界，作为停泊船只起下货物之定所，凡出口或在未下船以前，即完出口税、进口
或除军用各物计租的内所用机器并建修物料免税外，其余百货于其案后未出新定之界以前，即完进口税，官员在彼办理，德国相助无阻。又由中国允美于节底，将本节所收进口税提出2成，拨交青岛德国官县应用。既应续订章程，得租界内制成货物征税1条，语意未尽，应与德使格尔氏再定征税新章。初，中国欲修天津至镇江铁路，与德应借款以立合通。致仕、直隶、江苏、山东3省经官请揽归自修，命张之洞、原是楷商办，亦改合同，德因直不允，乃又增派外务部右侍郎梁敦彦会同张之洞等筹议。初，京郑铁路借款之开议也，德使增所接造之路2道，亦由德州至镇定，亦由兖州至开封为原，亦所无，不允。德使乃使便记，以允由骄傲至宜州府一段，仍作为京郑之路，归入关路。2允由济南府往山东界之一道，包入京郑关路。中国亦允由德州至镇定府及由兖州府或干路中，知他处过济宁州至开封府2支路，于15年内由中国自行筹办。PG 1424，并声明倘用洋款，须向德华公司商借。致仕遂由梁敦彦与德因银行等改定借款合同24款，名为中国国家天津浦口铁路5厘利息借款。既定义，即由外务部迭德使声明交移，冀东路线应作为京郑之路，其由德州至镇定、兖州至开封之路，均由中国自造，以赋予德议定电政合同，及清、燕、沪水线交皆办法，并购回京孤军线条款及山东铁路附设电线办法章程，共14款。是年，德柏林赛为声明学会及万国玩耍排列馆请中国派员入会，许之。宣统元年，山东巡抚孙宝琦与德立山东收回5矿合同。先是光绪33年，山东巡抚杨世襄与德商采矿公司议定合同8条，所指之宜州、宜水、诸城为县4处，以次第查勘为第5处矿界内宁海州属之茅山金矿，查勘未尽。会山东市民倡立宝矿会，德公司遂欲将茅山转售，向中国所价225万马克，并申言此外4处一并归还。中国官绅亦以收回为然。筹议久之，使以库平银34万两，分4年清还作结。3年，山东巡抚孙宝琦与德定收回各路矿权合同。初，德商矿务公司诏约在房子、马庄开矿，屡进华人在附近开矿，只有年。待津浦借款合同签订，又要所交移津浦路内矿权，并请封进大汶口华矿，政府不许。于是德使召会使有划清矿权之语。孙宝琦即派到元宵应春等与德公司总办毕向贤、领事备私商议收回，而毕向贤等则以中国欲收回3路矿权，须以相当之利益互换，
否则不允。初议资，博矿界公司第一次会送矿界图，系淄川全境，并毗连博山、萧应春等以资，博穷离项矣。采煤为一时，若两境全为公司所有，势必致华民无以为生，因亦博境全流，资境各半，以天台、昆仑两山为界，山北归公司，山南归华人，公司未允。萧应春因亲赴淄川会毕向闲查勘，并邀集深懂矿商，宣议定淄川东南境由大魁山起斜经龙口镇西北 ，PG 1425，至淄川东境为界，界南矿产归华商办理，博山一全让还，次邑。淄川华矿，次邑为现矿界，次邑经岭镇铁矿，次邑常给勘矿购地费。自是公司以城之交际铁路，为城之津浦铁路，府勘之交一路，及曹州教按条约许与公司之30里矿权，均允取消。PG 1426。卷第158至133。邦交6。日本。日本久通中国。明记以寇边境护市，清兴使复故。康熙12年，平南王尚可喜致书于长崎奉行，请通商博闽粤商人，往者益众，杂居长崎市。初有船180艘，后由70艘迭减至20余艘。货运中国岁限8000贯，至奉行3人稽查之，却其税。然日本方沿通海之境，其国人或前来台湾及各口贸易，事发者罪之。32年，广东广西总督石林奏，日本船必封至阳江县。赵资以伊时，送浙江、巨州遣归。雍正6年，浙江总督李卫以日本召集内地人，教习公使记忆，制造战船，虑为边患，奏明密敕沿海文武营县及各口税官员议，严刑稽查，水师兵船不时哨巡，以为有备无患之。既上览奏，谕曰：习圣祖遣织造乌林达迈尔森杨为商人，往参其国。彼复命圣严国小民训，开阳之举继此而起。正述。豫闽、广督府留意考察，闻日本竟与朝鲜交亲，往来无间。夫安内攘外之策，以固本防患为先。其体正前御无代，并颁谕沿海诸省防海。两广总督孔玉寻书请沿海练舟师，制火器、增炮台，并自赴厦门、虎门诸口巡查。上不欲起外人一句，但令 PG 1427赤备而已。李卫复奏称，日本贸易不能拒绝，请于洋商中则因父老臣者，立8人为商总，则其分处稽查，互相审举，庶免日久必生之虑。报可。乾隆46年，户部奏请颁江海关则例定东洋商船出口货税率。嘉庆元年，上谕日本商人美遇风暴，飘至沿海，情书可悯。其领有私送诈铺，赴商船归国者为令。初，日本专主所港，通华商而进西洋诸国，即明治维新，使与各国开港通商。
后以各国咸在中华护士，同治元年，长期奉行，乃遣人至上海，请设领事，理其国商税事。通商大臣薛焕不许。3年，日本商船借因领事巴下礼以求通。7年，长崎奉行和金右制书将海关到印宝石，言其国人往来欧洲，时赴西伯。今行海上，或赴内地传习学术，经营商业，皆有本国服，其念灵异保护，许之。9年，日本遣外务权大臣柳原前光基外务卿书至总理各国事务署，略曰：方今文化大开，交际日盛，我竟与泰西14国定盟，邻如贵国，宜先通情好，结和亲，而内国多故，迁延。至今，信义未修，深以为憾。兹令前光等议台下，欲商通信，以为他日遣使修约之地，幸取财焉。前光至天津，3口通商。大臣陈琳、直隶总督李鸿章答其书总署，亦允通商而据其例曰：前光叶鸿章曰：昔人写我例曰，彼此相距10万里，尚遣公使。领事远来保其侨民。中日唇齿相依，商贾往还，以无约故。反托外人代理，听其约束，丧失国权，莫此为甚。今特使人远，书诚意，而其来也，昔人或交拟之，若不得请，是众无耻也。前光虽死，不敢奉命。鸿章复为请于朝，下廷议。两江总督岑国藩等书言，日本200年来与我无嫌。今援西国之力，亦却陈词，其理甚顺。自疑一视同仁，请与明定规约，分条详列，不载比照泰西总理一语，致其利益均沾之心。上委其意。PG 1428。允前光请，命总署达书，召鸿章欲筹通商事。10年，日本以大藏卿藤原宗成为专使来聘，命授李鸿章卿差大臣，印宝石，陈清复之，与议条款。日使出请照西约办理。久之，始定条约18款，通商章程33款，互遣使臣，设领事，以上海等15口与日本横滨等8口通商，而尽其私入内地，为益西国。诸约既成，宗成来献遗物，其来年换约。11年，日本罢宗成官，遣柳原前光义北洋大臣李鸿章交日本外务卿副岛照会，未来遂与欧西诸国改修条约，欲酌改所议事件，与欧西一律，欲拟条款请商。鸿章答以去秋府经历约，尚未互换。此时具行改易，殊非信守。特令经海关到陈清等与商，均4换。约后照约商办。12年4月，日本使臣副岛种成来京换约，遣其随员柳原前光、樊毅官郑永宁议总署巡3事，议巡澳门是否中国管辖，亦由大西洋主张。议巡朝鲜诸藩政令，是否由朝鲜自主，中国相部过问。议巡台湾生番戕害琉球人民，拟遣人赴生番处诘问等语。王大臣等当予辩证。询命李鸿章为换约大臣，
与之互换。复导种臣并制国书，庆贺大婚及亲政大典，时各国应请进报。可复导种臣亦请面帝国书，许之。寻进贺夷方物，答以礼，并给玺书。复导种臣召会，使事必回国。李鸿章以日本换约时，其上谕内仅盖用太政官印，未用国玺，薄令换用。凡役官正用。宁谓本国相与西洋各邦换约，均前用太政官印。鸿章谓：见尔国副本，声明前用国玺，又上海道抄送总领事景田让等敕书，亦用国玺。郑永宁允回国换记。时日本未设驻京公使，交涉事托俄使倭梁咖喱代办。13年3月，日本兵船至厦门，声称赴台湾查办申藩。李鸿章致书总署，谓各国新兵必先有文函知会，因何起信？台湾申藩一节，并未先行商办，岂得据耳称兵？祭文美人礼。PG 1429。让李带领陆军，又雇美国水师官领兵船，欲屠台湾。李鸿章复至总署，谓此事如果属实，不独日本备役失好，及美人邦驻带兵，故商船装载便兵军械，均属违背万国公法，且与美约相助调处之意不符，应请美使遵照公法，撤回礼让礼等，严禁商船应故装载便兵。日本既无文函知会，仅将电信抄送上海道。云派员往台湾查问，难保不成我不备，闯然直入闽省，应先派兵轮水师往台湾各港口盘查瞭望，另调得力陆军数千，即用轮船载往凤山、郎平附近一带，则要屯扎，为先发计。乃日本兵船忽犯台湾藩社，以兵船3路进攻，路各500-600人。申藩、金窜、牡丹、高士佛、加之来、竹资各涉嫌被焚。其时尚有兵轮船泊厦门。于是台湾戒严，命船政大臣沈葆桢渡台设防。葆桢秘书连外交，处利器，处人才，通消息4事。闽浙总督李贺年议陈台湾地利，并遣水陆各营分往凤山、澎湖等处屯扎。是月日本攻申藩往所、加之来等社，移兵协归资缴社，藩士部将。帝命福建布政使潘卫赴台湾会商设防。5月，沈葆桢、潘卫率阳江日一阁、司公赛阁至台湾，奏陈礼遇，设防。开进等事皆报可。初8日，潘卫携台湾兵备到下线轮及阳江。日一阁、司公赛阁等乘轮船由安平出海抵郎平。翌日迎戊中将西乡从道，是以葆桢召会，略云：申藩土地利中国者200余年，杀人者死，律有明条，虽申藩岂能轻纵？然此中国分内应办之事，不当转凡他国劳师弥饷。乃闻贵中将忽然以船载兵由不通商之郎平登岸，台民惶恐，谓不知开罪何端，使贵国置合约于不顾。及官贵中将召会闽浙总督公文，方知为牡丹。
设生番戕害琉球难民而起。无论琉球虽弱，尽可自鸣不平。即贵国专议绪灵，议河防照会总理衙门商办，乃积累年之旧案，而不能后数日之回文，此中曲直是非，想亦难逃洞见。今牡丹设以惭悔意，而又波及于无辜之高士佛等舍，来文所称及其凶。PG 1430。首者为何也？所称枉攻其心者为何也？邦范潘布正史自上。海面误贵国柳原公使，以商允退兵，以为必非虚语。乃闻贵中将人扎营牡丹社，且有将攻卑南社之谣。夫牡丹社羌琉球难民者也，卑南社救贵国难民者也。以德为愿，想贵中将必不其然。帝贵中将之会闽浙总督公文，有佐藤利八至卑南藩的亦被劫掠之语，臣恐谣传未必无因。夫浮水逃生者，有余资可劫，天下有劫人之财，肯养其人数月不受职者耶？即为地方官所报难民，口供不足据，贵国谢函俱在，并未涉及劫掠一言。贵国所赏之，陈安生及卑南社生番头目也。所赏之人及所诛之人，贵国谓必有此政体。两国合议，载在蒙府，永使服宣。本大臣敢不开，臣不公，以效于者之一的，为高明才察见父，为父造其营，从到此已并。为及县轮遂遣人传各社藩目，至者凡15社，亦传大意，皆求保护。因欲令具状，原遵约束，不敢劫杀。魏等宣示国家得益，加以犒赏。藩目等咸求设官经理，永立边忙。魏等因从道不出，将还从道复来业，兼以生番非中国版图为辞。即是以台湾府志所载生番岁书番饷之数，与各社所具节状，日将使晚谢，请遣人赴我轮船，移至上海，致书柳原前光一，请厦门电报本国，暂止天兵。魏等遂返。初，日本逐牡丹社番据其地，现有轮船2先后至，宜进往。后山社辽港，亦载兵200，妇人10余泊设辽港，携食物10具农器及花果草木各种，分植归潭、后湾为久居记。亏握兵力，不后仍似要求。沈葆桢请派水师提督彭楚汉律师来台湾。日，炫增兵驻丰港。沈葆桢即敕营将望开郡由东港进驻枋寮以待，得一营由凤山驻东港为后应。日人水也遵入诸牢所，高士佛珠社，又自后湾开到达龟山巅，其丰港之营将分驻平埔为原应。因遣其通事彭城中平至郎平，叶委员周有基训中国4处步兵。何意？有基以巡查应之。葆桢召会日将，劝令回兵。使李鸿章 PG 1431一身绿台的兵单，即沈葆桢请借鄱阳枪队，即奏以提督唐定奎统军赴台湾驻防。葆桢亦奏称，
澎湖为台，煞命脉所关，手背单弱，非大之劲旅，仍无以壮名气而及荣心，请崔迅速前来。数台澎气脉借以灵通，今煞诸防疫资巩固。奉旨于允。潘卫又携前署郑岑元福等赴凤山救陈木土勇，并立乡团。因清吕海口之打鼓山等处，踏勘要隘，建立兵栅，以待淮军分驻。是月柳原前光入京先夜李鸿章，鸿章遣道元孙氏达往达拜，属已到京后勿言兵费及请进粮食。日本又遣大久保利通入京，每领事必得革复出任调停，说鸿章人允照柳原原意3条，并加抚恤赔命。初，日人刘木斋在花莲港遭风，破船失营，称设藩盗劫。沈葆桢命下县轮集训其地居人及船户，查无劫掠失营之事。为日人欲从生番租的，给有洋银，番木来亦不受而止，并缴出日本钱给其物。葆桢因奏言，日本合约第3条，禁商民不准有或土人，第14条约沿海未经指定口岸，不准驶入，第27条船只如到不准通商口岸私作买卖，准地方官查拿。经台后期来地方，中国所辖，并非通商口岸。此次前赴其来之臣父清风等，携游历执照，勾引土番，均为合约。现已确查其来个，设并无窃盗淫物。其缴出其善各件，当即发交苏松泰道，转给驻沪日本领事收回，将游历执照追销。其违约妄为之处，应由彼国自行查办，并录明藩公节资成总署，牒其外务省，转敕日本领事照章办理，以米信端。从之，命速修安平炮台，及筹办铁甲船。续谕日本虽未起兵端，然日久相持，终非了局。现淮军续抵凤山、罗大春夜抵苏澳、护尾、基隆等口，调兵扼扎。葆桢于是设防一言，日人乃谋撤兵，而西乡从道人千言不及退，欲牡丹社赔给兵费。柳原前光记至今，先帝诏会有台湾生番为无主野蛮，本 PG 1432，不必问之中国之语，先请进见。总署则以台湾生番系中国的，不应称为无主野蛮。迭次来京，并未与中国商民和，以捏称中国允许日本自行办理。柳原前光答辩，久之，使议定3条，给抚恤银10万，再给修道建房费40万两，定其撤兵。复营互换条约。于是大久保往郎平命领事辅导九城夜审葆桢成5事，以请派人受带：一，请撤销两国大臣来往公文；一，请被害遗骸于收埋处建碑表墓，并许日人以后登岸扫祭；一，请以后台湾交涉事件由中国官交厦门领事。葆桢以府局以陈允之，唯于登岸扫祭一节，复以须有领事官前印执照，祭毕即归，遂各遣员交代。
士气，西乡从道率兵去。光绪元年8月，日本属公使郑永宁牒中国，请补正前约。李鸿章令京沪两道详议，复将各条逐家查核，应至总署云。通商章程第28款，进出口税未变一例，及日本进口税则。第83条，毛禾、布类又日入至日出不准开封锁仓，应行更正补载等事，可以照准。但换定之约，不便改写，之可由总署。另给诏复，复刊章程之后，至鸦片严定罚款1条，彼国既有各国贸易通例，或可权宜照办，无需补列。查曾国藩欲酬日本议，约奏内议云：彼国严禁传教与鸦片，中国犯者即由中国驻元城办，或解回本省审办，而正属使照会末段，华民归彼地方关照。料是中国遣理事官一端，时有难再从缓之事。察横滨、长崎、神户3处华民最多，总理事官驻最要之口，各口即选各邦公正。司事彼为副理事官，遇事妥商办理，时与中外大局有弊，应主持早办。总署亦以为然。会日使亦改章，欲于鸦片进口诏。西历加倍严罚，李鸿章亦原西历与争，亦久不决。是秋，日本派使臣带兵船往朝鲜攻毁炮台，以朝鲜炮击日船，特遣森有礼为驻华公使，要求总署发给护照，派人前往。又欲代递文信。总署艰巨，李鸿章为已由总署致书朝鲜政府 ，PG 1433，劝其以礼接待，或更遣使赴日本报聘，便明开炮轰船原委，以是遗愿为息事宁人之计。总署即派办理大臣往问朝鲜政府。朝鲜政府颇不愿与日本通商往来，而日使森有礼往谒李鸿章，则以高丽非中国属邦为辞，应提出条件3，宜高丽以后接待。日本使臣1，日本或有被讽传之，代为照料1，商船测量海礁，不要计较。鸿章答以高丽系中国属国，是既显为条约。中国岂能不问？森使急求与高丽通好，鸿章请徐之。2年8月，使命直隶候补道许前生出使日本，拟设理事、副理事各员。日使森有礼议李鸿章，为中国商民向由日本地方官管理。中国若派领事官前往，恐日本不肯承认。鸿章答以同。至10年修好条规第8条云：两国指定各口，彼此均可设理事官。兹照约选派理事，日本何能不认？日本自订约后，在上海、厦门、天津设立领事，中国无不照约招待。彼此一例，何能稍有区别？森使乃不复言。是年，日本屯兵琉球。福建巡抚丁日昌以琉球据台北基隆，水程不过1000里，请统筹全局以防窥伺，报可。3年3月，日本因内乱，来借势乃的枪子100万，政府以10万应之。5月，琉球国王密遣陪臣机资赴闽，诉日本祖贡物。闽浙总督何景等以闻。
并出使日本大臣和如章。如章乃往日本外务寺岛宗泽商议，并召会其外务卿，言不答复。5年正月，日人驱遣琉球官员之在日本者，令回琉球，并派内务大臣松田往琉球，废琉球为郡县，并令改用纪元。如章函报总署，复亲往见其内务卿伊藤博文及外务卿，皆不得要领。时有美前总统格兰推者游历来华，又将有日本之行。洪章因以琉球事相托，格兰推慨然以调处自任。及至日本，以琉球各岛本分3部，商拟将中部归求立军复国，中、东2国各设领事保护，其南部近台湾，为中国属地，割立中国；北部近萨摩岛，为日本属地，割立日本，即可息事。而 PG 1434，日本总称琉球为己属国，改求为县，系其内政。格兰推请令派大元会商，李鸿章应答总署，请召会日本外务省，请其令派大元来华会商。而日本则谕中国令派大元前往东京，或如光绪2年在烟台会议，李鸿章直不许。会俄因废约誓，与中国赵信、詹事府左庶子张之洞奏，俄人视日本为后路，宜速联络日本。所议商务，可允者早允，但的彼国两不相助，俄是自举。政府的奏，应训日使户击之，请以南部宫古、八重山2岛归中国，而加入内地通商召各国，立义军瞻之条。户击又以本国现与西洋各国商议增加关税，管辖商民两事，美国已允，请一并加入条约。总署以日本寄语各国商议，似日本与各国定后，再彼此着议，暂不并加入约。已定议矣，而又庶子陈宝称以俄事垂定，求案不宜拒结，日曰不可轻许上言。两江总督刘坤宜出使日本大臣黎树昌，内阁学士黄体方各有建议，皆不果行。8年12月，李鸿章复与总署议求案，欲就前议中国封共议节，仍不决。10年9月，日本公使甲本武扬请于登州、牛庄2口运豆饼，政府已非条约所有。李鸿章谓同治元年总署训应使之请，暂持豆进，而以开进南禁止。同治8年，沪上洋商雇用轮船进，从牛庄装豆运往长崎，当今总署斥总税司查禁一罚，不果。以后豆实践多流入东洋，宣职中日定约，其实豆禁开已10年。日使原力为请，但允以通商别口买运、至登、牛2处，仍坚持不许。甲使所请，仅豆饼一项。中日通商章程载明年限届满，两国方可会商酌改。今尚未定改期，若晚辞已缓，至重修商办，似无不可。如人消毒，应与通融，声明原约其余各款照旧信守。数于机迷之中，仍欲限制之意。会朝鲜乱，日本进兵，以保护使馆为名，又以中国兵枪伤
日本兵为口实，11年正月，派参议伊藤博文为全权大臣来。PG 1435。华义士，并帝国书，敬业李鸿章。出日本敕书内有议办前日案件妥商善后方法之语，李鸿章以为引扩朝案宗旨。伊藤开议要求3事：一撤回华军，2议处统江，3长续难民。鸿章以撤兵一节尚可商议，议处统江，长续难民，力争不许。函至总署，为议处常写单2层，纵不能悉如所请，需求酌允。其一，但我军入宫保护，名正言顺，交战亦非得意，断无在家惩处之理。伊藤强请3事皆允，鸿章只允撤兵，并要同撤。一藤亦允。吴大邓拟4条，送交伊藤，一议同撤兵。2练兵各营须有中国教习5变若干人，订立年限，年闷再行撤回。3以后朝鲜与日本商民争端，日本派员查办，不得带兵。中国亦然。4朝鲜如有内乱，朝王若请中国派兵，自与日本无涉，事定一即撤兵，不再留防。伊藤不以为然，自处所拟条款。一议定将来中日两国永不派兵驻朝。2前约款人与中日两国战时之权无干，若他国与朝鲜或有战争，或朝鲜有叛乱，亦不在前条之例。3将来在朝鲜如有中日两国交涉，或一国与朝鲜交涉，两国各派员商办。4朝鲜教练兵士，宜由朝先选他国5变1员或数员教练。5两国驻朝兵，于画押盖印，后4个月限进撤。鸿章以伊藤所拟5条，意在将来彼此永不派兵驻朝，辩驳不允。旋奉旨，撤兵可允，永不派兵不可允。至教练兵士一节，亦须严定两国军不派员为要。鸿章奉旨后，与伊藤会议，因意将前5条改为3条，一议定两国撤兵日期。2中日军勿派员在朝教练。3朝鲜若有变乱重大事件，两国或一国要派兵，应先互行文之诏，遂定义，而于一处常续人不许。唯因当时日兵时被我军击败伤亡，鸿章因迭日本志惋惜，并自行文戒斥官兵，以明出自己意，与国家不相干涉。3月初4日，立约画押，是为中日天津会议专条。12年5月，日本公使盐田义修约，李鸿章以为宜缓，因 PG 1436至总署，为日廷宪与欧美各国改约，应4笔商定后，我在语议，庶可将西国所定各款参酌办理。又求按议当并商妥结，免致彼此久存芥蒂，请总署酌夺。炫因长期兵不互斗案出，暂至未议，而琉球遂属于日，不复议及矣。13年正月，盐田因其案已结，请催修约，总署人令李鸿章核复。鸿章谓原约分修好条规，通商章程为2条规首，断声明彼此信守，历久服于。通商章程第32款则声明限定。
章程10年重修。是章程可会商酌改，条规并无可改之说。志通。商章程大致本与西约无甚悬殊，为第14、5款，不准日人运洋货入内地，赴内地买途货为最要关键。当时伊藤与柳原、钱光为此2款力争，弘章坚持不改。今日稿第1款内亦曰遵守彼国通商章程，在约遵守清国与各与国所缔通商章程，故欲一体均沾之意，时欲将14、5款删除，关系甚大，请缓议。时日本伊藤博文新秉政，仍欲中国派全商议，促不果。20年3月，朝鲜东学党乱作，起源于中国，中国派兵前往，日本炫意以兵往。李鸿章电驻日公使汪凤藻，与日本政府抗议，日人陆续出兵。及世平驻韩道元世凯谍日本驻韩公使大鸟归介，元约同时撤兵。日本外务省提出3项，以中日2国兵协同平定韩国内乱。2. 乱定后，2国各设委员于京城监督财政及吏治。3. 募集公债，以为朝鲜改革经费。总署电令汪凤藻答复，略为朝鲜内政，应由朝鲜自由改革，不应干预。日本政府复凤藻，为朝鲜缺独立资格，日本为邻邦交易，不能不代谋救济。既又提出2条件，为无论中国政府赞成提案与否，日本军队绝不撤回。中国主撤兵在议，日本则要求议定再撤兵，持久不下。7月，日本遂宣战，勿集成高声音传。时日本欲华商民属美领事保护，中国欲日商民亦托美保护，美使调停无效。PG 1437。及战事起，提督叶志超为汝贵守平壤崖山，先溃，左保贵镇亡，海军祭败。于是日军渡鸭绿江、九连城、凤凰城、荆州、海城、大连、旅顺、盖平、营口、登州次第失守，又破威海卫，袭刘公岛，降提督丁汝昌，海军渐进坚。初，日人志在朝鲜，致使并欲中国割地赔费，只锁台湾。又提出4条件，一派大员往东洋议约。2. 赔兵费5万万。3. 割旅顺及凤凰城以东的。4. 韩为自主之邦。21年正月，命张应环、邵友连赴日本议和，拒不纳，乃再以李鸿章为全。鸿章至日本，日本派伊藤博文、陆奥宗光为全大臣，与鸿章会议于马关，跃于不决。鸿章炫为日本刺客所伤，又命其子李经方为全帮办，促订约11款，任朝鲜独立，割辽南及台湾，赔款2万万，且许以内地通商、内河行轮、制造土货等事，暂行停战。张之洞、刘坤义等闻之，即电力争。俄国议约法，得劝日让还辽南。日所交台湾一级，朝指命台湾巡抚唐景松交台民汹欲变，并引攻法力争。政府不得已，又因王文韶、刘坤、夷电阻，
乃谕之曰：新订合约，让地2处，赔款2万日。人间直非此不能罢兵。连日廷臣来奏，皆以合约为必不可准。目前事机智破，合战2事，利害攸关，即应主断。命直臣。又命李鸿章复电伊藤展旗。鸿章以原意批准电之，若改约另议。是诉其决裂，请暂行批换。乃派道元武廷芳、连元等往烟台换。曰：初限期4月14日。及武廷芳等至烟台，日11东美酒至。请速换约，限14日申刻。廷芳驳以停战至14夜子刻为止。乃听稍缓。亥刻换气，1东美酒至即行。会台湾民变，将结堂。景松、刘永福守台，别求各国查照公法，从公剖断。于是日派水师提督华山资济赴台，现日交割。政府乃派李经方为交赴台湾大臣。经方之澎湖，与华山只交于州刺。自是台湾属日矣。PG 1438。寻议还辽，日派林董为全权，与李鸿章议商，辩论久不决。四定一分为6款，宜还辽南的2长兵费3000万，3交款3个月以内撤兵，4宽待日本军队占据之间所有关涉日本之中国臣民。5汉文、日本文遇有解义不同之处，以英文为凭。6两国批准自署名盖印之日起，遂在北京互换。附定专条于定义5日内互相达之，以其迅速。是为中日辽南条约。先是中日新约第6款所列各条，如苏州、杭州、重庆、沙市等处添设口岸，听其任便往来。第2条，日本轮船的驶入各口搭客运货。第3条，日本臣民的在中国内地购买经供货渐弱自身之物。第4条，日本臣民的在中国制造各项工艺，有的将各项机器装运进口，只交进口税。日本在中国制造一切货物，即照日本运入中国货物一体办理等节，朝廷因损失利权，欲挽救之。又直通商行船章程将开议，乃命众外臣公筹议。廖寿峰、谭继寻、陆传林均有论奏，而张之洞言犹切直，并拟办法19条。电总署代奏：1宁波口岸并无租借名目，洋商所居的，在江北岸即名曰洋人寄居之地，其巡捕一切，由这海关道出，费故目洋人充当。今日本新开苏、杭、沙市3处口岸，系在内的，与海口不同，应照宁波章程，不设租借名目，但指定地段。纵横4至，名为通商场。其地方人民管辖之权，仍归中国。其巡捕、缉匪、修路一切，俱由地方官出资募人办理，不准日人自设巡捕，以免侵我辖地之权。2制造货物，自系单指通商。口岸而言，华文有含混内地之意，需更正。任变2字太宽，宜议定限制。3出示小玉产货地方，须先完作假梨绢，方准售卖。无论洋商、华商，
一律办理。日本人在内地购买土货，只可暂行租占存放，不准自行开行及自向散户收买，以免夺我产货地方作假离税，且度华商引设洋票漏离。4. 内地收买土货，准其租占暂存，不准购买房地，悬挂招牌。所买土货 PG 1439务须运载出口，不得在内地转售。洋货运入内地，需大宗贩卖，不准零售。租占应给地方公举费用，需照华民房屋一律摊派。5. 日本人在内地制造土货，出厂后即完正税一道，运出通商地界，无论行销内地及运出外洋，均需在完办税一道。6. 通商章程善后条约第2款所载各项器用实物进口，通商各口皆准免税，原为洋商在各口岸自用。若作货物转售，应照直百抽5纳税，不得借口家用杂物蒙混免税。7. 日本轮船不准贩运石、盐。8. 米谷、铜钱不准贩运出洋。9. 军火进贩，非有关买执照，不准进口。10. 日本轮船不准拖带民船，免致引设漏离。11. 日本航内河轮船尺寸大小、时刻早晚须有限制，以免伤碍民船。12. 日本轮船只准到指定口岸装卸人货，不准沿途起卸搭载。13. 内河轮船应收船钞，需较长江加多，以备修理河道之费。14. 日本人入内地办货卖货，不准制发改为华庄，违者查出及作华人照奸袭治罪。15. 雇用华民工作，须按日给职，听其自愿，不得立约限期，亦乐做工，鞭挞虐待。16. 装运机器，制造各物，须无伤民命，方能照准，不得以任变两字借口。17. 船只非日本商人购置，行户籍日本商资本，不得悬挂日本旗，若有冒名包庇，查出即行充公。18. 制造各厂，如有藏匿犯法华人，一面由地方官知照领事，一面即派人到厂缉拿，厂主不得袒避。如厂主确知为好人，须照扬立存银作保，到审讯日交出候审。19. 厂内如有华工滋闹，毁伤机器厂屋，地方官只能办饭，不能赔偿。若仅罢工系故，应由厂主自行调停，官不与闻。于是派张应环为全权大臣，与日本使臣林董议商约。林董交约稿40款，知动至总署请驳辩，即由全权令拟约本与林董议，屡言不决。是年开苏州商部，日人欲集行船，总署以租界未定，税关未设，行船不便。日本又欲于租界设巡捕、立工程等局，总署原宁波章程，复不允。PG 1440。22年正月，商约开议，张应环将日使原稿驳删9款，驳改7款，为第34款。日本官商财产，遇有办理案件，均照向待最优之国一律。第35款，日本商民所有事件，均照
中国臣民、中国船、中国货并相待最优之国臣民，船货一律相待。第36款，他国国家官员、船货、人民的有利益，日本一律同获其美。此3款日本旧约皆不得与各国均沾，不能过据。乃照英约第24款改作一条，删此3款。遂定义。初，马关约准开4口，本有军诏向开海口及内地政事章程办理之言。中国欲以宁波办法为臣，日本欲取法上海章程专管租界之条，乃不得不允议。是年开4口租界。初开沙市租界，因地洼下，要中国筑堤。中国已与各国通力不服，却之。又所汉口城外德国租界起沿江之地长300丈作租界，中国以所的在中国兴办铁路应用线内，不许，唯许在德界1000丈以外附近铁路让给租界300丈。应声明2条入条款：一、附近铁路江岸，日本1年需自筑堤岸，以资保障；二、所给界内轨道穿过之处，以为铁路够用，若干方数内应仍归铁路总公司管业，两不相碍，等于24年3月，日使至总署，请沙市租界未定以前，日商运货暂免离京，许之。是月侨豫沙市乡人，因与招商局起信，延烧日本领事馆。驻沙日领事永隆诉于日本公使时也，要求武士以附提4条：一、索赔18000两；二、以86000余两作沿江堤费，两国各半；三、专界内道路免价豁租；四、界内租地价酌行和减。张之洞及电总署为一条索赔18000两一节，拟允给1万两。第2条以86000余两作沿江堤费，两国各半一节，彼此两议，是属可行，当照允。第3条专界内道路免价豁租一节，其租可免，地价未变不给。第4条界内租地价酌行和减一节 ，PG 1441，可行，当照允。按炫节5月准中国商民居住日本专界，原得界立也。6月驻沙日领事请地价减一半，道路沟渠地价任10分之一许之。7月命派学生游学日本。10月日使也又请中国南北洋、湖北3处各派5倍学生前往肄业。26年春，全匪起，连枪日本使馆书记深山山兵，得使克林德，各国皆出兵。日本福岛正安统兵赴京。6月与各国联军攻天津城。7月20日入京师。时政府以特诏李鸿章未至而京师县，两宫出售。日本外部电告李鸿章等维持中国善后，福岛正安请诉义匡返京，义匡遂有全大臣之命，与李鸿章同议和。是盛京将军曾其与俄善定赞曰：日本外部为公约未定，不应立私约，俄约应归公议，与应得同。然劝俄弃不应。时祸首已承办，公约议定，朝廷因日本使馆书记深山山兵被害，
特检户部侍郎那同为专使，赴日本道歉，所得偿款450兆。日本应得3793万1000两，为以额不退东三省。俄曰：不归公亦为言。28年3月，日本领事小田切奉其政府命议张之洞，以告阻止俄约情形。2. 劝中国收买洋药。3. 劝将俄会奏改东三省官至章程。4. 欲与中国商人合开银行。5. 欲与招商局合办推广江海轮船。既又谈商约3条，一约美食不原加税。日本亦与美同。2约长沙、常德开口岸。3约米谷出洋。张之洞分别答辩，并将所言致书商约大臣吕海环等合议。未几日，本商税使日致意，小田切又送新约10款，大抵皆抽税、免厘、行轮、开埠、居住、河谷等特殊利益。十方亦因曰：中国只欲于因约以允者照办，未允者不允。屡议不行。9月，改派吴廷、方冲商约大臣，并派袁世凯会议。日本于加税免厘，仍不允如。因约加至12.5，仅允只百抽10，并欲将由日本运进中国之煤、炭、棉纱及一切棉货概不加税，有与因约相悖。中国不允。为 PG 1442。第3款川江设施拖缆。第4款内港行轮及修补章程。第7款中日商民合股经营。第8款保护商牌。第9款改定国币，均为因约所有，允之。又于商牌款内亦增保护版权一事，内港行轮款。后亦增照会声明，往来东三省轮船亦系照内港章程办理，不能驳据。此外第5款所开各处口岸，第6款口岸城镇任便居住。第9款第2节离赤度量权衡。第10款请运米谷出口，均驳据不允。日使内田康哉副部务商，又提出北京开埠，加税免厘、米谷出口3条，欲在京与张之洞议，于人归互定。时之洞在京，外务部答以不能两处分议，遂暂停。10月，汉口因亦给比利时界增日本租界。初，日本所租界300方丈，只允给100方丈，留200方丈被中国公司之用。当时日使言明，日界外地如别有余地让给他国，日本仍需照原意天所200方丈。资亦给比界中仅余地约300丈，拟天给日本租界150丈，仍划留约150丈立作华业公司地界，以备中国官商自用。日本犹真不许。日本亦设2湖轮船公司，裕华、洋河谷，不果。是月，撤驻3户日兵。巡抚议曰：日使内田康哉与张之洞在京会议，言商数月，事件就绪。及至总署，为我所允者3事，依照各国一律加税。1. 查禁为爱书报。1. 中国人民在日本者，极力优待。驳辩删去者3事，以请运米谷出口。1. 口岸城镇任便居住。1. 常德府等9处口岸，以要所为抵制者一事，各国互录互管，
兵队全撤后，北京方能开埠。因有益于中国商民，可除积弊。而许其入约者，度量权衡一款，照户议原文增改字句者，改定。国币一款，内港行轮一款，川江设施托揽一款，因已有而许。其入约定义者，长沙通商一款。余皆人照户议原文。又至外务部及旅海环等，为日约东三省开埠，严明西照美约文法，为安东县改大东沟，原大东沟系日本原意所四增所安东县，在 PG 1443。三商伯内田使允人将安东县删去，遂定义于29年8月18日在沪画押，是为日本商约。是年与日使一所还前界汉口。大阪码头仍未还。又盛宣怀与日本立汉冶矿石借款合同，数300万元，其6厘，预定30年还清，不还现银，以矿价扣还。30年，日商三井在汉厂购生铁16000吨，值日俄战起。中国虑于局外中立有碍，拟阻止。会日本领事永隆来函，未定。运生铁不在战时进货之列，日使亦来函声明，作为商工制造之用，不得以进货论，遂许运。31年，日战胜俄，两国议和，政府令外务部照会日、俄，为关涉中国之事，若中国不与闻者，中国将来断不承认。是年11月26日，外务部庆亲王义匡与日本大使小村寿太郎、公使内田康哉定新约。正约3款，宜凡俄国允让之利益，中政府悉承诺之。2凡中、俄所定界的造陆等项，日本悉照约履行。3此约签字即便施行。附约12款，宜中国江东三省自行开辟商埠。2、3撤兵事宜。4日本允将所占公司产业在撤兵前后交还。6、7、8安奉南满铁道建筑事宜。9另定奉天日本租借办法。10鸭绿江右岸设中日木质公司。11、12中日彼此以最优国相待遇。32年，日人设立南满洲铁道株式会社，并于关东州治都督府另设领事5人，总领事驻奉天。安奉铁道外有监导领土权、抚顺探坑、新法铁道、营口支线、新奉及长两铁道界。款诸事，京东三省总督赵尔巽、徐世昌及外务部尚书袁世凯先后与日使争议，久不决。33年3月，外务部大臣纳同与日本驻京公使林权注定中日新奉及长铁路协约7条。1、2中国以日经166万元收买日本所已造之新奉铁路，其续造辽河以东一段及自造及长铁路需款，均向南满洲公司筹借办款。3除还清期限外 ，PG 1444均照山海关内外铁路借款合同办理，其主要事务又开列6条。甲借款还清期限，辽河以东16年，及长25年，现前部的还清。乙借款以铁路产业及进款作保，
未还清以前，不得以此作他项借款之抵保物。中国自行筹款建筑他路与南满洲公司无设丙借款本息，由中国政府作保，到期爽约，应由政府代还，或将产业交公司暂管。丁在借款期内，总工程师应用日本人，并添派铁路日账房1元物，如遇军务、政务。政府在各路运送兵时，均不给价，即各路进款应存日本国银行。4. 与南满洲铁路公司订立关于辽河以东之借款合同及机场铁路借款合同。5. 中国奉新、机场铁路均应与南满洲铁路联络，派员会订章程。6. 借款时收价值，照中国最近与他国借款酌定。此约结后，日人又要求机场铁路延长至延吉、南进，以与韩国会宁铁道相连，且照机场铁道例，于南崁铁道会设借资本之半数助之。政府不允，遂成悬案。34年，日使忽提出安凤铁道案，要求解决。先是满洲善后协约之附约，允安凤铁道仍归日本经营，改为工商业铁道。规定自此路竣工日起，以15年为限。致仕复提议，由传部乃派委员与日本委员会勘改良之新路线。日政府又要求勘定路线及行收买地基。东三省总督西良之许按旧线改筑，要求日本撤退铁道守备兵与警察等事，日本不允，令铁道会社自由起工，海陆皆作警备。乃命西良会同奉天巡抚陈德全与日本奉天总领事缔结安凤铁道协约，此宣统元年7月是也。协约要目如左： 1. 中国确认前次两国委员勘定之路线，呈向屯至奉天一段，由两国在协定决定。 2. 轨道与京凤铁道同样。 3. 此约调印之当日，即协定购买土地及一切细目。 4. 此约调印之翌日，即行即进公事。 5. 沿铁道之中国地方官，关于施行公事，应妥为照料。 PG 1445。未几，监岛之争议又起。先是康熙年间，政府与朝鲜划定国境，于鸭绿江、图们江水源之长白山上树立界碑，规定西以鸭绿江，东以图们江为两国国境。因图们江中有江通滩的面不及2000亩，因地居江间，四面环水，故以监岛呼之。此岛相属吉林，为皇室以长白山一带为发祥之地，不许人民移居。因知吉林东部所在人烟稀少，监岛越行荒僻。同治间，朝先忠臣遂基，其民多渡图们江移居监岛，按年纳地租于我国光纪玉经历数。光绪初年，朝鲜人忽请免纳地租，政府以主权攸关，令朝鲜人退出监岛，不果，乃至延吉以制之，监岛仍准朝鲜人民居住，按纳地租。日俄战后，日本伊藤统兼命斋藤忠佐率兵拒之。政府与日使交涉，日使为光纪玉以东为东监岛，
和龙域一带为西间岛，系两国未定之界。且为长白山上界碑载土门江为界，朝鲜人称海兰河为土门河，土门江系豆满江，非土门江，中韩国境时为海兰河。中国以土门、豆满、土门均系一音之转，土门江北岸界碑恰立，凿凿可据。且光绪13年，朝鲜王至北洋大臣书，声明鸭绿江、豆满江为两国境界，是豆满江及土门江无疑，直不许。致仕日使一级院晏吉与外务部尚书梁敦彦重提旧案，缔间岛条约，宜中日两国协约以土门江为中韩两国国境，其江源地方以界碑为起点，一时以水为界。二、中国准外国人居住龙井村、橘子街、头道沟、百草沟等处。贸易，日本于此等地方的设置领事馆。三、中国准韩国人民在图们江北之垦地居住。四、图们江垦地之韩人服从中国法权，归中国地方官管辖及裁判。中国官吏于此等韩人与中国人一律待遇，所有纳税及其他一切行政上处分，亦同于中国人。五、韩人诉讼事件，由中国官吏按中国法律秉公办理，日本领事或委员可任便到堂听审，为人命重案，则须先行之日领事到堂。PG 1446。如中国有不按法律判断之处，日领事可请复审。六、图们江杂居区域内韩人之财产，中国地方官视同中国人民财产，一律保护。该江沿岸彼此人民的任便往来，为无护照公文，不得持械过境。七、中国将吉长铁道延长至延吉南边界，与朝鲜会宁铁道联络，一切办理与吉长铁道同。八、本协约调印后，日本统监府派出所及文武人员于2月内完全撤退。誓约继承，政府以吴禄贞为延吉边务大臣。4义武案协约及新法铁道、营口支线、抚顺、烟台探矿、安凤铁道沿线及南满铁道干路沿线之矿务事业。新法铁道者，新民屯至法库门之铁道，政府欲借应款铸造此路，以分南满铁道之势力。日本为系南满铁道竞争线，极力抗议。营口支线者，光绪25年东清铁道会设规定铸造旅顺、哈尔滨间之铁道的设营口支线，以运送材料。4铁道落成后拆去。日俄战争后，南满铁道归日本，政府要求日本拆此支线，日本不允。抚顺探矿距奉天城东60里，日公使以此的探矿为东清铁道附属品，力权应归日本。政府以探山在东清铁道30里外，不认为附属财产，日时不允，并烟台探矿均成悬案。因安凤铁道交涉，定约如下：宜中国如筑新法铁道时，当先与日本商议。2、中国允日本营口之路。4、南满铁道期限满，同时交还，并允将该支线延长至营口新市街。3、中国承认日本有开采抚顺、烟台2处探矿之权，
日本承认该两处开采之煤经纳税与中国为税率应按照中国他处最轻煤税之例，另行协定，其况借及一切章程亦令委员定之。4. 安凤铁道沿线及南满洲铁道干路沿线之矿物，除抚顺、烟台外，应按照光绪33年东三省督府与奉天日本总领事议定之大纲，归中日合办。5. 京凤铁道沿长至奉天城根一节，日本无异议。自此南满洲大事遂一变矣。及长、新凤两路借款细目，宣议议定。其后锦旗铁道博 PG 1447海渔泉与临海鸭绿江架桥南满铁道附属电线收买日本辽东方面军用电线及旅顺之福间海底电线诸交涉，次第起焉。锦其铁道者，即自锦州经桃南至齐齐哈尔之铁道也。日本元允中国自修为要求昌图桃南间之铁道归日本铸造，及满洲诸协约，陈、英、美真锦旗铁道借款，迭与中国交涉，是皆中组。渤海渔业与临海交涉，自光绪32年，中国课关东渔业团渔税。迭经日本领事要求驻关东之日本人有满洲沿岸渔业权，日本渔团应避税，全出距海岸3海里外海面。东都西良通告日本领事，为3海里外之海面系中国领海，应准中国渔业规则课税。日本领事以3海里外为公海，反抗之。鸭绿江架桥联络满、韩，议定依安凤铁道契约，15年后卖还中国。南满铁道附属电线，原中国所设，日本占有之，后取公用，中国抗争无效。又日俄战争时，日本在南满洲所设军用电线，战局中应归中国收买，日本初起反抗，后使归中国收买。旅顺之福之海底电线，系俄国布设，战时皆断绝。至此，日本要求依该海底电线直通。知福之日本电线局为中国所据，促以距知福海岸7里半以内之一部归中国，余尽属诸日本。其后复有日俄协约之意，于是东三省大事又一变矣。PG 1448卷第159至134。邦交7，瑞典、纳威、丹麦、荷兰、日斯巴尼亚、比利时、意大利。瑞典及瑞丁在欧罗巴西北境，与纳威同一区。雍正10年，史来华护士。道光27年春2月，与瑞典及纳威国订通商约。使法、美诸国通商，据仿英合约条款。瑞本小国，亦求照英、法、美3国成按议通商条约。时瑞钢铁等项价甚贱，并求酌减税则。两广总督兼5口通商善后事宜，其应以各项税钞抚经议定。通行未便因瑞钢铁律议轻减，不许，为通商条约奏请许之。遂与瑞公使李立华订约33条。同治6年，政府派出使大臣志刚等游历各国，致瑞帝国书。光绪3年8月，瑞典开整理万
国刑罚监牢会使臣爱达华达百伯召会驻英使臣郭松涛，请中国派员入会。松涛以文许之。18年5月，瑞典国教士梅宝善、乐传道二人往麻城献颂，不传教，被殴致毙。上海瑞典总领事博固文复恶见张之洞，要求4事：一办饭，一抚恤，一参麻城县知县，一宋不设教堂。时饭已饥获，张之洞允办饭、抚恤，而参麻城县则不许，为麻城县事前立阻，事后即获正犯，未便参合。至开教。PG 1449。唐、宋不明情振奋，改在汉口武穴密一的建堂，博固亦不允。久之，使议定缴犯2名，给两教士各15000元，失物诸项15000元，其20月后再往传教。34年6月，与瑞修改通商条约。先是瑞使涡伦白来京，请进谏陈帝国书，并诏称奉本国君主谕，请修改通商条约，并录其君主所给议约全文凭送外务部。外务部以道光27年所定瑞典纳威条约，系两国联合所立，近两国以各独立，前定之。约距今60年，通商情形今习不同，当众定约，以资遵守，许之。于是瑞使拟具约稿39款，大致多采各国与中国所定约款。外务部以所拟款目繁多，另拟约稿，并为17款。言商久之始定义。外务部因上奏言，臣不令拟约稿，归并为17款。察向来与各国所定条约，我多允许与各国立议，而各国先允许与我立议，按诸彼此优待之例，实非平允。为光绪7年8。西条约纪25年墨西哥条约，多持平之处。此次拟议约稿，注重此意，不使各项利益偏归一面，更于各约中采用较为优胜之条，取意防损。如第3款领事官应照公例发给任许文凭，第10款定明4各国允弃其治外法权，瑞典亦必照办。第13款申明给予他国利益，立有专条者，须一体遵守，方准同瞻据系。参照巴西、墨西哥2约。第12款入教者犯法不得免纠捐税，不得免纳，教士不得干预华官治理华民之权，据系参照中美商约。又瑞使原拟约稿有数款照录音，美、日各商约，今皆删去。如商标、矿物之类，则以第13款内载所有商业、公益应享各利益均一体享受等与扩之，如加税、免离之类，则以第14款内载中国与各国商允通行照办遵守等与扩之，以免挂遗漏万。于第5款内又载进出口税悉照中国与各国现在及将来所定之各税则办理等语，亦可为将来加税不得异议之根据。此外各款，如派驻使、设领事及通商、行传一切事宜，始终不离彼此均。PG 1450。照最优待国相待之意，以扼要领而示持平。虽瑞典远在欧洲北境，
线上无前往贸易之华商，其所许我利益，未能具瞻实惠。然继此中外交通风气日开，不可不欲为地步。数旬以来，与瑞使往返搓磨，兼有自据删改无关出入之处，议者允其请，而大致以真妥协。仅录全约款文，功臣预览。如蒙于允，应请简。派全大臣议员，会同瑞使署名画押，人后批准互换。输入报可。宣统元年4月，在北京互换。丹墨及连马，在欧罗巴洲西北。其来是越东也，以雍正时。越人称为黄旗国。同治2年3月，丹马遣其使臣拉斯勒福来华，抵天津，进赴京师。属三口通商大臣董询以单使并谓之。诏无故来京，即函之总署，敕城门阻之。而因使言，丹国来人乃本馆宾客，请勿阻。总署遂置不问。因威妥马复代请。立曰：恭亲王告以单使善越天津来京议曰：万难允其立曰。威妥马乃言丹与因为英亚之国，并原法使为布鲁斯、葡萄牙代请。换约之力故请。王大臣等因与以单使如遇中国允行，宜循中国。定章，人回天津召会三口通商大臣，方可立约。威妥马乃请嗣。后外国使臣到京，应令天津领事告知中国常例，又为函至三口。大臣代为知谢。大臣等以闻，朝旨交总署合议。宣派工部左侍郎恒其会同三口通商大臣，兵部左侍郎崇厚办理。5月，约成，大致以因约为本。初，恒其等议约拟仿赵大。西洋城案，威妥马为单系英国英亚，应从英文译。辩论久之，各有增减，定合约55款，通商条约9款，税则一册。明年5月，丹遣水师赴提督毕勒来沪，派提督衔李恒松及江苏布政使刘询高与换约。届时李恒松等向毕勒所关应换条约，而原定应约未协，指令书英字条约。毕勒为此约系照英文原定条约善写工整，以示尊崇中国之意，并无别故，又以本国军务方殷，不能久待，遂将条约核对，与英文相符，允互换。属将原定用。PG 1451。应合约补定照善合约之内，补前担负提督印信，并签押，遂互换收职。9年10月，丹遣使来华呈帝国书，报中国简派使陈仆、安臣、志刚、孙家谷使丹之聘也。10年，复呈帝国书。光绪7年10月，督办中国电报事宜盛宣怀与丹总办大北电报公司恒宁生会订收递电报合同。先是同治10年，丹国大北公司海线由香港、厦门以里至上海，一通新加坡、槟榔与已达欧洲，名为南线，一通海参崴，由俄国亚洲汉线已达欧洲，名为北线，此皆水线也。至同治12年，又擅在上海至吴淞设有汉线。
致仕中国辐射电局应先予订合同14条，移中国电报寄往外国之线路。2. 电局与大北互订通电之价。3、4. 由中国寄外国，外国寄中国内地之报，其报价应先行收清，后再划还，并在上海立册，每月互兑。6. 电价盖由自定为计。外国报须按照万国电报订章，右传报可自编新码。7. 电局与大北往来用英文，为合同以华文为主。8. 大北原竭力帮助中国设电，为中国自主之事，不得干预。10. 大北海线、中国汉线如有断绝停滞，互相通知。11. 中国电正归北洋大臣主持，有向大北购料者，应禀明北洋核夺。12. 大北应缴回中国电报之费，每3月1节。使法英、美、德4国以大北公司仅有丹古海线，又沿途之通厦门口岸，其余如汕头、福州、温州、宁波各口皆距较远，请添设海线，就便通至各口。据之，仁专与大北公司合办，方亦立合同。大北公司恒宁声誉载明中国部，在租路线与他人，且须永租大北，亦遂终止。9年，李鸿章至总署及盛宣怀拟中、英、丹3公司合约。英、丹海线均至吴淞为止，将丹自淞至沪汉线购回，由我代地。亦9之时收回。初，大北公司原秉6条内有不准他国及他处公司于中国地界另立海线，又中国欲造海线、汉线与大北有碍者，不便设立。2条为大北公司独得之利益。应知中国义 PG 1452取得总署、南北洋及出使大臣往来电报，凡从大北电线寄发者，不取报费，为中国独得之利益。当时鸿章已批准咨行。英、美、法、德各使闻之，核辞召会总署。威妥马复原同治9年允因人设海线之案，必欲大东公司添设，政府不能阻。因之，大北公司恒宁申请将中国官报照常给费。炫复来电，谓自10月初3日为始，所有中国头等官报由大北电线寄发者，须照章付足电资，方为发报。等于16年，薛福成亦与大北及大东公司订立合同。初，大北与大东虑我与俄皆路线夺其水线之利，故原定名沪、福、煞有水线处，贴中国1/10，其余各口出洋报费，悉归华局蓄役，并允报效海线官电之费。4因各国并俄使签制，以至9个制是由福成令议，之让官电费，不要贴价，遂银10万元。荷兰明始作荷兰欧罗巴滨海之国。清顺治10年，因广东巡抚请于朝，原被外藩，修职贡。13年，基表请朝贡。布议5年一贡，诏改8年一贡，以示柔远。18年，郑成功攻台湾，逐荷兰而取其地，诏徙沿海居民，沿海禁。康熙2年夏6月，何人使由广东入贡，刀剑8皆可屈伸，
马4，奉阴贺进，能训走。22年，荷兰以驻矫正事功，首请开海禁通事，许之。乾隆元年冬10月，裁减荷兰税额。初，荷兰通商越省，纳税甚轻，后另抽加一税。制式谕曰：正文外洋红毛加版，传到广，泊于黄埔，其所带炮未圆，然后交易，似交易市郡，载行给还。制书税之法，每船按两头真银2000两左右，再照则抽。货物之税，此项例也。近来炮未听其安置船中，而于额税之外，将依所带制货现银另抽加一之税，名曰缴送，书与旧例不符。正思从前洋船到广，既有起炮之例，仍当遵守。至加添缴送银两，犹非加惠远人之意。命照旧例裁减，并谕各洋人知之。同治2年秋8月，与荷兰立约。荷兰与中国通商最早，至 PG 1453。是见西洋诸国种制，亦来天津园请立约。三口通商大臣崇厚矣。文朝议许之，即命崇厚在京与其使臣订合约16款。出荷兰，使送来约稿，皆照英法各国及参用蓄力之部、西、丹国等条约章程，分别各款请议。三口通商大臣崇厚答以现在各口通商均有定章，不必多列条款。何使亦允删减，为前往京师。南京通商，并内地传教、减税，即在京互换条约各节，以和文为正义。争论久之，使允删去。而于税则一层，许另立一款。亦明各国税则借重修之年，何国亦许重修，并与照会，言将来重修税则时，亦应按照价值秉公增减。遂定义宜通史2，海舶通商3，邮历4，传教6，8至12，关税6，7，交涉案件13，交际译文14，行夷文书各用本国文4、15，立议均瞻16，批准1年内换约。此与荷兰立约之始。3年5月，荷公使樊大和文以换约其将界，遣元博非礼。亦天津三口通商大臣，请在广东省城换约。崇厚以所请服原意，奏请减员往。朝廷命广东巡抚郭松涛为换约大臣，借其何使仅以抄录副本上。松涛驳令取原本再定换约期，余年时换。10年4月，出使各国大臣志刚、孙家古议荷兰成帝国书。12年4月，荷兰公使费果孙来华成帝国书，总署允与各国使臣同进谏，礼节亦如之。光绪7年，荷使牒中国，称本国疆域。光绪9年夏，在都城亚摩斯德尔登等处设立炫旗公会，请中国与各国同入会，许之。是年，以后补到3品清咸礼奉包充得议和。澳4国出使大臣，此为荷兰遣使之始。8年2月，荷使费果孙复将炫旗会章程及增拟华商附会章程，并开中国物产及工艺
其巧制造等件，请其汇集运往。总署敕各海关照办。11年，出使大臣许景澄如荷兰帝国书。13年，许景澄出使期满，以内阁学士洪军代之。是年，两广总督张之洞特派副将王荣和知府于伟先往河。PG 1454。兰所属南洋各岛调查，荷兰不允。前出使大臣许景澄与荷外部辩论，以游历为名，何使允行？既返，张之洞上书请设领事。略谓日里有华工万余众，噶罗巴华民7万余众，其父尽之。波哥内部、文丁内部，以及三宝垄、与疏罗及麦里分及四里莫及惹家，皆合属地，华人20余万众，宜设总副领事以资保护。炫意从缓。20年，出使大臣许景澄请进机器进口，迭荷兰外部，略为外洋各项机器，除中国自购并托洋商代购外，其洋商自行贩运机器，查系无而华民生计性命之物，着照税则不载之，或估价值100抽5，准其进口。若洋商贩运机器有碍华民生计性命者，皆不准进口。21年，命许景澄递万寿致谢国书。24年，以候补4品京唐吕海环充出使德国大臣，兼充和澳两国公使。25年，各国在河都海牙设保和公会，和使牒。中国请入会，许之。炫派前驻俄使陈阳如赴会，又推广红十字会水战条约，请用玉宝，由驻俄使陈胡维德转送和政府。27年，吕海环以荷属南洋各岛虐待华民，乃上言荷属南洋各岛开埠最早，华民往彼谋生者亦最多。噶罗巴一岛游为荟萃之区，寄居华民不下60万人。初上优待，后因破令入，即虑多残虐，其故以中国未经设立领事保卫之也。各岛有所谓马腰、甲必丹、雷真兰者，管理华人，以生长其岛者充之，善作威服。华人出道，盖入公堂问公注册，付各乡营省，须经批准，方许前往。四下不准华民居乡之例，限24点钟丽江。生意产业渐受而去，余县罚银逐出，产业销归无有。此其一。又华人到河属地，向须凭照方准登岸。四又便利新例，无论有无凭照，登岸后带至官衙，绳圈一处，四查老客有元日出口凭照放行，新客则持入绳圈之内，后带入马腰公馆照相，四有人担保释放，否则折上料纽刑具，遇有轮船，驱逐出境。此其二。PG 1455。又华人来往本岛贸易，必领路票，使费外人缴印花银若干，到一处又须挂号，再缴银若干。如1日到3、5处，则2处缴费役，须3、5次。挂漏查出重罚。此其三。又华人辞送，省费照西人。最多之例，科罚则照土藩最重之例。纵令理直，追回银数，
以不夫壮师之费，以致沈冤莫诉。此其四。再如华人家资产业，身故后权归何官？虽妻子儿女执遗嘱照章领取，亦必多方挑剔，反复延宕。若无遗嘱，则产业概没入关。此其五。华人在日里承种烟业者，往往系由奸犯诱惑拐骗出洋，身价50-60元、8-90元、30-40元不等，历具3年为期，入园后不准自由出入。虽父兄子弟不能晤面，加以克扣工资，盘剥重利，华人吞声忍气，忽略无门。且各国人民皆的购地自业种焉，华人独否。此其六。以上苛虐各节，惨不忍闻。正拟设法向和平理论呼应。闻报纸载有班咖地方，华人在锡矿各厂做工，突遇水患、饥寒、潮湿，病死向人。又经厂主乐购厂物，物劣价昂，支借工资，则1两纳息5钱，以致激愤肇事，为厂主枪击，死伤无算。和官拿货逃散华民，穷节再三，使之为厂主苛刻所致。按华公诉，循规矩，若非相待太苛，必不至于起信等语。窃私华民做功各道，受此任意凌虐，与古巴之下湾拿同一残忍。领事之赦短难再缓。迭与和外部大臣普福尔再三争论，并议录商禀及报纸所载苛待情形，详为申述。复备文召会，请其允赦领事，保我侨民生计。彼外部以事属藩部为辞，知无未决。臣复召会彼外部，以新加坡、小吕宋等处中国早设有领事，即以何属之嘎罗巴而论，欧美各国无不设有领事，何独于中国而禁之？反复辩论，稍有转机。察何属岛屿林立，应设领事之处有7，即如嘎罗巴、三宝垄、4里歪、望加西、雾里洞、日里、文岛等处，军官紧要。今一时万难变设，为嘎罗巴一岛设立总领事1员，万不可缓。奏入，交外务部议。28年，外部议准。PG 1456。在嘎罗巴等处设立领事，未实行。30年，各国亦免红十字会师依传税钞，请中国派员复和。兰会议许之。是年，热河都统松寿奏称，蒙古喀喇沁王贡桑诺尔布拟与和商白克尔合办本其右翼地方巴达尔湖川金矿，作为华阳合办，古本各居其办，一切遵章办理。外务部以喀喇沁王元将右翼权其只给异信公司开办5京各矿业，经敕令化。清界县不得包占全旗。若今又据允荷兰商人，难保不资小格，应请暂缓。报可。31年，和使诏称本国南阳属地苏门答腊以北民撒班者，遇有外国兵船进口，施放禁炮，请外务部知。诏南北洋大臣。3月，外务部奏万国保和会和解公断条约，业经批准。
各国欲在荷兰都城设立万国公所，作为公断衙门，请中国派员入会作为议员。许之，寻以武廷方充选。保和会，即米兵会也。是月和使诏称本国属地芒喀、萨巴东二处，遇有外国兵船进口，不再释放禁炮，仍请外部支召南北洋大臣。8月，万国米兵会举何人男爵米和黎斯为判断公堂总办。10月，简知府陆征祥充出使和国大臣，并兼办保和公会事宜。32年，派驻美使属顾问杨元福士达充荷兰保和会公断议员。宣统2年，和经设万国禁烟会，请中国派员入会。巡前外，务部右丞刘玉麟往。4因禁烟会展旗，刘玉麟简充因使，别遣。出使德国大臣梁诚赴会。3年4月，与和定设立领事约。初，和宋交领约全稿17条，政府命陆征祥予议。故约文外另有附，则1条，为施行本约，不得以所称荷兰臣民之人视为中国臣民。征祥亦加以，亦不得以中国臣民视为荷兰臣民，一句和外部不允，乃命征祥回京，由外务部召请和使来属皆议。和使出人持前议，既允将负责改为公文，不入约。又久之，使允将身常和属之人，欲有国籍纷争，在彼属地可照和律解决，等语被文互换。又一面将此向人民回至中国，如归中国籍，亦无。PG 1457不可，等语由彼被文续名存案，亦遂定。外务部于是上言，臣不察和属设领，系积年悬案，屡议屡歌，垂20年。此次重提前议以来，1年有期，始刻开议。炫应负责1条，至深之节，彼此言商，又更2人。盖尽是各国国籍法，多偏重出生地。注意，生长其地之人，大律隶属其籍。而我国新定之国籍法，则采用血脉主义，根本解释迥然不同。彼之欲加负责者以此，我之坚持删去亦以此。至回国侨民沿用外籍，臣多流弊。兹定民和属人民回至中国可归华籍，即资补救。其非出身于何属之侨民，仍可认为华籍，与我国国籍法亦不至相悖。就此结束。彼可训派领事，以为侨民永永之望。又奏何属科例修改情形，略谓华人流域何属所最难堪者，如种种科例，臣不迭具华。商来禀，电铸和使陆征祥向和政府交涉。彼初以为治理属地数100年，臣立为一根章，强辞巨帛。今我大臣极力磋商，俱称谨察裁判，知允将改良之法从事调查，未能及时具改。其入境、居留、旅行3项，允先修改。现入境新章虽尚未见颁布，而居留及旅行2者，先已从爪哇、马杜拉2岛改有新章，较之就例，以多宽大。奏入
派陆征祥为全权大臣，与和什贝拉斯署名。画押。条约用法文：日斯巴尼亚，译名西班牙，即大吕宋也。名家进出，据南。扬之满里拉，是为小吕宋，强藩遂达越东。及清咸丰8年，建英、法、俄、美利5口通商之约，遂与葡萄牙同请立约，不许。同治3年5月，西班牙使臣马斯复来请，并呈所奉全权凭据。3口通商大臣崇厚令马斯在天津候旨，朝廷复命候补京堂薛焕。历经会同崇厚与马斯议约。马斯原丹马、西洋各国进京议约之案。薛焕等以丹马等国虽在京议约，仍赴天津填写订约日期，不得为之在京立约。马氏使允在京商办。久之，处所拟条款，有为各国条约所无者，而于驻京议节，立议邮间。久之，始议定。PG 1458。共定条约52款，专条1款。6年4月，崇厚与马斯使公立。文凭互换。10年，穆宗亲政，各国请进谏成帝国书，日使与焉。自是岁言为例。光绪3年，日国因索博拉纳船遭封案，声称欲派兵船来台湾。福建巡抚丁日昌上奏言，西班牙属岛小吕宋之北，即连台湾之南，海中山势，断续相接，较之日本尤为迫近。本年5、6月间，用兵苏禄，攻破其城，故有剿燕思城之意。非极佳。整备速办矿物、垦物、水雷、铁甲船、轮路、电线诸举，无以图自强。已而兵船不果来。是年日属地古巴因昭华公，请定专约。10日始为18里。政府派总理各国事务大臣沈桂芬、毛昶西、董询、夏家杲、陈林为全权大臣，与议约。先是光绪元年，总署奏派陈兰兵出使美国及日斯巴尼亚、秘鲁3国，办理交涉事件。日与秘鲁均有应议华人出洋成功事宜。秘鲁以经李鸿章亦有条款。日则自陈兰兵查复后，复由总署议定保护华工条款，与各国使臣定其务。论日使丁美霞及各国使臣亦依据条款，复将此条款参酌合而为一。正在会议，是滇省有枪毙英国翻译官马加里士，因时威妥马来言，事遂终止。自滇案一节，18里时以来经务议弃。为就绪，制事使议出章程凡16款，宜维持同治3年天津条约，不得收留中国逃人。2. 即除去前约成功出洋未能尽善之情，所有赔偿亦曾作罢论。3. 华人出洋须出情缘，不得勉强。即施诡谲之计。4. 听华民前往，不得禁阻。5. 出洋报明领，盖印执照。6. 派遣领事。7. 与华人随便往来准单，须与各国人一律。8. 诉讼事件。9. 查验华民多寡之数。10. 载华民出洋应守之船规。11、12. 资送华工回国事件。13.
限制华人前往居住事件。14、执照准担一切事宜，兴道之华人与期满之华人享同等利益。15、此次条约未载之利益中 ，PG 1459。国若与他国，则日国印一体均沾。16、换约事件及期限是为重订华公条款，画押盖印，明年换约，附公立文凭。6年，小吕宋华明请设领事，不果。13年4月，张应还有美赴日都马的历城帝国书，借其军。后临朝，张应还公捧国书进帝，军后亲接后，即赴外部磨列。其例与应还为英语，繁译代答。李成，军后回宫，应还立宋。军后回顾，三取西为礼。时中国亦在小吕宋设领事，日外不已。允发准诏，而商务总办米阿斯以条约未载为言。张应还商之律。师科士达，为若辟邪条约为言，约内第47款，中国商民制。小吕宋贸易，应与最优之国一律相待，此明文也。而日官所收生税、路税，自丁卯换约起，至甲申，共18年。小吕宋刊发新历旨，共征华人银7078160元，2角4仙。专征华人每人岁纳9元6仙，甲申后乃兼征西人，每人1元5角，华人则4元5角。既至丁亥共4年，又常征银52,836元。又录诏一项，西人每征4角5，华人每征则1元。25、又须预纳1年生路税，无礼之甚。即与西人比较，将4角5除去，时常征华人8角。自丁卯至丁亥，念1年，共银7129170元4角。预纳之生路税犹在外也。又美华人岁征医院费2角5仙，甚为。自丁卯换约至本年，念1年，共征银227865元7角5仙。此项与甲申以前之生路税，均系独征华商，甚为一律优待之约。此中人数9。去年正月至9月数目，共计华人43403人，逐年轻。计尚不止此数也。苛待华人如此，应所长以往，近恶将来，方何办法？宣的外部文言日后将议新例，为各领事而设，而与小吕宋设官一事仍不能决。寻见日后，并见两公主及君姐，问答如礼。应还宣去日赴美，亦久无效。15年，张应还受代，以崔国英出使美日密大臣，驻美。PG 1460。别遣杨慕玄为驻日参赞。16年4月，崔国英自美赴日帝国书，借其日接引大臣以公车来迎。是日大君主位御殿，后者公服。南面坐，国英奉国书，入门行3鞠躬礼，各问君主起居，退。19年，崔国英受代，以4品金唐杨儒为出使美日密大臣。26年7月，联军入京。8月2日，日使格洛干函流京。办事大臣称各国统兵各员及公使人等，定于4日乘客入大内。
瞻仰，许之。27年，各国要求使臣会同觐见，必在太和殿。一国使臣单行入境，必在甘清宫。及帝国书用御于入中门，皇帝钦裴彦等以日使阁洛干领衔，政府准驳有差。明年，日君主阿速封第13行加冕吏，驻今日使贾司礼赵会总署，御中国遣专使往贺。初时每日密大臣武廷芳议以为请，政府乃以张德仪为贺日加冕专使。比利时旧名米尔尼人。清初，齐国商船曾来越东。道光纪年，法人复为请通事，而获州不至。及五口通商，比遣使陈包。李氏赴上海，陈请召各国立约通商。时薛焕抚江苏，答以应语。吴约诸邦同一通事，无需另立条约。包李氏未须入都定义，祖之允暂留上海。先是咸丰9年，比遣使臣一信要求苏府和贵。清3条，以比官商眷属、船只、货物与中国相待最优国同。是2订约后以12年为度。3合约议定，须请用保。至是复以为请。薛焕亦开3条，一各口均设领事。2禁商民赴内地游历通商。3使臣不得赴京。彼时间不允更易。变论久之，使议定。初，彼使称本国主为大皇帝，换元音称。君主立称君主，遂定约4条。时同治元年6月也。4年7月，比遣使臣金德来华，迭3口通商大臣，兵不佐。侍郎崇厚为前包李氏与薛焕所定约，为将两国通商章程并各。等事宜详叙，请再议，不允。迭迭要求，于是派董询、崇厚为全大臣，办理彼通商事务。金德炫拟约50款，大致皆采各。PG 1461。国条约。董询并去3款，共存47款。炫画押前印。5年9月，在3户与苏府郭伯应换约，并致君主第2李波勒德国书。郭伯应以西洋通商各国从无恭敬国书之事，今得称系新君4例，应当入告，乃许陈进。9年6月，彼复进国书，请使臣驻京，许之。11年冬，使臣许景臣如彼都伯鲁瑟帝国书，君主及其妃，并邀宴宫内，参赞随元君御焉。又是年刚果国立为自主之邦，奉彼国君主为君，彼侍从大臣博施格剌召会中国，彼主父治国。书自称大比利时国主刘波德第2景尚书大清国人甚威武大。皇帝陛下窃察刚果地方设有商会，开辟疆土，曾与各国订约，立为自主之邦，又推不宁为该处之主。现今意愿核准，自应统。欲此邦，理合报明大皇帝陛下。为此新国，乃专归不宁监辖，并非彼国统属。辟的之使，允宜宣教布化，治政养民，廉与国之意以敦和睦，兴通商之利以固邦基，尽兴图为，生平同庆。
养父各国期望之意。上齐大皇帝眷顾幽龙，彼免允越，云云。13年正月，彼使以本国会应各国税则，请中国入会，许锦城。以文。政府宣至彼外部，为中国现行税则及各国议定通行税则，各国条约均经载明。此外别无通商税则，与西洋诸国各约各定者情形不同，未便入会。5月，彼遣谢会师为驻京公使，呈帝国书，并进谏。光绪15年3月，以江苏按察使陈清明为英法议比大臣。17年8月，请中国派员入第4次铁路工会，考求铁路新法，许之。18年正月，湖广总督张之洞遣樊毅于中原，代工匠10人，赴彼国工厂学炼钢铁。23年，亦借外债修卢汉铁路。彼领事法兰及议张之洞言其国家原界，彼他国犹为公道。询语。彼商定议，共17款，2借450万金镑，9扣10付银，405万镑，分4期交道。3按周年4厘起息。4钱10 PG 1462年还利不还本，10年后分20年还清。5以陆业作保。6 5年公郡。8由彼派工程师，名曰监察，但督办大臣1人节制。9外国路原由监察零件，督办定派，公司所用公路人员。除监察外，均归督办所派之大员节制。中西原如有意见，听督办核定，但准监察在旁听断。10彼原如有不直，由督办勒退。11材料进中国本有者购买，如购外料，将一半投标，其余由彼公司照办。12所购外料，彼公司应扣5厘之用。14此合同其内，彼公司无论何事，均不得托他国商民管理，并不能将此合同转与他国及他国之人。15如中国未到合同之限，原将此款一概还清，利息即以清还之日停止。以又增订合同，又续订详细合同，于原利4厘之外，加收4毫。又办事银行案，所付照酬以2毫半，各股票提前还本者，亦酬以2毫半。25年，彼使请增汉口租界，为沿江日本租界旁的，除设铁路站外，中间上于1万尺，本国请用1000尺，不允。已而驻汉彼国总领事傅建张之洞，原同治4年中彼条约第12款，仍请在汉口日本界下给彼租界100丈。张之洞告以各国专界皆虚。有专曰：同治4年之约，之言彼人在通商各口宜居住，宜建造之处，可听其租的建造，并无圈划租界归彼国管辖之语。英语约3条，彼人在汉口如欲租的居住，上有英、俄、法、德、日本各界，下有自日本界至铁路中国之地，均宜居住，可听各语。业主亦租，在他国租界，则遵守各界巡捕纳捐各章程；在租界外中国之地，则遵守中国巡捕纳捐章程，不准自修道路、自设巡捕，亦不准抗为拿犯。亦也。
彼商欲买何处，可向业主商议，彼此情缘，公平议价，照条约不得强压迫受租值。二也，有彼商一家及议的一段，不能预圈空地一片归彼管辖，以治案中，做成租界。三也，28年4月，彼时议外务部为汉口租界早经购妥地亩 ，PG 1463，即将圈筑围墙。外务部命张之洞查复，之洞至外务部，谓彼人在汉口铁路总站附近加铁路两旁购地一大片，请划为租界。当告以铁路为中国之路，总站处不能为他国所占，万难照办。主其沿江一段，后置距铁路30丈，左置距铁路总站60丈止，作为租界。其余路线以后沿路之30丈、60丈各地段，必须全数让还中国。此系格外通融办法。彼时来20，亦以当面切实辩论。待赤官道备文召会彼领事，彼领事照付，将给予租界。照收，而未提及其余应还中国地段。勿忘主其早日照二定界止。定界将余地归还。若在延宕，即已准之界亦不能作为租界。请坚持驳之。久不决。是年8月，彼商复信阳办货，运至汉口，并未请领连单，又抗不完离。张之洞赤官道计税司节之。29年8月，与彼公司订汴洛铁路借款合同及行车合同。附铁路管理材料厂张成，土木合同，购地张成。先是光绪25年，铁路大臣盛宣怀奏请将开封、河南两府之路统归总公司，筹款皆造，奉旨报可。炫因权匪事起，停议。致仕，彼公司代理人卢法尔重申前议，于是盛宣怀乃与卢法尔商议借款。因上奏言，卢汉干路在迎泽左进渡河，东至开封，约170里；西至河南府，约250里。现由卢法尔估计，应借公款100万镑，约合法金2500万佛郎克，一名利息期限悉照卢汉章程4合同签订后9个月内开办。所有议定合同各条，敕由总公司法文参赞后选到柯洪年等与卢法尔数月研商，并经陈胜宣怀与河南巡抚陈奎龙逐条侦审，删太商榷，并经外部增改定细目29条，又行车合同10条。奉旨交外务部合议具奏。外务部奏言，臣等查卢汉分支开封、河南两府，既经奏蒙于允，自应准其展造。本年6月，盛宣怀函造合同到部，陈详家复核，其还本、复习、用人、购器一切办法，均与卢汉合同相符，而意较为周密。为合同第23款内载，倘日后中国国 PG 1464加准由河南府接长至西安府，督办大臣可以因允先进彼公司案，照本合同章程妥商议办等语。查25年10月盛宣怀原奏，虽经声明自落以通秦陇，应归总公司筹款皆造，
而此段之路的是绵长，将来如意用划款自办，亦不可不预留地步，当令天序。倘中国国家自行筹款，或召集华商股本，皆展此路，彼国公司不能争执。又令于行车合同第9款内添序中国邮政局邮。此铁路寄送各邮件，应特备专车，沿途各站皆须备给房屋。以设邮局，均照中国各铁路通行章程办理，沿途并不得由承办之国另设邮局，等于以保权利。朱批一义。宣怀岁语录法尔定义，借金款2500万佛郎克，合英金100万镑，年息5厘，归还之期由卖票之第10年起，分20年均还。30年2月，张之洞闻彼国欲在香皂乡因过常德至陈州一路，特电至乡府赵尔逊，以身商禀请承办据之。34年，使意收回汉口彼国租界。张之洞上奏言，彼国乘铁路购地之际，在汉口私购民地36000余方，以预备铁路彼国工人另铸为祠。自光绪24年向总署所定彼国路界。经成立据，自光绪24年起役，相持至28年。彼使复牒，向外务部催资，陈思彼国原购地段，仅以京汉铁路南端江边码头之刘家庙火车站，包括铁路12南北铁路咽喉，于中国管理铁路主权，及京汉、粤汉两路交接之码头，大有妨碍，兼不允许。仅就滨江一边画的16000余方，拟作比界，东北两面皆与铁路相离数十丈。彼使复求加宽，博以查明挚爱，资付外务不着付。自是又相持数年。彼驻汉领事将所买地契送交官道，税印要挟胜利。陈思慈的跨越铁路横当要冲，虽一再驳令减让，究于附近铁路地权地利有损，不如议价收回，留作扩充华商贸易，以永保权利。唯自铁路告成后，地价数10倍于前。经陈撮议今年，使将全数基地议定价银818000余两，暂 PG 1465。行袭借华洋商款垫付，奏入报可。意大利及意大利亚，后汉书所称大秦国也，在欧罗巴洲南。仅康熙9年夏6月，义国王遣使奉表，贡金刚石、饰金剑、金破书香、珊瑚树、琥珀珠、迦南香、多罗绒、象牙、犀角、乳香、苏合香、丁香、金银花露、花蔓、花毡、大玻璃镜等物。使臣流经9年，使遣归国。召见于太和殿，赐宴。圣祖以其远。范重阳，清晨木易，西赖之典，是他国有家。同治5年秋8月，义国使臣阿尔明雍借驻京法国领事德为亚裔3口通商大臣，兵部左侍郎崇厚请立通商条约，许之。选派户部左侍郎谭廷香为全大臣，会同崇厚办理通商条约。9月，阿尔明雍携法国繁役官李梅清基所拟条约55款请和。
并帝国书。其约大致本单国合约而参用法，不等国条约，读尽。用夷字一条，本之音曰。而中国于意象未称夷语音。事实不同，政府以无关紧要，亦不与驳，遂定义。其目之要者，为二，赋税则以语法，不二国同，语音美、丹、澳、日本各国全度明略义。通商章程善后9款，与丹、澳、比等国大致同。约定后，阿史回国，炫有法使伯洛内致送我国订约大成员，行金牌，上印本国君主荣仪，以为纪念，受之。6年9月，亦使骆通恩抵户请换约，朝命江苏布政使丁日昌与互换。法领事狄龙赴日昌行馆，声称此次异国换约，派一为凡一官，请日昌先往骆通恩处置后。日昌告以异国公使奉其国差遣出使中华，应先见中国使臣，致其君命，方为敬礼。狄龙又言前在天津召会，声明于9月再互换约。今已10月，日昌告以上年比利时国定于9月换约，先于5月通知。今亦国定于9月换约，迟至9月中旬始行通知。由3口通商大臣资成总署。王大臣奏请派使用宝、委员机送来苏，现于10月换约，以及迅速。其迟延不在中国也。借其骆通恩协法总领事白莱尼 PG 1466，副领事狄龙等其及日昌行馆，公服待见，恭请圣安。日昌协苏，松太道应宝石等按章礼待。骆通恩所观凭据，日昌公捧谕旨，给予开读，并将条约共同展对。骆通恩出示条约一匣，缀有意。国君主用印之银和蜡饼，装饰整齐，为系用洋字令书，并无上年在今所定原本。日昌不允互换。骆通恩免官恳求，自认错误，为执行旧使臣交换之计，误以为有其国君主用印之条约即可为凭，至将原约漏未携带。此次蒙恩准予换约，各国皆知。今解其不换，实绝无言对人等语。白莱尼等亦为之代求，原代为凡意，并为现代用洋字条约，倘与汉文原约文义不符，为法国领事问，肯为通融办理。日昌与应宝石商明，先斥洋务委员都同熟安意大利亚国文义之间申审鼎中，并白莱尼等将骆通恩所积洋字条约与奉颁条约详效无讹，仍不允予换。骆通恩一再请恳，日昌乃语变通，告以贵使之机有君主用印之洋字条约一分，则中国使臣亦之能先将我皇上用宝之汉文条约一分与之互换，所附洋文条约暂为拆下，留在上海道署，现落使于4个月内取上年原定条约来换此约，并声明彼时之能由苏松太道就近与换，不在遣使。落使允照办，为4个月，限期改为6个月。10年3月，亦遣使臣费3多来华，
并帝国书，兼考求浙江养蚕。是光绪11年夏，义国拟开养生会，请中国入会。15年，命江苏按察使陈清明为出使英法议比大臣，炫代以大理寺卿薛福成。17年春2月，薛福成呈帝国书，义王初见，慰劳备至，历谈甚久，大旨谓义与中国数百年来交易最先，极为器目。我观地图，使知中国之大，一国之地不及中国1/10宜云云。炫辞退，礼3鞠躬，复握手。次日夜见王后，亦鞠躬，尊犀利也。22年，以4品卿衔罗封禄为出使英法议比国钦差大臣。25年，议国所3门湾，不许。先是各国皆于中国所有海军。PG 1467。根据的致仕亦命驻京公使马尔基诺向总署要求租借3门湾，向总署发最后通牒，要求4日内答复。未几，义政府命取消罪后通牒，调马尔基诺回国。28年，义请派专使驻京，许之。政府亦以许裸为出使。义国专使。11月，呈帝国书，义主公卿接受。向立公使建议，主无作，致仕赐作。余月，又建议后及义太后。义主设宴宫中，请各国公使、义主义后均入座。席散，义后详询中华文字书籍。29年3月，义国开农学会，请中国入会，裸派员往。4月，许裸亦送义国财政考于外务部，为义国幅员广袤不及中国1/10之一，而岁入之款较中国多至5倍，岁出之款较中国亦多4倍。有余。10月，又亦送义国关卡税则于外务部，为征税章程20条，应税之物分17类，共368种，又包皮税及去包皮章程16条，注册费章程11条，其中综合至西，分析至今。较之中国通商税则，枢密悬殊，即中国取则。是月，许裸请商部派员赴义考察商务，谓义国在华商务无多，兼有他国商人运华或来义者，除蚕茧、茶叶2宗外，他物绝显。至华商从未到，义国及其属地贸易，应即派员考察，云云。29年，日、俄开战。12月，义与英、美、德、法共同召会俄、日、云、除满洲外，不得在北洋水路境内开战。30年，许裸又议义国，却焉置及银行章程。31年，许裸亦送义国国债策律章程会，编辑官售焉价表。32年夏，驻沪义领事面缔约稿11条于商约大臣吕海环、盛宣怀、海环等即将历次与外务部电商之加税、传教、非鸦片、国币、治外法权等5款诏交，应至外务部及鄂都章之动，直督袁世凯，为查议约前4条系新款，一欲私货出口兴旺，所开绍兴、无锡2处口岸，原相助中国详细考求。养蚕学堂及设立局所，代为经理。
于未加税以前改定。PG 1468苏杭铁路运货离京，推广易商办减税单期限。后7条为英、美各约所有，均略变其词，宜内地行伦一，治外法权一，华阳河谷一，矿物一，国币一，优待利益一，条约其现即以译文为正义等。外部的电及主款纸帛、海环等应告。议领一再争辩，遂一口岸原日约长沙立照办，残学用监，聘教员字样，大致已就，以呼翻译，预费议约。海环等恐于家，税有碍，欲照所拟允准，令税司为转还焉。是年，一国密拉诺赛会迭请中国派员入会，并送到章程。各册及会场总图。许裸的牒，当将总章全译，分章9门之意。子木因至外务部，为此会缘起，系为庆贺意大利、瑞士两国交界地方所凿新坡龙山洞铁道告成而设。欧洲山洞铁道向以法意交界之蒙斯尼山洞工程为最具，计长12233迈当。现开之新坡龙山洞计长18743迈当，实为欧洲山洞第一伸长铁道。从前轮船商货运往北欧者，必由法国马赛起岸陆运。经此路告成，以后可改由意境之者努阿启程陆运。此为一国新的商力之大端，故会中章程以陆运、海运、河运3项居首。中国各省县亦开铁道，如派员前来考察。4于讲求路政有弊，政府的电许之。亦又设农业会，意在联络地球诸国重本劝农，请中国入会。即此次入会者40国，会员共110人，前后会议者10，分议者5。许裸仅于开会及签押日一到而已。PG 1469卷第160至135。邦交8。奥斯马加秘鲁巴西。葡萄牙墨西哥刚果。奥斯马加及奥地利亚，9户是广东，越人以其食之，称双英国。同治8年，遣使臣毕茨来华，借英使阿里国请立约，并陈其君主敕谕，欲在京议约。总署已在京议约与历来各国臣按不服，应先召会3口通商大臣，由3口通商大臣请旨。奥使帝召会3口通商大臣重后以闻，朝议许之，命总理各国事务衙门大臣、兵部尚书董荀会同重后办理。奥使成所缔条约49款，大致均从各国内采集而成。董荀等于应山应天各节逐一改定，而奥使于荀所添，商人不准充领事官，一语不原列入约。于荀所删传教一条人列入约，迭议不决。久之，奥使使允删传教一条，而于商人不准充领事官一节，仍欲令被召会。于画押日一同呈递，许之。遂订合约45款，通商章程9款，税则一册。
是年奥加版船名伊莱彻各利亚，用英国旗号。私运外国盐100余包，计重2万余斤，进口。天津税务司函至。总署以澳船运盐进口，显为条约，应查拿，并知照应领。事前往查起。10年9月，澳换约借期，使臣嘉里至照会总署请。PG 1470。换约，特指派江苏布政使恩熙赴上海互换。4因约本内汉文所载善后章程第5、第8两款均有引用条约第8条字样，其澳文内皆勿写作。第1条又税则进口项下亚兰制目。汉文载明长不过35幅的，澳文勿写作55幅的。又雨林、雨纱、雨绸、小呢等类，汉文载明每丈，澳文物写作每匹须更改。至11年6月使郡事。11年，澳使。照会总署以接奉本国文，称去岁本国出有政令，自同治10年。7月17日起，凡量澳司马家各样海船吨数之法，皆与英国账量吨数之法相同，请札之总税务司转之各口海关遵行。12年，穆宗亲政，澳随各国公使进谏。光绪6年，使臣李凤包函至李鸿章，称澳军长子明年正月16日婚期，中国虽未派驻使，宜令邻邦驻使往贺，以尽友谊。总署即电敕李凤包借其往贺。10年夏4月，以翰林院侍讲许景成冲出使得美和澳大臣，驻德。13年，代以内阁学士红军。14年4月，红军赴澳呈帝国书，见澳主于马家行宫。送达如礼。冬10月，澳尔伯纳亲王来京，欲瞻仰天坛，许之。16年秋7月，复以许景成冲出使而得澳和大臣。17年夏4月，景成赴澳通问，进见澳主，澳主为数前岁有兵舰抵华，臣中国官员以礼相待，属为臣谢。9月，澳使毕格里本进见上于晨光殿。18年，澳主以西历67年即马家王位，距今满2。15年，西俗以为庆事，先其由澳外部通知各国公使议马家都陈升贺。许景成被文传贺，旋即亲赴博达比司马家都城觐见。澳主申谢捆，澳亦发电至今答谢。20年4月，许景成召会澳与俄、德、荷等外部，声明总属宪章，酌定洋机进口税文。10月，皇太后6巡狩，澳使随各使臣帝国书致贺，上见之于文华殿。21年，澳主叔父病故，许景成请旨致宴，许之。22年10月，以督察院左都御史杨。PG 1471。如冲出使而澳和大臣。11月，驻德澳使宋节略，称澳廷拟派瓦尔布伦为驻京专使，请中国国家允任，中国派使驻澳亦如之。23年4月，澳使旗干进见上于文华殿。26年春3月，命内阁学士贵春使而监视澳。7月，全匪之变，
澳兵随德、美、法、英、意、日、俄联军入京师。28年4月，三品卿无德。张冲出使澳国大臣。29年，代以山东道元阳省。30年10月，澳使旗干进见上于皇极殿。31年8月，以三品京堂礼。金脉冲出使驻澳大臣。32年3月，澳使顾新司机进见上于乾清宫。33年7月，以外务部参议雷补同冲出使驻澳大臣。秘鲁在南亚美利加州。同治11年，秘鲁国马野西船司在澳门拐华民200余人，行抵日本横滨，经日本节流训办知会，中国派员前往。时通商大臣何景派补用同知之县城服勋谐音，美两领事派员前往，宣各运回，并谢日本。12年，秘鲁遣使来华议立约，以而密使格尔西耶到今夜。李鸿章节以虐待华工等事，不允相商。密使宣以本国兴。立故宫章程，时无陵虐秦氏，迭鸿章。鸿章复迭，为贵国。新立故宫章程虽上公道，但察同治8年、10年间，华民公秉内所称苛求、打骂、枷锁、饥寒，虽立合同，而章程虚设，虽约送回，而现满无归，等语，是即保护华工未能照办之证据也。又来文所载1855年8月14日义利搭客船归，不准载代邦之人。查同治11年，日本国扣留秘鲁马野西船，载有拐买华民230人之多，据各国领事共同讯问，船主苛酷相待，饮食不济，并有割去便发、鞭打囚禁等事。又据粤海关税务司报称，同治9年，秘鲁船一支在澳门贩载华工313人，同治10年，秘鲁船13支在澳门贩载华工5987人，同治11年，秘鲁船19支在澳门贩载华工9381人。此皆系代邦，密国并不查禁。竟又据粤海关税务司报 PG 1472称，本年7月间，广东省城黄埔河面有秘鲁船7支前来招工，因其违背通行章程，欲令驱逐出口。以上各节是又翻船禁，载代邦华人未能照办之证据也。查上年中国通行各国照会内载，凡系无约各国，一概不准设局招工，其船只不准搭载华工出洋；即有约各国，亦不准在澳门招工。均经各国之照在案。密国相系无约之国，照章不准装载华人出口。乃昨据贵大臣面称，现载往秘鲁华人已有10万余人，明系违背公法。况华民在秘鲁众受凌虐，曾2次公禀美国钦差转达总理衙门，是以日前迭据英、美、法各大臣数之贵大臣欲来华议约，即经总理衙门王大臣诏赴各国，以秘鲁向来专以拐贩华工为事，华工受尽痛苦，其相待中国情形与别国不同，必须与一国说明，先将所招华工权
数送回中国，并声明不准招供，方能商议立约，否则实难办理。等语。享贵大臣必以语文，无凡赘述。宣具函称遵照总署原意，先将所招华工全数送回中国，自可妥商。弘章定期会议，届时不至，弘章责之。复请其弘章，因在约期至日，密使携爱乐摩尔密妥事来。是同之容弘有美。国回京，弘章令弘语议。密使将弘章原函取出，逐条剖辩，谓无苛待情事，又为中国既令无约之国不准招供，是以本国急派。使前来议约，以后自必照约互相稽查保护，并称华工送回可。于约内声明，除华人在秘鲁设寺寓居，自不原归，无庸送回。其余工人等合同限满，即令原主送回，分别办理。容弘因言美。国相立，无立合同年限故宫之事。华民在金山等处拥功去留。自辩美官不能勉强勒肯。即有先立合同者，若不原当，随时将合同缴销，作为废止。密国亦应照办。密使允商办。弘章人以拐去华民为言。密使弗然，未及回国。屡议不决。13年3月，复与密使接议，密使自交所拟条约，弘章不受。久之，始定查办华工专条，其文曰：现因密国的方有华民。PG 1473。多名，且有称华民有受委屈之处。资会同商定，先立通商条款，和好往来，庶几彼此同心。由中国派员往密，将华民情形彻查，并示谕华工，以便周知一切，密国无不力助，以礼接待。如查得时有受苦华工，合同年限未满，不拘人数多寡，均亦有委员知照地方官。雇主倘不承认，即由地方官传案讯断。若华工人报不平，立许上告密国各大员，再为复查。凡侨遇密国，无论何国人民，臣秉式样最优者，华工应一体均沾其意。自密国和定此项章程之日起，凡华工合同已经期满，若合同内有雇主应出回国传缴之意，该工人有缘回国者，即当严令雇主出资送回。又各华工合同若无送回字样，合同已满期，该工人无力自出传资。有缘回国者，密国应将该工人等赴华船送回，船资无需供。人自备，密国自行料理，云云。复将通商条约19款及已定查办专条改定，应至总署，谓在密使之意及各国公论，笔记允定查办资遣华工专条，是密鲁意与中国以便宜，我亦当照各国合约，允以一律。限定通商19款，大致亦与西约词义略同。然均经弘章逐条酌改，如各约篇首所称，互相校阅，据属妥当或妥善字样，转绝不妥资将，据属妥协4字删去。各约钦差驻京往来，有彼国而无我国，资先载明中国钦差。
各约领事官无商人不准兼充名。文资天不得委商人代理。各约游历通商执照，密使不肯。山通商货物字样，资特天入，货物印照报单章程办理。各约多以英法文为凭，资改，彼此各用本国文字，亦可兼看英文。其余凡通商、纳税、兵船、商船、控告、辞讼各节，均将中国。一面叙入。所罪要者，招公流弊无穷。澳门贩运已久，华公记。在密国受苦，以前虽允查办，以后若人开招，害江河所抵制。资会定第6款，上半节照美国续约，云别有招致之法，均非所准，下附天序，不准在澳门及各口岸勉强诱骗中国人运载。PG 1474。出洋违者其人严惩，船只罚办等语。嗣后中国但能照约言。晋不独秘鲁不敢违犯，及各国招公之举，亦得援引辩证。又前定查办华公专条，商令派员前往，密使允即遵照。宣派荣鸿往查办。荣鸿查办讫，报告华公到彼，被卖开山、种浙及唐辽、鸟粪岛等处虐待情形，合同县内打死及自尽。投火炉膛锅死者甚多，实可惨悯。会借换约之期，秘鲁遣使臣艾勒摩尔来华求换约。光绪元年，派巡抚丁日昌为换约大臣。日昌谓，去年中国所以与密国立约者，因密国革使照会内言，密国设有新章新例，保护华民，尽除弊端。乃立约之后，派员前往密国确查，使之华公受屈，显与条约内保护优待之例相悖。府经立约，而密国及种种违约，是不能不加以照会，声明换约。后即当遵约办理，再不能仍照从前之凌虐。密使闻之，不待。辞毕，即弗然去。日昌以密使无礼，因至总署，请暂缓换约。4年，秘鲁因澳门停止招公，香港因总督右申严禁，秘鲁乃赴广东省城与美商同福洋行私立运载华公合同，5年为期，每年的船费洋银16万元，设局招诱。粤都闻之，即予查禁。密使一天津叶鸿章拒之。时出使大臣为陈兰宾，虽有美使间。日密，并未复密。7年，以经海关道郑藻如为出使美日密大臣。10年5月，使由美复密，叶总统递国书，开办使属于利马都城。奏派参赞议员代办实事。又于加里约海口设领事议员，管理华民事宜，仍禁绝招公，并资请查拿广州城外私设招公航站。12年，郑藻如归，迭以傅云龙、张应环、崔国英、杨如冲公使。又增设代理领事时，就密集中之廉政者充之，御史报使属由参赞驱处，公使人不注密。21年，密总统即位，各国均有国书致贺，借由美使请总署代答。22年，使颁国书。23年6月，驻密代办理经续行抵加里约，因疫疾盛行，恐传染。
阻止入口，从密至也。9之使听入。10公使杨儒复密帝国书。PG 1475。密外部先派护卫大臣1员在家里约营4，随派火车接至利马。又派副外部在车站营4。帝书日又用公车迎接。公使帝国书。他国军用军装配件。中国以密系民主，严厉用行装，行鞠躬礼。至宋慈，密主答宋如礼。24年，利马华人在香港办货，密驻港领事赵燕加戳。向吏戳费值100抽1，制式增加，又改用金镑，比前增余倍。华商以密为例，请密外部斥之港领事赵向吏核收，又月请于驻密。代办谢希父。于是赵会密外部，谓或单戳费向有定章值100抽1，又为万国通例。或本用金用银，各国不一，而抽费皆按此为衡。即就利马论，卖面一向由智利贩运者，抽费据按制。洋货各项由英伦贩运者，抽费据按金钱，载在密国税则。众所共知，乃同一抽费，于至于应皆就地照抽，独至香港一处。忽视其意，于理不解。或谓香港为英属口岸，应改金镑，则越。商货本意应深算金钱，方与通商各国一律，应请批示。密外部不允批示。宣称港银成色太低，换对金镑亏损过多。谢希父告以一律改从金镑，华商亦所甚缘。密外部使允收费按照货本，一律改从金镑。宣统元年5月，密工党仇视驻密利马华人暴动，密政府特颁科例，令进口华人每名须有英金500磅陈验，使得入口。10初使每日密大臣武廷芳赴密与交涉，先谒总统帝国书及召会。密外部为密所设科例，违反两国所立条约。宣复见密总统辩论，请废止敕谕。总统不允。以复由密外部复文。密外部大臣波利士为廷芳，请先妥议限制中国工人出口来密善法，复入条约。廷芳答以章程不应复入条约。波利士又欲使密领事有查验华官所给护照是否合例之权，即到密时，仍由地方官查验，方准登案。廷芳驳之，直不允。廷芳阅草案，又请加谕智利、厄瓜多、巴拿马等处华商欲来密者，可由代理中国领事等官发。PG 1476。给护照，以为入境凭据，等与波利士允诺。时流密华人多悉。时鸦片，廷芳请密赞助设法限制，密总统许之。宣复定义，廷芳与密外部立废除科例证明书9条，宜中国允自限工人来密。2至6，定非做工之华人往密护照办法。7，定非做工者概不限制。8，定免请护照者之资格。9，发照验照之需缴费5元，并停止密国5月14号颁发敕谕之效力。时宣统元年7月13日，即西历1909年8月20号。
属压盖印。巴西国，南亚美利加州共和民主新国也。光绪6年，使遣使臣喀拉多来天津，请议立合约。总署请斥南北洋大臣就晋商办，宣派李鸿章为全大臣与议约。6月1日，喀使抵天津，召会鸿章请立约，并拟先送约稿陈阅，遂定其皆议，言商志在。使定约，鸿章因上奏言，此次巴西议约，数议其稿。4议秘鲁条约为底本，删去招公各条，并参用别国条约，定为16款。其关系中国权利者，皆立为辩论，变通酌定。如第1款2国人彼此皆可前往侨居，据下天入，须由本人自圆，一语。即欲尽阻设法招致之弊。第3款设立领事官，必须奉道驻扎。知国批准文凭，方得事事，如办事不合，可将批准文凭追回。本系西国通例。其立法之善有二：一则其人或非平素公正，或与我国相不佳洽，我皆可以不准；一则通商口岸或系新设人情未安，不欲领事奏制，我亦可以不准。至办事不合，追回文凭，是与夺之权，我亦得而操之。第4款邮历执照一节，洋人邮历各处多有由领事自填执照，送请官道用印，即若内地往来，全凭领事作主。今改为领事照会官道，请领印照，可稍注地方官之权。第5款遵守专章一节，即是德国新约第1款之意。察均瞻二字，利在洋人，害在中土，设法防避，实为要图。特声明嗣后如有优待他国利益，彼此须将互相酬报之专条或互定之专章，一体遵守，方准同瞻优待他国之利益，似较周妥。PG 1477。第6款本拟照德国新约，着用漏报捏报办法，为8约系仿秘鲁约本，并无通商详细章程。若仅添漏报捏报一层，转恐挂遗漏。1. 今定为两国商人商船，凡在此国通商口岸，即应遵从此国与各国原意序一通行商务章程办理。第9、第10、第11、第12等款，皆指问案之事。查西国案件，具由地方官讯断，领事不得干预。为中西法律悬殊，各国不能听地方官审办，于是领事遂有其权。此次定为被告所属之官员专司讯断，各依本国律例定罪。盖被告多系华民，前因会审撤走，受亏不少。兹由被告所属之官讯断，当可持平办理。又第11款内，将来另议中西交涉公律，巴西亦应照办一节，虽公律骤难定义，究为洋务紧要关键，特倡其说，以作全余。以上各节，皆按照各国约章着意变通，其规妥善。至洋药一项，虽非巴西出产，为中土受害滋生。今亦令巴使知会巴国外部查着，禁止巴商贩卖，先由巴使令被召会存案，
臣亦即与诏复，约既定，遂于8月初1日会同画押前印。明年3月，喀拉多呼议李鸿章、魏接本国电报，复请商改。于是增删巴西元约共17款，前约正，副本作废。8年4月，换约于上海。8月，巴西赠鸿章宝星，宣达之。宣统元年，巴西使臣贝雷拉请与中国立公断专约。先是巴使役外务部原照保和会公约，请与中国商定议公断条约，并呈索拟洋文约稿。遂派外务部左侍郎连方为全权大臣，与贝雷拉议约4条，以两国外交官不能和平了结之案，可向海衙所设之长川公断衙门投控，并请审断，但须无碍两国利益及国权、荣誉，亦不得干涉第三国之利益。2. 公断员之许可权及细则，须临时由中国皇帝及巴西总统斟酌合宜办法。3. 赐约以5年为限，限满6月月未声明作废者，作为续订5年，嗣后期限照此计算。4. 本约批准后，在巴西京城换约，用华文、葡文。PG 1478，法文3体，而遇碍难解释之处，则以法文为凭。此约画押后，因事积言，未及互换。3年10月，驻法代办使事代陈林与巴西驻法代办达留格分使在巴黎互换。葡萄牙在欧罗巴及西明正德年初至中国舟山、宁波、泉州、隆庆初至广东香山县豪进请系地建屋，遂纳租银500两，时为欧罗巴通事粤东之使。清雍正5年夏4月，葡国遣使臣麦德勒表贡方物。抵月，巡抚杨文干遣员办送至京，召见赐宴。于赏赖外，特赐人参、缎匹、瓷漆器、纸墨、字画、卷凳、扇、香囊、珠针，加赏使臣。命御史长保驻办送至澳，遣归国。麦德勒在澳天主堂、绿杨商诵经行礼，恭祝圣寿。乾隆18年夏4月，葡国遣使巴哲格、伯里多马诺入贡奉表，言臣父昔年养奉圣主圣祖皇帝，是宗皇帝备及臣敬。臣父即是，臣嗣服以来，转臣父志，尽孝前功。臣闻寓居中国西洋人等，仰蒙圣主施恩优眷，积有年所。臣不胜感激欢变，仅遣一介使臣以身陈敬，因遣18折格等待。臣恭请圣主万安，并行庆贺。扶起圣主自天师降诸福，以惠小邦。至寓居中国西洋人等，更起宏慈优待。在所遣使臣明白字爱，臣国诸物具令料理，臣遣其至今，必能为悦圣怀。凡所陈奏，服其采纳。道光29年，其求亚妈勒为奥民所杀，及端巡信丁官逐义，抗不交租，又屯兵建台，编排勒税。于是奥的官闸以内西被侵占，粤省大力置之不问。咸丰8年冬10月，葡萄牙遣人来上海请立约，时钦差大臣。
大学士贵良住户，出具之。宣为奏文，未许。光绪7年，仆人。欲在澳门设立领事，粤都张树森不允，欲另驻香港领事兼办。出使大臣曾记责谓，仆人之于澳门，俨然据为己有，为租住。之名尚存。若忽令香港领事监理，将借香港领事之名，引为澳。PG 1479。门领事之据。查澳门本有县城等官，似以仿上海租界之例，设立官职教崇委员，并令都同县城办理交涉事件，庶几可图补救。12年，政府应开办洋药税厘并征新章，总署奏请敕派邵友莲会同总税务司赫德前往香港会商办法。查之洋药自印度来华，香港为总会之区，必须因葡两国一律会办，使能得利。应与澳门总督商机司办法。又恐葡为无约之国，拒与商办，或多要求。于是遣赫德与之电商，拟设税务司，澳都议允，乃定草约4条，以两国在京互换通商条约。1. 中国准葡国用驻管理澳门。1. 葡国允非中国则澳的不让与他国。1. 洋药税征香港如何，会同澳门及类推办理。当派税务司经登干在葡国画押，并允其派使来华，拟议详细条约。粤都张之洞上书言，澳门为香山县管辖，据省城200余里，陆路可通，实为广东滨海门户，非如琼州之孤悬海外，亦非如香港之处立海中。仆人今因事要求，趋训其请，迁就例。曰：实多可虑。挽回补救之策，约有5条，亦约系定详约。查简约虽经登干画押，而详细条约印删印增，仍需四仆使到华，会同总署合议，请旨办理。其永驻澳门1条，原因协办要征，格外见让租营，非画的归仆者可比。且约有不得转让他国之文，可见澳门系中国疆土，让与葡国居住，应声明葡国居住，免其租营，不得视为葡国属地。其不让于他国1条，应声明澳门系中国疆土，葡国不得让于他国。如此，则我有让的之名，而无损权之实，仍与原约之意毫不相悖。亦约划清界限，有陆界，有水界。何谓陆界？东北整山，西南滨海，是为澳门。其原立之3-8门、水坑门、新开门旧址，俱在至诚可征，所筑炮台、马路、兵房，均属格外侵占。应于立约时坚持围墙为界，不使尺寸有余。何谓水界？公法载地主有管辖水界之权，以炮子能及之处为止。两国土地毗连，中隔小河，则以中流为界。PG 1480。此系指各国自有之地及征伐所得者而言。澳门本系中国之地，不过准其永远居住，仆人只能管辖所住之地。移民立条款，所有水道准其船只往来，不得援引公法，
监管水界。议约借由外定，准仆驻澳，免其租营。水界仍是中国所有，自无水界之可分。陆界至旧有围墙为止。仆人于同治初年将围墙拆卸，西图灭迹。然墙可拆，而旧址终不可没。将来约有诚意，似应由粤省督府陈就近派员会同仆使亲往勘验，详查旧址，共同历届，避免影射于粤。议约核对杨文。查赫德声称所定草约4条，与澳门洋报所载者文义轻重悬殊。第1条派使来华拟议通商条，曰洋文内家，须有利益均沾字样。第2条葡国永驻澳门馆，理一切洋文内家，悉与葡国别处属地无异字样。草约内澳门字样凡3件，洋文皆作澳门及澳门附的查附的耳字，亦即含糊，不为将围墙外至望厦村阴廓在内，及附近小岛、毗连村落，皆可作附的官。至谓与葡国别处属地无异，一语措辞异谬。虽洋报所载未尽可信，传说必非无因。既与总署奏案不符，亦非奉旨准其永驻之本意。应请敕下总署，先将草约和洋文详细核对，以防侵越。议约暂缓批准。立约虽有诚意，批准权在朝廷，此各国之通例。美国烟台条约，光绪2年所立，有未经批准3条，直至上年始行议定，成案可据。自应明与之。曰订约后，须4税厘款项大增，拐骗逃亡随捉随解诸事皆有。名效可侦，两国实行批准互换，数笔不得终受其期。输入报可。普使罗沙炫来华裔总署陈节略及地图。总署王大臣阅图。与现在仆人所居之地界址不清，多所辩驳。复至北洋大臣李鸿章，派员赴澳确查。张之洞复上书，请先清界址，缓议条约。略谓澳门水陆一带，大抵有仆人原租之界，有久占之界，有新占之界，有图占未得之界。除原租之围墙以内，仍旧听其。PG 1481。居住外，以占者明示限制，未占者立为划清。又谓洋要来华，接近到香港，分运各口，从无进运澳门之船。是稽查之官。见在香港不在澳门等语。总署因戒指一时难清，仍主先议。曰后划界，久之时定。于是总署上言曰：向者总署2次商办此事，一意通商定。曰一意给价收回，弃无成说。今因洋药缉私一事，允其重申。前议，并以澳门地方戒指一层，从先酒精含混，应与普使罗沙协商，于约内言明澳门戒指4刊明再定，并声明未经定界以前，不得有增减改变之事。仍将不得让与他国一层专利1条，永昭信守。普使允即电答本国，照此定义。正筹办间，续接李鸿章函，
称粤省督府城分别原租、九站、新站、卫站4层办法。所谓九站者，不知何年；新站者，亦在咸丰、同治以后。为元成。左横回经面与讨论，察围墙以内为原租，关闸以内皆所九站。潭资过路环则为新站，此皆以站者也。关闸以北直达前山，澳西对岸湾子、银坑各处，远及东南各岛，皆欲战而未战者也。应似将来派员勘界时，随时斟酌办理。寻报可。4应交犯一条，普使预诏应约载明华人犯罪逃至澳门者，查明实系罪犯交出。总署不允。磋商久之，使允天改华明犯案。逃往澳门，官员仍照向来办法，查获交出。又稽查洋药一事，附于专约内填写，所有澳门出口前往中国各海口之洋药，必须由都理洋药之洋员给发准照，一面由该洋员立将转运出口之准照转至拱北关税务司办理。遂定议，共计条约54款。及机司专约3款，当即画押。是年仆人散超单于望煞，不纳。明年3月，命李鸿章与仆使在天津换约，复公立换约文凭、华、洋文各一，画押盖印阐释。是月仆人出关闸外设一路灯，又修复前山营场卡，张之洞则令撤去。炫据澳求照称，关闸外至北山岭中间一带，相为 PG 1482。局外之区，建厂需两国会商，非一国所能擅主，以召会军属。云云。张之洞即至总署，为条约载未定界以前，据照一线。时情形物动，自系指澳境关闸以内彼所以战者而言。同治元年，普使来京议约，亦言关闸以外系华关把守，未敢轻急，从无局外之说。此次来文，实堪诧异，请折辩。5月，仆人又谕真直舵尾山管辖权。张之洞至总署，谓舵尾山在十字门小横琴岛上，为香山县属，向无仆人居此。此处封人的仆人养济，不过寻常善举，何得视为管制证据？如各省常有洋人师医院，其能即为洋界乎？请言切驳复。27年，与各国修改税则，各国皆会同签押，仆部派员。特与召会，仆使人不至。久之，使派参赞阿梅达来，人不主改税则。既又请求澳门对面各岛开商埠，复拒绝之。28年正月，仆使白朗谷来言，本国商民原在澳门振兴商务，修训合道，前订合约，以任澳门附近属地为葡国永居管理，应将此的之界址广阔等项丈量妥定。按对面山一岛居澳门之西，小横琴、大横琴2岛居澳门西南，各岛系澳门生城属地，又经合约任明，请会商妥定。外务部王大臣等附以中国边海岛屿向立府州县，从无此岛属于彼岛之事，之能就澳门县管界指照约刊定，
不得于界之外另有属地。2月初，蒲使复来召会。以上年各国公约第6款所载进出口税则改为切实值100抽5。蒲谓语义，表明本国人民所运各项货物，应人照光绪13年两国条约所定税则办理。王大臣等言辞驳拒，仆人请求不已。初，蒲使面称原将借物暂置不提，但求扩充商务，开具条款，大要照分两端。如应允改定税则，稽征洋药税项，在澳门设立分关，为有益中国之款。在澳门附近任便工程，由澳至广东省城修造铁路，为有益葡国之款。王大臣等以澳门附近任便修造工程，仍律按清界旨，驳令先行删除。设官1款，札赤总 PG 1483。税务司贺德合办。铁路1款，垫资前两广总督陶模督办铁路。大臣盛宣怀分别合附。炫据贺德复称，澳门设官有避税收，但章程必须妥定。陶模复称由澳至省修造铁路，于地方情形上无妨碍。盛宣怀复称，造路于税务有益，必须由总公司与之定立合同，不必列入约款。王大臣等的赋予蒲使一再言商，将允造铁路另用照会声明，不入约内。蒲使亦允从，遂予定议。乃上言曰：此次蒲使来京，意在展拓澳界，磋商10余次，使将勘界之意，商允停办。现予议定条款，第1款声明旧约照旧遵守。第2款声明上年各国公约加增税则，大西洋国均允遵照，并予定明该国人民所纳税项，不得较别国稍有增减，以预留日后加税地步。第3、第4款在澳门设分关1道，以稽查出入澳门洋药，并征收各项税项。该关须在澳门界内，但使税司机征得利，似于想象不无裨益。第5、第6两款均申论设关事宜，章程由两国酌定。第7款订约文字。第8、第9款批准。互换各节，皆向来订约应续之款。应请简派大臣与蒲使定期画押，在将约本进程，请用预保，以凭互换。至设立中蒲公司，修造由澳门至广东省城铁路的仅200余里，现办粤汉、九广两路，以议定通至省城，再添一路，亦借以扩充商务。即与蒲使定明令用照会为凭，拟4命下，即将照会互换，仍资行督办。铁路大臣盛宣怀与蒲详定合同，以其周妥。报可庆亲王奕匡炫画押。30年2月，蒲驻京使臣白朗古诏称奉本国谕，改修税则。一是派使前赴上海画押，并将光绪28年9月新定增改条款记事年12月会定分关章程条款内之异同语义之处，改为一律。其修改税则及新定增改条款，并会定分关章程条款，核定译本，以规划一。
普使赴沪，与商约大臣吕海环等会晤。海环等面询诏会内所称各节，将贺者为一同语义，及如何改归一律。PG 1484之处，详为解明，以便会同办理。普使答以光绪28年新定，增改条款及会定分官章程条款，本国议院未经核准，不可互换。是以此次修改商约，另行拟送条款，即将前此条款章程一同语义之处，包括在内。海环等以普使误对之词与诏会外务部文义不符，驳之，并诏会诘问普使，令其明悉诏复。普使宣复以本国训谕业在外务部声明，以本政府准议院所议，给权于驻华公使，新立商约，即照近日各国与中国所立之商约无异。2. 现欲请立新约，包括光绪28年9月所立之条款，即是年12月会定之专条，但内有更改者，彼中普两国主权免有，是为关爱之处。3. 至于葡国协助中国防击走私洋药一事，奉本国政府训谕，可将此项缉私之法整顿，以便全免走私。4. 因经预立之新约，应包括光绪28年9月所立条款，并12月所定专条内之宗旨，或系更改，或系推广，悉行包括在内。所以本国之意，无庸将前约核准。海环等电询外务部，复云：普使并未向部声明前约作废。当日议约，原以分官、铁路为彼此互换利益。倘不将光绪28年之约核准，即包括为辞，以废分官之意，则中国亦必将铁路互换之诏会声明作废。海环等即照部电直告普使，拒不予议。普使迭来商恳，以澳门设立分官，实有碍于本国主权，故议院未能核准。欲明言前约作废，又有碍于本国体制，故以包括宗旨无庸核准为辞。海环等遂与议定新约。初，普使送来商约款文20条，海环等就中摘其不能允者，往返磋商。普使又请维豫澳华民每年准运米600万石，免纳税，客以资实用。海环等以澳门华民不过10万人，合至岁需600万石，据之。宣外务部据阅都调查，每年只准运30万石。又购米地方，现以广东一省。普使不允，久之，使将各款议定。海环乃入奏曰：宗纪厘定条约20款。第1款，声明旧约照 PG 1485，就遵守。第2款，声明合意所定加增税则，葡国允遵照办。第3款，声明入澳门洋药军顿于关站，每年澳门食用洋药定数以外，不得再有搬出。凡报运中国各处，亦应设法以防私行运往。所有应定各项章程，应由彼此两国商定。又葡国训定律例，如有犯此约章，应分别惩处。第4款，澳门水陆地方如何防击走私，
彼此派员会定茶几之地位，并可行之办法。第5款，诏因约推广西江各口及广州府属各部行轮，唯须遵守现行一切章程，如不遵守，仍不准照办。葡国并定律例，分别承办。第6款，葡萄牙酒无葡国执照，不得照本约所付税则纳税。第7款，通商口岸地方居住贸易。第8款，华人入葡国版籍，须专定律例，度其在内地所享利益，及葡国籍已脱卸在华所立有合同，责任。第9款，加税免离。第10款，发还海关存票。第11款，厘定国币。第12款，禁止吗啡鸦片。第13款，振兴矿物。第14款，合股经营。第15款，保护货牌及创意执照。第16款，整顿律例。第17款，筹安民教。第18款，条约年限。第19款，本约以英文为准。第20款，在北京互换。以上各款为我所侧重者，在洋药机司一事，普使利益，约闻以魂魄为准，免治意愿再有遗阻。商酌志在，将详细办法另立专章。即厘定第3款专章5条，大旨在洋药运至澳门，必须遁入关站。其由站报运中国，则由彼此会同稽查，必须完清海关税厘，使准颁出。如不进关站，私自登岸，按葡律核办。其由原船私运中国，由拱北关稽办，并嗣后有应行商酌加添，由澳关与税务司商定。第5款专章15条，在澳门专设趸船，以便由拱北关查验由澳门来往各处货物为要义。其一切限制办法，悉照应约。内港行轮章程合议。叠经陈世凯、陈之洞往复筹度，共同斟酌妥善，电请外务部核准，然后与之定议。至陆基征税项定明设在总车站，载入铁路合同之内。又第3款，澳门食用洋药 PG 1486定数，恐将来澳都与税司多少争执，意见不同，特用照会声明，可由彼此在北京之代表人细查会定。又筹安民教1款，普使奉其政府训条，另备照会声明，凡有天主教堂在华之他国已经允许者，葡国使可照办。此会定约款章程及另备照会之情形也。伏念葡萄牙国以合约未经语义，不任各国修改税则，而要所澳门分设铁路与粤汉铁路相接，是以外务部原意在澳门设关，以为互换利益。今葡国以意愿未能核准，前约一不废而废，故此次详定中国海关在澳门水陆地方查缉洋药走私办法许可权，以为补救。普使欲以新约包括前约，诚心相助，妥定条款章程，虽无设关之名，可收缉私之实，并由陈宣怀与普使将粤澳铁路合同两国商董妥议，已将车站征税1条列入合同之内，以请
外务部核准。忽接来电，为广东生商不允仆运粤米，不能不服。顺于情，令在盐商。是仆使急于返国，不能在后，拟将米事留。后在议，先将商约记章程先行画押。报可。34年正月，日本船乘丸号密运枪炮弹药向中国输入。假泊澳门附近之过路环岛东方2海里的，为中国炮舰所捕获。日本政府以系葡萄牙领海为辞，葡国政府亦严惩丸定泊的系葡国领海。于是复议中，葡划境一事。宣统2年，葡政府派海军提督马卡多，中政府派云南交涉使高而谦为划境全大臣。会议于香港。葡使出要求澳门半岛及拱北、小横琴、大横琴、潭资、过路环诸岛与附近海面均为葡领，签不允。又要求潭资、过路环2岛、澳门半岛及拱北、大小横琴诸岛之一部，及附近海面为葡领，签仍不允，只允潭资、过路环2岛承认为葡领，余皆不承认。相持4月不决。葡使请赴万国和平会议，解决，签又拒之。宣停止会议，移议于北京。甫开议，会葡萄牙革命起，遂辍议，成为悬案。墨西哥在北亚美利加州。光绪甲申，乙酉年间，末以立约。PG 1487。昭公来请中国驻美公使杨儒派员赴墨查看情形，拟定约款。电请总署筹办，久未定。23年，驻美公使伍廷芳与墨驻美使臣卢美禄重提前议。会卢美禄卒，即使臣阿斯皮罗斯复议此事。久之，始定为20款。初，廷芳与卢美禄议也，以允将前。义勇行墨原一节删除，交范一款，允照总署来函办法。至是定。廷芳乃上奏言，查太西通例，领事出道，须领驻札之。国任准文凭，方的事事。大小各国，无不皆然。中国除巴西约外，各国约内皆无此款。今于第3款内定明，领事的有认准文凭，方能事事，如办事不合，违背地方条约，可将认准文凭收回。将来各国修订条约，亦可视此为衡。第5款，不准有拐华人出洋一节，是查照日斯巴尼亚约办理。末约之定，时前。任使臣郑早如首倡其意。盖谓出洋不必禁，诱拐则不可不防。与其受凌虐之后使行设官，不若臣未往之先妥为设法。限定毕。须本人情缘，不准诱令出洋，则包揽诱拐之风不经自觉。第6款，中国人民与列国人民一律同沾利益一节，我国人民往来贸易与别国一律无异，将来开荒种植之事，均可原照各国章程办理。第8款，原稿彼此土产税则未载者，暂时免税。陈准。总理衙门殿试遵即改为彼此进出口税均照向待最优之国一律办理。
此事仿照法，莫商约改定。第10款，遇有军务，不准勒令侨民充当兵勇，不得强令捐书一节。此事仿照应，莫约办理。第15款，中国将来义利交涉公律一节，欧美通例，凡侨居他国人民，遇有控告案件，均归地方官训断，为中国与各国定约，各归本国领事训断。莫国以利益均瞻为辞，不得不赞行照办。唯于约内声明，若中国将来与各国义利交涉公律，以致侨居中国之外国人民，莫名义应照办。第16款，凡船到口岸，船上诸色人等如有上岸在24点钟内滋事者，准由地方官训断，罚还监禁。此事创给中国官讯问外国人之权。PG 1488。如地方官办理得宜，他日各国修约，即可循此而推。第17款，中国人民有事，在莫国控告的享权利与莫国或相待最优之。国人民无异，一节，查本年5月间，莫国谭壁谷部华民数百人，被公投凌虐，克扣工资，据词陈诉，今呈被文由莫使转达彼国。政府派员严切查办，为条约未立，保护莫及。今约内声明控告事件的享权利，则遇有不平，随时复官剖白，于侨居商民部无裨益。以上各款，均经悉心酌定，并将汉文语音、墨文字句一一校对，皆相符合。查墨西哥国的分29部，其南部1岁3获，犹为沃壤，民多耕作，地利未兴。近年新定招人开荒张，臣一经开垦，即为永业。内地人稠10余坚实，托足海外，谋生日难。有此邦为销纳之区，既可广开利源，又可引销换气。历任使臣均以定墨约为要务，执此之由。向立草约定后，议约之源，即须会同签押。臣遂将约本善就，定其11月12日。律同参赞随员，将会定条约汉文、墨文、英文各2分，附校无与莫国全权大臣阿斯皮罗斯互相画押盖印，资送总理衙门，请旨批行。报可。28年，武廷方据月商丙，资外务部，为自上年中。莫订约后，华人由香港搭船赴莫者日多，为华人由香港赴轮，先须假到美国旧金山部，方能赴莫，殊非便商之道，因美镇静，指华工入境故也。拟商明轮船公司特派数艘由香港进赴莫国，口岸比侨民任便往来。现在中国业已换约，华人复搭轮船来往，恕不致有所窒碍。外务部召会英公使，转行香港总督，斥之英轮公司照办。29年，出使美日密古国大臣梁臣资外务部，请援古巴城案，设总领事官宜兼充参赞，驻莫国萨里。那古卢斯海口，遇有与外部商办事件，即可持赴莫都，并以美使兼设日、密、古3国使事。外务部奏请允行。
是年，末派员充驻广州等处领事官，寻右派领事分驻上海、福州、厦门。是 PG 1489年末因防疫，禁止华人前往。梁辰宇交涉，宣持境。末订立中国及东方诸国移民入境章程6条，彼共遵守。30年，梁辰复。末都帝国书，开办史属分馆。末亦派使陈立华来华帝国书，并邀进谏，请颁给末总统及其国各执政大臣保薪，许之。31年，末前总统由国民公举续任6年，末置国书，由其国驻京宫。使乌海木成帝，寻由外务部拟附国书。是年，末开万国的理会，请中国派员入会，许之。刚果在亚非利加州刚果河左右。光绪24年6月，遣其使臣于是尔来华，请订和好通商之约，许之。先是光绪11年11月，刚果国外部大臣伊特窝召会中国，为奉命充外部大臣，原与中国开通往来，遇有交涉事件，必当妥善办理。上望贵王大臣推陈相待，以敦睦义。致仕乃定简明条约2条。1. 中国与各国所立约内，凡载身家、财产与审案之权，其如何待遇各国者，今亦可施诸刚果自主之国。2. 议定中国民人可随意迁往刚果自主之国境内侨寓居住，凡一切动产不动产，皆可购买职业，并可更易业主。至行船、经商、工艺各事，其待华民与待最优国之民人相同。各大臣先为亲笔画押，盖用官房，以招信手。清史稿第3部。编著 PG1 目录卷第161列传10002，卷第162列传20033，卷第163列传30059，卷第164列传40088，卷第165列传50107，卷第166列传60125，卷第167列传70138，卷第168列传80163，卷第169列传90184，卷第170列传100196，卷第171列传110216，卷第172列传120235，卷第173列传130249，卷第174列传140273，卷第175列传150303，卷第176列传1600318，卷第177列传1700341，卷第178列传1800362，卷第179列传1900380，卷第180列传20398，卷第181列传2100416，卷第182列传2020444，卷第183列传2300457，卷第184列传2400470。PG2 卷第185列传2500489，
卷第186列传260502，卷第187列传270519，卷第188列传280532，卷第189列传290546，卷第190列传300559，卷第191列传310576，卷第192列传320594，卷第193列传330602，卷第194列传340610，卷第195列传350617，卷第196列传360626，卷第197列传370638，卷第198列传380656，卷第199列传390663，卷第200列传400669，卷第201列传410678，卷第202列传420699，卷第203列传430713，卷第204列传440726，卷第205列传450740，卷第206列传460760，卷第207列传470766，卷第208列传480776，卷第209列传490788，卷第210列传500800，卷第211列传510813 PG2，卷第212列传520823，卷第213列传530833，卷第214列传540845，卷第215列传550858，卷第216列传560868，卷第217列传570874，卷第218列传580882，卷第219列传590891，卷第220列传600897，卷第221列传610911，卷第222列传620920，卷第223列传630927，卷第224列传640939，卷第225列传650952，卷第226列传660959，卷第227列传670978，卷第228列传680986，卷第229列传691003，卷第230列传71012，卷第231列传71120，卷第232列传72128，卷第233列传73135，卷第234列传74142，卷第235列传75149，卷第236列传76160，卷第237列传77177，卷第238列传7811091 PG2，卷第239列传79105，卷第240列传81121，卷第241列传81130，卷第242列传82145，
卷第243列传83 1156。卷第244列传84 1171。卷第245列传85 1184。卷第246列传86 1195。卷第247列传87 1205。卷第248列传88 1212。卷第249列传89 1222。卷第250列传90 1234。卷第251列传91 1251。卷第252列传92 1262。卷第253列传93 1276。卷第254列传94 1291。卷第255列传95 1307。卷第256列传96 1331。卷第257列传97 1348。卷第258列传98 1368。卷第259列传99 1376。卷第260列传100 1387。卷第261列传101 1401。卷第262列传102 1216。卷第263列传103 1423。卷第264列传104 1231。卷第265列传105 1437。PG2。卷第266列传106 1446。卷第267列传107 1455。卷第268列传108 1464。卷第269列传109 1477。卷第270列传110 1486。卷第271列传111 1504。卷第272列传112 1526。卷第273列传113 1541。卷第274列传114 1549。卷第275列传115 1556。卷第276列传116 1565。卷第277列传117 1573。卷第278列传118 1587。卷第279列传119 1602。卷第280列传120 1621。卷第281列传121 1638。卷第282列传122 1655。卷第283列传123 1660。卷第284列传124 1676。卷第285列传125 1677。卷第286列传126 1686。卷第287列传127 1698。卷第288列传128 1706。卷第289列传129 1717。卷第290列传130 1727。卷第291列传131 1737。
卷第292列传1321756 PG2 卷第293列传1331769卷第294列传1341778卷第295列传1351791卷第296列传1361808卷第297列传1371825卷第298列传1381833卷第299列传1391837卷第300列传1401843卷第301列传1411850卷第302列传1421857卷第303列传1431863卷第304列传1441876卷第305列传1451887卷第306列传1461899卷第307列传1471909卷第308列传1481920卷第309列传1491929卷第310列传1511937卷第311列传1511949卷第312列传1521956卷第313列传1531964卷第314列传1541971卷第315列传1551982卷第316列传1561999卷第317列传1572007卷第318列传1582015卷第319列传1592026 PG2 卷第320列传1602073卷第321列传1612044卷第322列传1622055卷第323列传1632062卷第324列传1642068卷第325列传1652073卷第326列传1662081卷第327列传1672089卷第328列传1682098卷第329列传1692110卷第330列传1702116卷第331列传1712130卷第332列传1722137卷第333列传1732147卷第334列传1742058卷第335列传1752164卷第336列传1762174卷第337列传1772180卷第338列传1782186
卷第339列传179 2193。卷第340列传180 2198。卷第341列传181 2205。卷第342列传182 2212。卷第343列传183 2224。卷第344列传184 2229。卷第345列传185 2236。卷第346列传186 2242。PG2。卷第347列传187 2251。卷第348列传188 2262。卷第349列传189 2272。卷第350列传190 2288。卷第351列传191 2298。卷第352列传192 2313。卷第353列传193 2323。卷第354列传194 2337。卷第355列传195 2347。卷第356列传196 2362。卷第357列传197 2380。卷第358列传198 2392。卷第359列传199 2401。卷第360列传200 2412。卷第361列传201 2423。卷第362列传202 2431。卷第363列传203 2440。卷第364列传204 2454。卷第365列传205 2466。卷第366列传206 2477。卷第367列传207 2490。卷第368列传208 2498。卷第369列传209 2514。卷第370列传210 2515。卷第371列传211 2545。卷第372列传212 2553。卷第373列传213 2564。PG2。卷第374列传214 2579。卷第375列传215 2589。卷第376列传216 2601。卷第377列传217 2608。卷第378列传218 2617。卷第379列传219 2626。卷第380列传220 2636。卷第381列传221 2646。卷第382列传222 2655。卷第383列传223 2661。卷第384列传224 2667。
卷第385列传225 2675。卷第386列传226 2682。卷第387列传227 2694。卷第388列传228 2699。卷第389列传229 2707。卷第390列传230 2717。卷第391列传231 2527。卷第392列传232 2735。卷第393列传233 2743。卷第394列传234 2757。卷第395列传235 2773。卷第396列传236 2787。卷第397列传237 2797。卷第398列传238 2804。卷第399列传239 2817。卷第400列传240 2827。PG2。卷第401列传241 2841。卷第402列传242 2860。卷第403列传243 2871。卷第404列传244 2886。卷第405列传245 2898。卷第406列传246 2904。卷第407列传247 2919。卷第408列传248 2925。卷第409列传249 2933。卷第410列传250 2937。卷第411列传251 2942。卷第412列传252 2949。卷第413列传253 2957。卷第414列传254 2962。卷第415列传255 2969。卷第416列传256 2974。卷第417列传257 2984。卷第418列传258 2993。卷第419列传259 2998。卷第420列传263 007。卷第421列传261 3014。卷第422列传262 3036。卷第423列传263 3119。卷第424列传264 3147。卷第425列传265 3172。卷第426列传266 3195。卷第427列传267 3217。PG2。卷第428列传268 3268。卷第429列传269 3324。卷第430列传270 3375。
卷第431列传271 3379。卷第432列传272 3422。卷第433列传273 3448。卷第434列传274 3481。卷第435列传275 3497。卷第436列传276 3510。卷第437列传277 3534。卷第438列传278 3563。卷第439列传279 3589。卷第440列传280 3611。卷第441列传281 3638。卷第442列传282 3646。卷第443列传283 3656。卷第444列传284 3685。卷第445列传285 3701。卷第446列传286 3723。卷第447列传287 3741。卷第448列传288 3761。卷第449列传289 3778。卷第450列传290 3795。卷第451列传291 3803。卷第452列传292 3817。卷第453列传293 3826。卷第454列传294 3857。PG2。卷第455列传295 3891。卷第456列传296 3920。卷第457列传297 2949。卷第458列传298 2978。卷第459列传299 4014。卷第460列传300 4024。卷第461列传301 4054。卷第462列传302 4063。卷第463列传303 4080。卷第464列传304 4087。卷第465列传305 4098。卷第466列传306 4111。卷第467列传307 4131。卷第468列传308 4155。卷第469列传309 4191。卷第470列传314 214。卷第471列传311 4244。卷第472列传312 4258。卷第473列传313 4294。卷第474列传314 4335。卷第475列传315 4361。卷第476列传316 4395。PG2。
列传一。后妃。显祖宣皇后继妃庶妃太祖孝慈高皇后。元妃继妃大妃寿康太妃太祖朱妃。太宗孝端文皇后孝庄文皇后敏惠宫和元妃。懿贵妃康惠淑妃太宗朱妃世祖废后。孝惠章皇后孝康章皇后孝献皇后珍妃。淑惠妃世祖朱妃圣祖孝成仁皇后。孝昭仁皇后孝义仁皇后孝恭仁皇后。敬敏皇贵妃定妃通平敦仪皇贵妃。惠皇贵妃圣祖朱妃世宗孝敬献皇后。孝圣献皇后敦肃皇贵妃纯可皇贵妃。PG 3。世宗朱妃高宗孝贤纯皇后。皇后乌拉那喇是孝仪纯皇后惠贤皇贵妃。纯惠皇贵妃庆恭皇贵妃哲敏皇贵妃。淑嘉皇贵妃婉贵太妃高宗朱妃。仁宗孝淑睿皇后孝和睿皇后恭顺皇贵妃。和玉皇贵妃仁宗朱妃宣宗孝穆成皇后。孝圣成皇后孝全成皇后孝敬成皇后。庄顺皇贵妃同贵妃宣宗朱妃。文宗孝德显皇后孝贞显皇后孝钦显皇后。庄敬皇贵妃玫贵妃端克皇贵妃文宗朱妃。穆宗孝哲义皇后淑圣皇贵妃。庄和皇贵妃敬义皇贵妃荣惠皇贵妃。德宗孝定景皇后端康皇贵妃克顺皇贵妃。宣统皇后淑妃。PG 4。太祖初起，草创扩略，宫闱未有位号，但巡国俗称福晋。福晋盖可敦之转音，史数后妃，后人原是明之，非当时本称也。崇德改元，武功并建，位号记名，等微渐变。世祖定鼎。寻前代旧典。顺治15年，采礼官之意，甘清公赦夫人遗书。以婉氏6，柔婉、方婉皆30，慈宁公赦真容1，慎容2。秦氏无定数，又置女官。寻明6局一司之制，议定而未行。康熙以后，典制大备。皇后居中宫，皇贵妃仪贵妃2。妃4，嫔6，贵人常在，答应无定数，分居东西12宫。东6宫，曰景仁，曰承干，曰中翠，曰延禧，曰永和，曰景阳。西6宫，曰永寿，曰义坤，曰储秀，曰启祥，曰长春，曰咸福。诸宫皆有宫女子宫时令。每3岁选8旗秀女，户部主之，每岁选内务府属旗秀女，内务府主之。秀女入宫，妃、嫔、贵人为上命。选宫女子，贵人以上的选世家女，贵人以下但选拜堂阿以下女。宫女子事上，自常在，答应渐进至妃、嫔、后妃。诸姑姐妹不复选。弟祖母曰太皇太后，母曰皇太后。居慈宁、寿康、宁寿诸宫。先朝妃，嫔称太妃、太嫔，随皇太后同居，与嗣皇帝，年皆逾50，乃始得相见。诸宫殿设太监，至最高不逾4品，员额有定数，领给有定量，分领职事有定程，此其大教也。200数十年，捆化素庸，毕业盖寡，内先厌逆匹敌之嫌，外绝全妻度国之幸，
兵兵甚矣。追尊4代，为宣皇后者氏族，且有继室，托始于世。历朝居正号者，谨而次之，并及妃嫔。有子若受后朝尊封者，世祖以汉女为妃，高宗以回女为妃，父叔之，以其谨见也。PG5 显祖宣皇后，喜塔腊氏，都督阿骨女，归显祖为嫡妃。遂即位，太祖生，遂己巳，崩。顺治5年，与赵祖元皇后、兴祖直皇后、景祖义皇后同时追谥。子3，太祖舒尔哈齐、雅尔哈齐。女夷下嫁噶哈善哈斯虎。继妃那喇氏，哈达部长万所府族女。遇太祖寡恩，年19，彼分居，与产独胞。子仪巴雅喇。庶妃李家氏。子仪穆尔哈齐。太祖孝慈高皇后那喇氏，叶赫部长杨吉弩女。太祖初起兵，如叶赫、杨吉弩以后许焉。杨吉弩为明总兵李成梁所杀。子那林部陆继为贝勒，又为成梁击破。遂戊子秋9月，以后来。归上律诸贝勒，大臣迎之，大宴成礼。是岁，后年14岁，壬辰冬10月，太宗生。岁癸卯秋，后并作，司谏母，上遣使迎。焉那林部陆不许。9月庚辰，后崩，年29。后庄敬聪慧，辞气婉顺，德育不喜，闻恶言，逾越不改其常。不好谄谀，不信谗佞，耳无妄听，口无妄言，不欲外事，单诚必虑以事上。即崩，上身道之，丧敛既享有家礼，不饮酒。如昏者逾越。越3载，葬赫图阿拉尼亚满山冈。天命9年，迁葬东京阳鲁山。天聪3年，在迁葬沈阳石嘴头山，是为福陵。崇德元年，上士孝慈昭献纯德真顺承天御圣武皇后。顺治元年，复太庙。康熙元年，改谥。雍正、乾隆累家谥，曰孝慈昭献敬。顺仁徽懿德庆显承天福圣高皇后。子仪太宗。元妃，同家氏。归太祖最早。子2，主英，代善。女仪下嫁和里。PG6 继妃，富察氏。归太祖亦在孝慈皇后前。岁癸巳，叶赫诛。不来卿，上夜驻军，请圣酣，非乎上爵曰：尔方寸乱耶？惧耶？九国兵来攻，岂酣请食耶？上曰：我国惧，安能酣请？我闻叶赫来侵，以其无其，实以为念。既至，我心安矣。我若复叶赫，天必厌之，安得不惧？今我顺天命，安疆土，比鸠。九国以虐无救之人，天不佑也。安请如故。及旦，遂破敌。天命5年，非得罪，死。子2，莽古尔泰，得格类。女夷名。莽古纪，下嫁所诺木杜人。大妃那喇氏，乌喇贝勒满太女。岁辛丑，
归太祖，年12。孝慈皇后崩，立为大妃。天命11年7月，太祖有疾，愈于汤泉。8月，即大建，陈州自太子和还，召大妃出迎，保上崩。辛亥，大妃训焉，年37。同训者2庶妃，妃子3，入浑河。庚戌，周次乙，阿济格，多尔衮，多铎。顺治初，多尔衮摄政7年，上士孝烈公闵献哲仁和赞天立圣武皇后，复太庙。8年，多尔衮得罪，罢市，出庙。授康太妃，博尔济吉特氏，科尔沁郡王孔果儿女。太祖诛。妃中最老寿。顺治18年，圣祖即位，尊为皇曾祖，授康太妃。康熙4年，薨。太祖诛妃称侧妃者4，一耳根觉罗氏，子仪阿巴泰，女仪下嫁达尔汉，那喇氏，孝慈皇后女弟，女仪下嫁固尔部。其二皆无出。称庶妃者5，赵家氏，子仪阿拜，钮祜禄氏，子2，汤古代，塔拜，嘉木胡觉罗氏，子2，八部泰，八部海，女3，下嫁部占泰，达起，苏纳，西陵觉罗氏，子仪赖木部，伊尔根觉罗氏，女仪下嫁鄂托伊。PG7。太宗孝端文皇后，博尔济吉特氏，科尔沁贝勒莽古斯女。岁甲寅4月，来归。太祖命太宗亲迎，至挥发护尔岐山城，大宴城礼。天聪间，后母科尔沁大妃吕来朝，上迎劳，西赖有加。礼。崇德元年，上建尊号，后议正位中公。2年，大妃复来朝，上迎宴。月2日，大妃设宴，上律后及贵妃、庄妃幸其行卧。寻命追封后父莽古斯和硕福亲王，立碑于墓，封大妃为和硕福妃，使大学士范文成等册封。世祖即位，尊为皇太后。顺治6年4月乙巳，崩，年51。7年，上士。雍正、乾隆累家事。曰孝端正晋人义哲顺慈禧庄闵辅天协圣文皇后。女3，下嫁俄哲、齐塔特、巴雅斯护朗。孝庄文皇后，博尔济吉特氏，科尔沁贝勒寨桑女，孝端皇后侄也。天命10年2月，来归。崇德元年，封永福宫庄妃。3年正月甲午，世祖生。世祖即位，尊为皇太后。顺治11年，赠太后父寨桑和硕中亲王，母贤妃。13年2月，太后万寿。上制诗30首以献。上承太后训，传内则演义，并为序以进。圣祖即位，尊为太皇太后。康熙9年，上奉太后叶孝陵。10年，叶福陵、昭陵。11年，幸敕承汤泉，经长安岭，上下马，扶辇，至坦道，使上马，以从。还渡岭，正大雨，人下马，扶辇。太后命其从，上步可，下岭，乃乘马棒辇行。吴三桂乱作，平年用兵，太后念从。
征将士劳苦，发宫中金帛加犒。闻各省有偏灾，折发讨正序。布陵泥畔，师北征。太后以慈宁宫庶妃有母年90余，居察哈。2. 告上界施行无掳掠。国初故使后妃、王、贝勒福晋、贝子、宫夫人皆令命。PG 8。复更藩入室，至太后使命罢之。宫中守祖宗制，不恤汉女。上。命如诚意大学演义敬太后，太后称善，赐赖有加。太后不欲正，朝廷有处置，上多告而后行。常免上曰：祖宗其设开基5，备不可持。用人行政，天子以一身临其上，物尽以承天，虚公裁决。又作书以戒曰：古称为君难。苍生治的国之道，使四海咸登康复，年历属于吴江，为修。汝上生养抚育，莫不引领，必深思的宽裕慈人，温良恭敬，甚乃威仪，谨而出化。夙夜克勤，以知臣祖考遗序，比语亦无咎于决心。19年4月，上传大德景福送敬太后。20年，上复奉太后姓汤泉。云南平，上谥太后宫奏节。21年，上谥奉天业灵，徒次吕奏书问安，使献方物，奏曰：臣道圣经，亲往的莲，尽以扬之，山中野烧，自落针。时集山核桃，朝鲜所进柿饼、松、栗、银杏，复使进上，扶起。辅赐一笑，不胜心幸。22年夏，奉太后出谷北口避暑。秋，幸五台山，至龙泉关。上以长城领郡爵，是年不能至，奏太后。次日，太后辇登岭，路数折不可上，太后乃还龙泉关，命上代理诸祀。24年夏，上出塞避暑，赐伯洛河豚、文太后不遇，即持还京师，太后即良矣。26年9月，太后即复坐，上昼夜在世。12月，不倒。天坛，请检算以议太后。独注：上弃，陪四诸王大臣皆弃。太后即大谏，命上曰：太宗奉安久，不可为我轻动。况我心恋汝父子，当于孝陵静的安措，我心始无憾。己巳，崩，年7。15。上哀痛，欲于宫中持服27月，王大臣吕书请遵遗告。乙日1月，始从之。命撤太后所居宫一建昌瑞山孝陵境的号，暂安奉殿。27年4月，奉太后子宫邑昌瑞山。自是 PG 9。遂毕义业。雍正3年12月，世宗及其弟启灵，曰昭熙灵。世祖亲政，上太后徽号，国有庆，必加上。至圣祖以云南平奏节，定徽号曰昭圣慈寿恭简安义张庆敦惠温庄康和仁宣。弘敬太皇太后，初奉安上士。雍正、乾隆累家世，曰孝庄仁宣。承献公义至德纯徽义天启圣文皇后。子仪世祖。女3，下嫁。毕尔塔哈尔，色不腾，坑吉尔格。闵惠公和元妃，
博尔济吉特氏，孝庄皇后姐也。天聪8年，来归。崇德元年，封关睢公成妃。妃有宠于太宗，生子为大赦，子2岁而伤，未命名。6年9月，太宗方伐明，闻妃病而还，未至，妃已薨。上痛甚，一日忽迷惘，自午至有时挫，乃悔曰：天生正为辅世安民，岂为一妇人哉？朕不能自持，天的祖宗特是浅也。上人悲悼不已。诸王大臣请出列，遂列仆和，还过妃墓，腹大痛。妃母和硕贤妃来吊，上命内大臣揶揄。临妃墓，郡王阿达里、辅国公扎哈纳当妃丧作乐，皆作夺爵。亦晋大贵妃博尔济吉特氏阿坝该郡王额齐格诺言女。崇德元年，封临止宫贵妃。4年，额齐格诺言及其妻福晋来朝。妃虑诸王，备乐迎宴。次日，上赐宴清宁宫，福晋入见，称上外姑。顺治9年，世祖加尊封。康熙13年，薨，圣祖谥太后。灵殿，子仪伯木伯果尔，女仪下嫁噶尔玛索诺木。幼辅蒙古女，嫁噶尔玛德参，继望子也。康惠淑妃博尔济吉特氏阿坝该塔布囊博地塞楚护儿女。崇德元年，封衍庆公淑妃。辅蒙古女，上命睿亲王多尔衮娶焉。顺治9年，加尊封，前亦晋大贵妃薨。PG 10。太宗诸妃、元妃、钮祜禄氏、弘义宫额亦都女，子仪洛。伯惠、继妃、乌拉那喇氏，子2，豪格、洛格，女仪下嫁望。弟称侧妃者2，叶赫那喇氏，子仪硕塞，扎鲁特博尔济吉特氏，女2，下嫁夸扎哈上。称庶妃者6，那喇氏，子仪。高塞，女2，下嫁辉塞拉哈齐累氏，察哈尔部人，女仪。下嫁吴应雄延札氏，子仪叶不书伊尔根觉罗氏，子仪。常书其2不知氏族，一生子涛塞，一生女，下嫁班第。世祖废后，博尔济吉特氏科尔沁卓里克图亲王吴克善女。孝庄文皇后侄也。后立而讳，睿亲王多尔衮摄政，为世祖聘焉。顺治8年8月，册为皇后。上好简朴，后则是奢侈，又妒讥与上武。10年8月，上命大学士冯权等上前代废后故使，权等书谏。上言惧，欲以无能，故当废，则诸臣孤名。即日奏皇太后。降后为敬妃，改居侧宫，下礼部，礼部尚书胡世安，侍郎吕崇。列高恒书请慎重详审，礼部员外郎孔允岳及御史宗敦仪潘朝选、陈斐、张景、杜果、聂介、张嘉、李靖、刘秉正、陈子德、祖永杰、高尔卫、白尚登、祖建明各据书力争。允岳言由。切略言，皇后正位3年，未闻失德，特以无能2自定。废嫡之案，何以服皇后之心？何以服天下后世之心？君后犹复。
母父欲出母，及心之母过，犹涕泣以见，况不知母过何事？安忍缄口而不为母请命？上命诸王、贝勒、大臣及一人，以皇后为中宫，而别立东西两宫。上不许，令在邑，并责允越。复奏允越书引罪，诸王大臣在邑，请从上旨。于是后进废。孝惠章皇后、博尔济及特氏、科尔沁贝勒绰尔济女。顺治 PG 11年5月，聘为妃，6月册为后。贵妃董鄂氏方幸，后有不当上旨。15年正月，皇太后不遇，上则后礼节书阙，命停。应进中宫监表，下诸王、贝勒、大臣一行。3月，以皇太后旨，如旧制封禁。圣祖即位，尊为皇太后，居慈仁宫。上奉太皇太后叶孝陵，姓圣经、叶福陵、昭陵，出谷北口避暑，姓五台山，皆奉太后。世行。康熙22年，上奉太皇太后出塞，太后为世行，中途设的路，断尾字以言，并亲选真实，敬太后。26年，太皇太后不遇，太后朝夕奉侍。及太皇太后崩，太后悲痛，诸妃主入陵，太后痛甚，己仆地。上命诸王大臣奏请太后节哀回宫。在庆乃允。遂除诸王大臣请太后欲上回宫，上不可。27年正月，行于祭，上命诸王大臣请太后勿往行礼，太后亦不可。28年，建宁寿兴宫，奉太后居焉。35年10月，上北巡，太后万寿，上奉书称祝。祝立苏。太后遣送衣裘，上奉书言：十方御、和卫兵、帐房不须置火。4严寒，即欢变而服之。36年2月，上亲征噶尔丹，驻他喇布拉克。太后以上生日，始赐金银茶壶，上奉书拜寿。噶尔丹既定，微臣请上加太后徽号寿康显宁，太后以上不受尊号，亦监狱不受。37年7月，奉太后幸圣金叶陵，到喀喇庆。途中以太后父母葬发库山，距秘路200里，狱内大臣所讹图则。节的太后遥社稷。10月，赐其尔塞毕喇，执太后万寿，上邑。行宫行礼，敕封太后所住山曰寿山。38年，上奉太后南巡。39年10月，太后60万寿。上至万寿无疆父，并奉佛像、珊瑚，自明中、阳靖、东诸山。PG 12。胡、金珀、玉峰石、念珠、皮球、羽缎、多罗呢、沈、檀、云。绛珠香、西域、玛瑙、细、漆珠器、宋、元、明画、金银。毕帛，又令膳房数米万粒，号万国玉粒范及窑馔果品。义县。49年，太后70万寿，亦如之。56年12月，太后不遇。是岁，上春秋60有4，方有疾，头眩足肿，闻太后疾于议事，跪床下，
捧太后手曰：母后，臣在此。太后张目，谓明，杖以手，是上，直上手，已不能语。上立即于仓正门内之卧以居。丙戌，太后崩，年77。上号痛敬礼。57年3月，葬孝陵之东，曰孝东陵。初上太后徽号，国有庆，必加上。至云南平，定曰仁献客顺臣。惠纯书端喜皇太后。即崩，上士、大学士等出议务部系世祖事。上令至太庙，奉先殿瞻礼高皇后、文皇后神位、大学士等饮罪。又以所拟侍卫多留徽号字，命更易。雍正、乾隆累家事，曰孝惠。仁献端义慈书公安纯德顺天义圣张皇后。孝康张皇后，同家室，少保，故山娥真同图赖女。后出入宫，为世祖妃。顺治11年春，妃诣太后宫问安，将出，依居。有光若笼绕，太后问之，知有。谓进士曰：正任皇帝时有。思详，今妃亦有事，生子必应大福。3月戊申，圣祖生。沈祖即位，尊为皇太后。康熙2年2月庚戌，崩，年24。初，上徽号曰慈和皇太后。即崩，葬孝陵，上士。雍正、乾隆累家。谥曰孝康慈和庄义公会温穆端敬崇文玉圣张皇后。后加同事。本汉军，上命改同家事，入满洲。后族台旗自此始。子仪胜。祖PG 13。孝献皇后，动二世，内大臣二硕女。年18入仕，上眷之。特后，宠观后宫。顺治13年8月，立为贤妃。12月，晋皇。贵妃，行册立礼，颁赦。上皇太后徽号，二硕本以军功授义等。金奇尼哈藩，进3等伯。17年8月，薨，上辍朝5日。追谥。孝献庄和至德宣仁温惠端敬皇后。上亲制形状，略曰：后而进巡礼，是皇太后，奉养甚。至，左右驱走，皇太后安之。是正，承系后新居，是饮食服御。躯体往不息。正反必宴，必迎问寒暑，亦少，则曰：陛下。归晚，体的无倦耶？去聚餐，恭敬之，命共餐，则辞。正直。庆典，举数觞，必戒事者，事无过誉，终夜居其事。正圣风。是，夜分，未尝不侍策。朱曹循吏张报，正折治之，后曰：此虽奉行臣法，安知无当更张，或有他故？奈何乎之？令同。月，起谢，不敢干政，览庭验书，握笔未忍下，后问事书。安所云，正欲之，则泣曰：诸辟皆于无知，岂尽无冤？宜求。可今幼者全活之。大臣偶得罪，正或不乐，后者请继微详察。正偶免朝，则见无倦情。日讲后，语言章句大义，则喜。偶疑望，则见当福音末时，搜受清其社，则见
无以万。邦养弼之身，轻于池纣。偶有未称旨，正或加乔让，使犹自民无过，即闻将后托簪事，即有疑辩者，但引咎自责而已。后至节俭，不用金玉。宋四书即义以足业，习书为九及经。正欲以禅学，参究若有所省。后出殡，皇太后使问安否，必对曰：安，极甚。朕及今后，诸妃平还视之。后曰：吾待将不起，此中臣定，一魔所苦，独不及酬皇太后继陛下恩万一。切莫，陛下宜自爱。为皇太后必伤道，奈何？既又令以诸王赋诗贫乏，附属左右无以真力务敛。末后，皇太后哀之甚，形状数千言，又命大学士金之俊别作传。是岁，命秋宴庭决。PG 14。从后至也。12朔以前卒，后世父罗硕、授一等阿斯哈尼哈番。即上崩，遗诏以后丧祭于礼为罪己之一。康熙2年，合葬孝陵，主不复庙，岁时配食享殿。子仪生3月而伤，未命名。珍妃，动2世，一等阿达哈哈番8度女。训世祖，圣祖追，封为皇考珍妃。淑惠妃，博尔济吉特氏，孝惠皇后妹也。顺治11年，册为妃。康熙12年，尊封皇考淑惠妃。妃最老寿，已52年。10月薨。同时尊封者，号奇特博尔济吉特氏为恭敬妃，阿爸该博尔济吉特氏为端顺妃，皆摩所出。动2世为宁可妃，在世祖10号。庶妃，子仪福全。右客妃，10世，滦州人，吏部侍郎生女。世祖常选汉官女备6宫，妃与焉。居永寿宫。康熙6年薨，圣祖追封皇考克妃。又在3妃前，世祖庶妃有子女者，又有8人，木刻图示。子永干8岁伤，8世；子扭扭为世祖长子，2岁伤，女2。16岁伤，17岁伤，陈氏；子仪长宁，唐氏；子仪其寿。7岁伤，钮氏；子仪隆喜，杨氏；女仪下嫁纳尔杜，乌苏氏；女仪8岁伤，那喇氏；女仪5岁伤。内大臣噶布喇女，圣祖孝成仁皇后，贺舍李氏，辅政大臣。一等大臣索尼孙领世熙4年7月，册为皇后。13年5。PG 15。月丙寅，生皇2子允仁，即于是日崩，年22。谥曰仁孝皇。后20年，葬孝东陵之东，即景陵也。雍正元年，改谥甘隆，嘉庆累家谥，曰孝成公肃正惠安和书议克敏立天香圣仁皇。后子2，陈佑4岁伤，允仁。孝昭仁皇后，钮祜禄氏，一等宫2婢龙女。初为妃。康熙16年8月，册为皇后。17年2月丁卯，崩。20年，与仁孝皇后同葬。上每夜孝陵，哲陵仁孝，
孝昭两后临殿坠。乾隆嘉庆累家事，曰孝昭进书明惠镇和安裕端木钦天顺圣仁皇后。孝义仁皇后同家世，一等宫同国为女，孝康章皇后侄女也。康熙16年为贵妃，20年晋皇贵妃。28年7月，病笃，册为皇后。翌日甲辰，崩。谥曰孝义皇后。世东，藏人。孝昭两后之次。雍正、乾隆、嘉庆累家事，曰孝义温承端。人羡慕和克慈惠奉天左圣仁皇后。女遗孀。孝恭仁皇后乌雅氏，护军参领威武女。后世圣祖。康熙17年10月丁酉，世宗生。18年为德嫔。20年晋德妃。世宗即位，尊为皇太后，拟上徽号曰仁寿皇太后，位上册。雍正元年5月辛丑，崩，年64。葬景陵。上谥曰孝恭宣惠。温肃定御慈纯钦穆赞天成圣仁皇后。子三，世宗允祚之。允祚6岁伤。女三，其二伤，一下嫁顺安延。晋闵皇贵妃张家氏。世圣祖为妃。康熙38年薨。谥曰闵妃。雍正初，世宗以其子怡亲王允降贤，追晋封妃幼。生女二，下嫁苍津，多尔济。PG 16。定妃万留哈氏。世圣祖为嫔。世宗尊为皇考定妃。就养。其子吕亲王允陶邸。高宗朝，岁时服蜡，折迎入宫中上寿，然为晋尊封。薨年97。通平那喇氏。世圣祖为贵人。雍正2年，世宗以其续喀尔喀郡王策棱公，尊封。乾隆9年薨。子二，万甫5岁伤。允赞2岁伤。女一，敦仪皇贵妃，瓜尔佳氏。世圣祖为和妃。世宗尊为皇考贵妃。高宗尊为皇祖温惠皇贵太妃。乾隆33年薨，年80。6。谥曰敦仪皇贵妃。葬景陵侧皇贵妃原寝。女遗孀。圣祖。朱妃，妃薨最后。乾隆初，同时尊封者，可惠皇贵妃，同家世，孝义皇后妹。世圣祖为贵妃。世宗尊为皇考皇贵妃。高宗尊为皇祖寿齐皇贵太妃。薨，谥曰可惠皇贵妃。顺义密太妃王氏。初为密嫔。自密妃尊封。子三，允爬、允禄、允谢8岁伤。纯玉琴太妃陈氏。初为秦嫔，自秦妃尊封。子仪允礼。襄平高氏。自贵人尊封。子仪允一。女遗孀。景嫔色鹤图氏。自贵人尊封。子仪允护。敬嫔石氏。自贵人尊封。子仪允琪。熹嫔陈氏。自贵人尊封。
字仪允喜，穆平，陈氏。自贵人卒后追尊封，字仪允密。其卒于康熙中即虽下逮雍正、乾隆而未尊封者，又有温熹贵妃、钮祜禄氏、孝昭皇后妹。字仪允是我女仪商，惠妃、那喇氏。子二，陈庆、商、允之。以妃，郭洛罗氏。当圣祖崩时，妃方病，以4人于软榻一丧所，出太后前，世宗见。PG 17之，又傲，世宗为节则宫监。子三，允齐、允堂、允资、允义。12岁伤。容妃，马家氏。子五，陈瑞，为圣祖长子，4岁伤。赛因察浑、长华、长生皆伤，允止。女仪下嫁乌尔衮。陈妃，代家氏。子仪允右氏。子仪允嗣。嫔妃，贺舍李氏、孝成。皇后妹。子仪允继、商。端嫔，董氏。良妃，女仪商。贵人，赵家氏。女仪下嫁噶尔臧。郭洛罗氏，以妃妹。子仪允耀、商。女仪下嫁敦多布多尔济。元氏，女仪下嫁孙承。允陈氏，子仪允苑、商。庶妃，钮祜禄氏，女仪张氏。女二，王氏，女仪刘氏，女仪皆商。世宗孝敬献皇后乌拉那拉氏，内大臣费扬谷女。世宗为皇子，圣祖册后为嫡福晋。雍正元年，册为皇后。9年9月己丑，崩。时上病出月，欲亲临寒敛，诸大臣见旨。上谕曰：皇后自垂髫之年，凤凰考命，作配正宫。节礼以来40余载，孝顺恭敬，始终一致。正调理今年，今始全月，若亲临丧次，触景增悲，非摄养所宜。但皇后丧事，国家典仪虽备，而政礼数未周，权衡轻重，如何使情文兼进，其具意以闻。诸大臣亦以明会典皇后丧无亲临祭奠之礼，令皇子昭系殿御祭，立可遣官启庭清殿，从之。是孝敬皇后。及世宗崩，合葬太陵。乾隆、嘉庆累家事，曰孝敬公和义顺昭惠庄肃安康左天意。圣献皇后。孝圣献皇后，钮祜禄氏，4品典仪陵柱女。后年13，谥世宗前邸，号格格。康熙50年8月庚午，高宗生。雍正中，封熹妃，敬熹贵妃。高宗即位，以世宗遗命，尊为皇太后，居慈宁宫。高宗视太后孝，以天下养，为易经经手家法，重国体。太后偶言顺天府东有废寺当重修，上从之。即诏宫监谕。PG 18汝等常侍圣祖，积曾见昭圣太后当日令圣祖修盖庙宇。嗣后，当奏旨，宫监引务真安妮入内，导太后递入仓正门谢恩，上屡戒之。上每出巡幸，折奉太后以行，南巡者3，
东巡者3，幸五台山者3，幸中州者1。叶孝陵、显木兰，遂必至焉。欲万寿，律王大臣奉商称庆。乾隆16年60寿，26年70寿，36年8十寿，庆典以赐嘉龙。先期日进寿礼99。先以上亲制诗文、书画、四则如意、佛像、官服、簪饰、金玉、犀象、玛瑙、水晶、玻璃、珐琅、乙顶、细器、书画、绮绣、碧帛、花果、珠外国珍品靡不具备。太后为天下母40余年，国家全盛，亲见岑玄。42年正月庚寅，崩，年86。葬太陵东北，曰太东陵。初尊太后，上徽号。国有庆，吕家上，曰崇德慈宣康惠敦。和御寿纯喜公义安琪宁玉皇太后。祭葬，上谥。嘉庆中，在家。谥曰孝圣慈宣康惠敦和成徽仁穆敬天光圣献皇后。子仪高宗敦肃皇贵妃，年氏，巡抚霞陵女。世宗前邸，为侧福晋。雍正元年，封贵妃。3年11月，妃病笃，晋皇贵妃。病愈妃。病如不起，礼仪是皇贵妃例行。妃薨于月，妃兄根尧得罪死。谥曰敦肃皇贵妃。乾隆初，从葬太陵。子3，福仪、福惠、福佩皆商。女仪亦商。纯壳皇贵妃，耿氏。世宗前邸，为格格。雍正间，封玉嫔，敬玉妃。高宗时，吕家尊为玉皇贵太妃。乾隆49年 ，PG 19，薨，年96。谥曰纯壳皇贵妃。葬妃元寝，为诸妃上。子仪、弘昼。世宗诸妃，又有齐妃、李氏。世宗前邸，为侧室福晋。雍正间，封齐妃。子3，弘盼、弘云，皆商。弘时，女仪下。贾兴德。谦妃，刘氏。世宗前邸，号贵人。雍正间，封谦嫔。高宗尊为皇考谦妃。子仪弘氏。茂嫔，宋氏。世宗，号格。雍正初，封茂嫔。女儿，皆商。高宗孝贤纯皇后，副察事、察哈尔总管李荣宝女。高宗为皇子。雍正5年，世宗册后为嫡福晋。乾隆2年，册为皇后。后宫简，平居以通草绒花为饰，不遇珠翠。岁时以鹿膏整容制，为荷包镜上，仿先世冠外一制，是不忘本也。上甚重之。13年，从上东巡，还毕，3月乙未，后崩于德州州刺，年37。上身痛，兼承还京师，病于长春宫，服缟素12日。初，皇贵妃高家氏薨，上谥以惠贤，后在册，曰无他。日期矣，孝贤，可乎？至是，上遂用为氏，并致数碑赋，曰：义何以守乾坤？
师何以守官虽？为人伦之一始，故天力之与其。念义后之作配，念2年而于斯。痛一旦之永绝，革阴阳而莫之。习皇考之命偶，用论德于名门。比求与而师早，定家礼于卫兵。在清宫而养德，及至捆而书生。纵糟糠之未立，时同甘而共兴。乃其正位昆宁，客赞前清。奉辞为之温庆，为九卿之仪行。克俭于家，原始骚品而欲俭；克勤于邦，义之教。与而克勤，皆与命之不成息，痛原敌之连气。至黯然以内伤息，遂渺尔而长视。辅诸子如一出息，岂彼此之分事？之乖喘之迭，构息，谁不增夫怨风心？况故与之伤道息，更黄亮而切意。PG 20。上强欢以相慰息，每尽情而至泪。至泪息泪滴精，劳促归尘。息变故遭。登画舫强欢息欢匪心。欲当春而起佩，随雨驾以冬。临鲍卿及西念访西城敌余，游陆河西还内朝。去内朝西时位。己至谢后西愿魔矣。切自由西不可追，论生平西定于此。应与行西南去一，居乎乎西如有失。对贫强西想方行，故何尽西。廉若直。望乡浦西河先卒，求北海西伐神树。寻丧夷西创突然。力斩秦西士孝贤。思夷徽之末尽西，具两心昌而增。自知能宣。褒四德而守出西，为庶几其可传。今时序之代谢息，借时寻而训如。痛惜成就物而易出。亦有时而赞米兮，炫处序而唏嘘。信人生之如梦兮，了万事之皆虚。呜呼，悲莫悲兮生别离，诗。内谓兮属与随。入书房兮去寂，披凤卧兮空垂。春风秋月兮静。于此意，夏日冬夜兮之复何时？17年，葬孝陵兮圣水域，后即于此起御陵焉。嘉庆，道光累家世，曰孝贤陈正敦穆仁惠徽公康顺辅天昌圣纯皇后。子2，永敛、永从。女2，义商，夷下嫁色布腾巴尔朱尔。皇后乌拉那拉氏，左领那尔部女。后世高宗前邸，为侧室福晋。乾隆2年，封贤妃。10年，晋贵妃。孝贤皇后崩，晋皇贵妃，设6宫侍。15年，册为皇后。30年，从上南巡。至杭州，武上旨，后简发，上议不议，令后先还京师。31年7月甲午，崩。上方姓木兰，命丧仪氏皇贵妃。自是岁不复。立皇后。子2，永基、永景。女夷商。43年，上东巡，有经从善者，上书，首级见处，赐为立后。上因谕曰：那拉是本正清宫时皇考所赐册事福晋孝贤皇后崩后，
循序晋皇贵妃。越3年，立为后。其后自获过千。PG 21。朕忧容如故。国俗既简发，而竟悍然不顾，朕犹包含不行废斥。后以并薨，只令减其遗文，并未消其位号。朕处此人质亦尽。况自是不复继立皇后。从善乃欲朕下诏罪己，朕有何罪当自责？乎！从善又请立后，朕春秋60有8，岂有复侧中宫之理？下行在王大臣亦从善罪，作斩。孝仪纯皇后，为家事，内管领卿太女。世高宗为贵人，封令嫔，累晋令贵妃。乾隆25年10月丁丑，仁宗生。30年，晋令皇贵妃。40年正月丁丑，薨，年49。谥曰令义皇贵妃，葬圣水域。60年，仁宗立为皇太子，命册赠孝仪皇后。嘉庆，道光累家事，曰孝仪恭顺康裕慈仁端克敏哲义天育圣纯。皇后后加卫士，本汉军，抬入满洲旗，改为家事。子嗣永、陆、商、仁宗、永龄，其一商，未命名。女二下嫁拉旺多尔，即札兰太。惠贤皇贵妃，高家氏，大学士高宾女。是高宗前邸，为侧。是福晋。乾隆初，封贵妃。薨，谥曰惠贤皇贵妃。葬圣水域。纯惠皇贵妃，苏家氏。是高宗前邸。即位，封纯嫔。累晋。纯皇贵妃。薨，谥曰纯惠皇贵妃。葬御陵侧。子仪永荣。女仪下嫁福隆安。庆恭皇贵妃，陆氏。初封庆嫔。累晋庆贵妃。薨。仁宗以长寿妃抚育，追尊为庆恭皇贵妃。哲敏皇贵妃，富察氏。是高宗前邸。雍正13年，薨。干隆初，追封哲妃，晋皇贵妃。谥曰哲敏皇贵妃，葬圣水域。子 PG 22。一永皇，为高宗长子。女仪商。舒家皇贵妃，今家氏。是高宗前邸，为贵人。乾隆初，封嘉妃，晋嘉贵妃。薨，谥曰舒家皇贵妃，葬圣水域。子嗣永、永璇、永兴，其一商，未命名。婉贵太妃，陈氏。是高宗前邸。乾隆间，自贵人累晋婉妃。嘉庆间，尊为婉贵太妃。寿康宫位居首。薨，年92。隐贵太妃，巴陵氏。亦自贵人累晋隐贵妃。尊为隐贵太妃，亦居首。康宫。薨，年70。贵人西陵觉罗氏、博士，皆自常在晋尊为贵人。晋太妃。富察氏。是高宗为贵人。逮道光时，犹存。宣宗尊为皇祖晋太妃。高宗诸妃有子女者，新贵妃，代家氏，总督纳苏图女。女二皆商。于贵妃，
科里叶特氏，子仪永琪。淑妃叶赫那拉氏，子仪商，未命名。敦妃汪氏，常吃宫必死，上命将。为嫔。未几，复封。女仪下嫁封生阴德。又有容妃何卓氏，回部台及何札赖女。初入宫，号贵人。累晋为妃。薨。仁宗孝淑睿皇后，喜塔腊氏，副都统、内务府总管和尔京。儿女。仁宗为皇子，乾隆39年，高宗册后为嫡福晋。47年8月甲戌，宣宗生。仁宗受禅，册为皇后。嘉庆2年2月，戊寅，崩，谥曰孝淑皇后，葬太平御，后即于此启昌陵焉。道 PG 23。光，咸丰累家氏，曰孝淑端和仁庄慈义敦裕昭肃光天佑圣睿皇后，子仪宣宗。女二，义商，仪下嫁马尼巴达喇。孝和睿皇后，钮祜禄氏，礼部尚书公阿拉女。后世仁宗前弟，为侧室福晋。仁宗即位，封贵妃。孝淑皇后崩，高宗敕矣。后继位中宫，先封皇贵妃。嘉庆6年，册为皇后。25年8月，仁宗性热合崩，后传旨令宣宗嗣位。宣宗尊为皇太后，居寿康宫。道光29年12月甲戌，崩，年74。宣宗春秋。乙高，方有疾，居丧哀悔。30年正月，崩于圣德堂丧次。咸丰3年，葬后昌陵之西，曰昌西陵。初尊皇太后，上徽号。国有庆，累加上，曰恭慈康裕安城庄会受喜崇其皇太后。逮崩。上士。咸丰兼家事，曰孝和恭慈康裕安城清顺仁正应天熙圣睿皇后。子二，绵凯、绵欣。女仪商。恭顺皇贵妃，钮祜禄氏。嘉庆初，选入宫，为如贵人。累晋如妃。宣宗尊为皇考如皇妃，居寿安宫。文宗尊为皇祖如皇贵太妃。薨，年74，谥曰恭顺皇贵妃。子仪绵于。女二，商。和玉皇贵妃，刘家氏。是仁宗前弟。嘉庆初，封贤妃。晋贤贵妃。宣宗尊为皇考贤喜皇贵妃。薨，谥曰和玉皇贵妃。子一，未命名，商。女仪下嫁所特纳木多不斋。仁宗诸妃有子女者，华妃、侯家氏。是仁宗前弟。嘉庆初，封银嫔，改晋封。女仪商。简嫔、关家氏、训嫔、沈家氏，皆是仁宗前弟，号格格。嘉庆初，追封。女各一，皆商。PG 24。仁宗平御至宣宗朝尊封者，又有信妃、刘家氏、恩嫔、乌雅氏、荣嫔、梁氏，皆自贵人境。安嫔、苏完尼瓜尔家氏，字常在晋。
宣宗孝穆成皇后，钮祜禄氏，户部尚书，一等子不言达赖。女。宣宗为皇子，嘉庆元年，仁宗册后为嫡福晋。13年正月戊午，薨。宣宗即位，追册谥曰孝穆皇后。初葬王左村，怡保。华玉以地宫进水，在仪龙泉域，后即于此起墓陵焉。咸丰初，上士。光绪兼家事，曰孝穆温厚庄肃端沉克惠宽亲服天育圣臣。皇后。孝圣成皇后，同家世，三等承恩公淑名阿女。宣宗为皇子。嫡福晋薨，仁宗册后继嫡福晋。宣宗即位，立为皇后。道光13年4月己巳，崩，谥曰孝圣皇后，葬龙泉域。咸丰初，上士。光绪兼家事，曰孝圣敏肃哲顺和义承惠敦克西天仪圣成皇后。女仪商。孝全成皇后，钮祜禄氏，二等侍卫，一等南夷陵女。后世。宣宗册全平，累晋权贵妃。道光11年6月己丑，文宗生。13年，晋皇贵妃，设6宫侍。14年，立为皇后。20年正月壬寅，崩，年33。宣宗钦定谥曰孝全皇后，葬龙泉域。咸丰初，上士。光绪兼家事，曰孝全慈敬宽仁端。安惠陈敏福。天笃圣成皇后。子仪文宗。女二，义商，夷下嫁得穆楚克扎。补。孝敬成皇后，博尔济吉特氏，刑部员外郎花良阿女。后世。宣宗为晋贵人。累晋晋皇贵妃。孝全皇后崩，文宗方10岁，妃。PG 25。抚育有恩。文宗即位，尊为皇考康慈皇贵太妃，居寿康宫。咸丰5年7月，太妃病笃，尊为康慈皇太后。月9日庚午，崩。年44。上士，曰孝敬康慈弼天府圣皇后，不系宣宗室，补。父庙。葬穆陵东，曰穆东陵。穆宗即位，父庙，家事。光绪。宣统累家事，曰孝敬康慈义昭端惠庄仁和圣弼天府圣成皇后。子三，义刚，义继，义。女仪下嫁景寿。庄顺皇贵妃，乌雅氏。世宣宗为常在。晋灵贵人，累晋。灵贵妃。文宗尊为皇考灵贵太妃。穆宗尊为皇祖灵皇贵太妃。同治5年，薨，命王公百官持服1日，谥曰庄顺皇贵妃，葬穆东陵园寝。德宗朝，迭命增祭品，重规制，上亲议行礼。封3代，皆一品。子三，义义，交禄，义惠。女仪下嫁德辉。同贵妃，淑穆禄氏。世宣宗为同贵人。累晋同贵妃。父降贵人。文宗尊为皇考同嫔。穆宗累尊为皇祖同贵妃。女二。仪下嫁扎拉封阿，义商。宣宗诸妃有子女者，和妃、那喇氏。初以宫女子，世宣宗。
前邸。嘉庆13年，子义委身。仁宗特命为侧室福晋。道光初，封和平、晋和妃、祥妃、钮祜禄氏。世宣宗为贵人。晋嫔、副将。文宗尊为皇考祥妃。穆宗追尊为皇祖祥妃。子仪懿宗。女二懿商，仪下嫁恩纯。他无子女而受尊封者，嘉贵妃、郭嘉氏、陈贵妃、钮祜禄氏，皆世宣宗为贵人、晋嫔、副将。立咸丰、同治二朝晋封。常妃、贺舍李氏以贵人晋封，顺嫔、施其氏以常在晋封。恒嫔、蔡家氏、玉妃、上家氏、贵人李氏、纳氏以答应晋封。PG 26。文宗孝德显皇后萨克达氏，太常寺少卿傅太女。文宗为皇子。道光27年，宣宗册后为嫡福晋。29年12月乙亥，薨。文宗即位，追册谥曰孝德皇后。全暂田村，同治初，移晋安庄，宣葬定陵，上谥。光绪、宣统吕家氏曰孝德温惠。承顺慈庄客圣徽义恭天赞圣显皇后。孝贞显皇后，钮祜禄氏，广西右江道牧羊阿女。是文宗前邸。咸丰2年，封珍嫔，晋珍贵妃，立为皇后。10年，从信热。和11年7月，文宗崩，穆宗即位，尊为皇太后。是时，孝钦、孝贞两公并尊，诏职称母后皇太后、圣母皇太后，以别之。11月乙酉朔，上奉两太后御养心殿，垂帘听政。同治8年，内监安德海出京，山东巡抚丁宝桢以闻，太后立命诛之。12年，归正于穆宗。13年，穆宗崩，德宗即位，复听政。光绪7年3月壬申，崩，年45，葬定陵东浦祥寓，曰定东陵。初尊为皇太后，上徽号。国有庆、累加上，曰慈安端。康裕庆昭和庄敬皇太后。即崩，上谥。宣统家氏，曰孝贞慈安。裕庆和敬臣敬仪天作圣显皇后。孝钦显皇后，叶赫那拉氏，安徽徽宁池广泰道会真女。咸丰元年，后被选入宫，号懿贵人。4年，封懿嫔。6年3月庚辰，穆宗生，敬懿妃。7年，敬懿贵妃。10年，从信热和。11年7月，文宗崩，穆宗即位，与孝贞皇后并尊为皇太后。是时，仪亲王载元、正亲王端华协办大学士尚书肃顺等，以文宗遗命，称赞襄政务王大臣，善政，两太后患之。御史董元淳请两太后权理朝政，两太后召载元等入议，载元等议。本朝未有皇太后垂帘，难之。侍郎圣宝及大学士贾珍等书记至。PG 27。恭亲王亦留守京师，闻丧奔赴，两太后为延载元等善政状。9月，
奉文宗丧还京师，及下诏罪载元、端华、肃顺，皆致死，并罢黜诸大臣欲赞襄政务者，授议议政王。以上指命王大臣。条上垂帘典礼。11月乙酉朔，上奉两太后御养心殿，垂帘听政。谕曰：垂帘非所乐为，唯以时事多艰，王大臣等不能摩所秉承，是以孤允所请。赐皇帝典学有成，即行归正。自是日照议政。王、军机大臣同入队，内外章奏，两太后揽泣，王大臣拟旨。翌日进城。月定，两太后以文宗赐同到堂小喜前时，仍以上旨。班氏炫用御史徐启文奏，令中外臣工于时事阙诗，直言无隐。用御史中配贤奏，欲重节俭，重名器；用御史辩保帝奏，欲言赏罚，肃吏治，慎荐举。命内直翰林及前史帝王正至及母后垂帘事迹，可为法界者，已尽。同治初，寇乱未泯，兵连不解。两太后同心求治，登进老臣，以任将帅，越、碾荡平、滇、陇。鉴定。12年2月，归正于穆宗。13年12月，穆宗崩，太后定册立德宗，两太后复垂帘听政。谕曰：今皇帝少臣大统，尚在冲陵，时事艰难，不得以垂帘听政。万己宗理，萧干不皇，省当民生多促，各省水旱。平人。中外臣工、九卿、科道有言事之责者，于用人行政，凡诸政事当举，与时事有弊而又时能见施行者，详细敷奏。治敦。节俭，趋浮华，以使自宫中，耳目完好，福利分华，一切不得上进。封疆大吏，当勤求闾阎疾苦，加益抚恤，轻宋玉，勤缉捕，办政击鼓，敕有司实力奉行，并当整饬营伍，修民伍。备选任贤能目令，与民修习。用御史陈仪奏，处南书房行。奏侍讲王庆祺，用御史孙凤祥等奏，处总管内务府大臣贵宝。PG 28。文熙又罪攻坚之不法者，数3人，杖4人。一时公府整肃。光绪5年，葬穆宗惠陵。吏部主事吴可独从上陵，自杀。刘书起降明旨，以将来大统归穆宗4子。下大臣王义奏，王大臣等请吴庸义、尚书徐同等，侍读学士宝庭、黄体芳、司业章之动，御史李端芬，皆别书臣所见。谕曰：我朝为民定处位，可独所请，与家法不合。皇帝受穆宗付托，将来慎选元良、纂臣统序，其继大统者为穆宗4子，守祖宗之臣宪，是天下已无。思皇帝必能善体此意也。6年，太后不遇，上命诸督府见医治疾。8年己月，孝真皇后既崩，太后独当国。10年，法兰西侵越南，太后则公卿。王毅等因循遗物，罢之，更用李亲王士铎等，并御军机处。遇紧要事件，与纯亲王议商办。
庶子甚欲，西征，御史赵耳。训各书言纯亲王不宜参与机务，谕曰：自垂帘以来，魁度10是不能不用亲藩进参机务。欲令议议与军机大臣会商事件。本专指军国重事，非概令语文。议议在祀恳辞，欲以祀皇帝亲。朕在降谕旨，使暂时奉命。此中委屈，诸臣不能尽之也。是年，太后50万寿。11年，法兰西约定。纯亲王议议建议设海军。13年夏，命会同大学士、直隶总督李鸿章巡阅海口，遣太监李莲英从。莲英是太后，颇用事。御史朱一新以各直审水灾，奏请修审。辞及莲英，太后不议，则一新复奏。一新复奏，言鸿章据州营。王辞之，莲英臣以行，遂使将立营者误为王州。太后结王。王遂对曰：无知。遂处一新。PG 29。太后命以次年正月归正，纯亲王议议及王大臣等奏请太后。训政数年，德宗议力肯再三，太后乃许之。王大臣等调上训政。典礼命如一行，请上徽号，兼不许。15年，德宗行婚礼。2月己卯，太后归正。御史图人手书请太后归正后，人批览章，奏裁决施行。太后不可，谕曰：垂帘听政，本万不得已之举。申公远见前代刘弼，特敕及时归正。归正后，为纯亲王丹。贤具奏，暂须尽达。纯亲王密臣，出裁大政，军国重事，定审可以秉承，并非者为典常，使训政永无抵制。因斥人手，乖谬夺官。同治间，穆宗义修圆明园，奉两太后居之，是未行。德宗以万寿山大报恩延寿寺，高宗奉孝圣献皇后3次助离于此，命弃置，被太后临幸，并更亲一园为颐和园，太后许之。既归正，奉太后祝焉。岁10月10日，太后万寿节，上律王大臣祝谷，以为常。16年，纯亲王议议薨。20年，日本侵朝鲜，以太后命起恭亲王议。是年，太后60万寿，上请在颐和园受贺。仿康熙、乾隆间成立，自大内至元，闭路所经，设彩棚金坛，举行庆典。朝鲜军事急，以太后命罢之。24年，恭亲王议薨。上侍太后瑾，朝廷大震，必请命乃行。故以国事日非思，变法救亡，太后亦不畏然，积相佐。上启以9月奉太后幸天津。阅兵，俄言为太后将乐兵废上，又未有谋为颐和园节太后者。8月丁亥，太后具自颐和园还宫，复训政。以上有疾，命居营。台养阿。25年12月，立端郡王载一子朴俊继穆宗为皇子。26年，议和权势起，载一等信其数，言于太后，谓为 PG 30。
一名纵令入京师，及杀德意志使者克林德及日本使馆书记，为使馆。德意志、澳大利亚、比利时、日斯巴尼亚、美利坚、法兰西、英吉利、意大利、日本、荷兰、俄罗斯10国之师来侵。7月，逼京师。太后律上出自德胜门，到宣化、大同。8月，驻太原。9月，至西安。命庆亲王奕匡、大学士总督李鸿章与各国议和。27年，各国约成。8月，上奉太后发西安。10月，驻开封。时端郡王载一以避议和权得罪废，普郡以公贤出宫。11月，还京师。上人居瀛台养阿。太后屡下诏，母子一心，力行新政。32年7月，下诏预备立宪。34年10月，太后有疾，上即议增具。壬申，太后命寿。醇亲王载封摄政王。癸酉，上崩于瀛台。太后定册立宣统皇帝，即日尊为太皇太后。甲戌，太后崩，年74，葬定临龙福寺。2年5月，御史潘敦衍因岁汉上言，请更定谥号，为后崩。在穆宗生暇100日内，道路传闻，或称伤悲至极，或云绝力陨生。其节不彰，何以位在天之灵？何以复照民之望？太后以其言，无惧，斥为谬妄，夺官。5年3月，合葬惠陵，上谥宣统家。谥曰孝哲嘉顺淑圣贤明公端献天张圣义皇后。淑圣皇贵妃，富察氏。穆宗立后，同日封惠妃、晋皇贵妃。德宗即位，以两太后命，封为敦仪皇贵妃，晋敦仪荣庆皇贵妃。光绪30年，薨。谥曰淑圣皇贵妃。庄和皇贵妃，阿鲁特氏，大学士塞上阿女，孝哲义皇后姑也。谥穆宗为寻嫔，敬妃。光绪间，敬贵妃。宣统皇帝尊为皇考寻皇贵妃。孝定景皇后崩位于月，妃薨。谥曰庄和皇贵妃。敬义皇贵妃，贺舍李氏。谥穆宗，字平敬妃。光绪间，敬贵妃。PG 31。宣统间，累进尊封。荣惠皇贵妃，西陵觉罗氏。谥穆宗，字贵。人敬嫔。光绪间，敬妃。宣统间，累进尊封。德宗孝定景皇后，叶赫那拉氏，都统贵祥女，孝钦显皇后侄女也。光绪14年10月，孝钦显皇后为德宗聘焉。15年正月，立为皇后。27年，从幸西安。28年，还京师。14年，宣统皇帝即位，称兼挑母后，尊为皇太后。上徽号曰隆裕。宣统3年12月戊午，以太后命逊位。月2年正月，甲戌，崩，年46。上谥曰孝定隆裕宽惠圣哲协天宝圣景皇。后合葬崇陵。
端康皇贵妃，他拉氏。光绪14年，选为景嫔。20年，晋景妃，以女帝珍妃武太后，同降贵人。21年，人封景妃。宣统初，尊为监挑皇考景贵妃。逊位后，晋尊封。遂甲子，薨。克顺皇贵妃，他拉氏，端康皇贵妃女帝。同选为珍嫔。晋珍妃，以武太后，欲择其席上奢华，屡有启请，降贵人。余年，人封珍妃。26年，太后出巡，审于景。27年，上还京师。追晋皇贵妃，葬西直门外，移赴崇陵。追晋尊封。宣统皇后，郭伯乐氏，总管内务府大臣荣元女。逊位后，遂壬戌，册立为皇后。淑妃，额尔德特氏。同日册封。论曰：世祖、圣祖皆以冲陵建作，孝庄皇后，创业之难。而庶委求之主，正出王大臣，当时无见垂帘之意者，因忧其甚，遂定中原，克抵于生平。及文宗末造，孝贞、孝钦两皇后公收。正丙，内有贤王，外有名将相，削平大难，弘赞忠心。不幸墓。PG 32。宗即是孝贞皇后崩，孝钦皇后听政酒，稍稍迎离宫，修庆典。是圣祖奉孝庄皇后，高宗奉孝圣皇后不逮时之一，而事故切切。然有私议者，外侮谍臣，灾尽屡见，非其实也。不幸与得宗义，止不协，一击而起戊戌之争，再击而成庚子之乱。晚乃一异变。法处天命之难成，察人心之将患，而欲救之以立宪，百端病。举政极民烦，领土未干，国不遂改。宗一代之兴亡，系于公。为呜呼！岂非天灾？岂非天灾 ？PG 33。列传2。诸王1。景祖诸子。武功郡王李敦孙色勒会哲郡王额尔衮宣献郡王斋堪。克功贝勒塔察偏谷。显祖诸子。陈义勇壮贝勒木尔哈其子襄敏贝子兀达海庄亲王舒尔哈。其子阿敏正县亲王济尔哈朗晋定贝勒费扬武阿敏子温简贝。子固尔马辉。固尔马辉子郑国襄敏公瓦三济尔哈朗子简纯亲王济杜甫。国武襄公巴尔堪。济杜子简亲王喇布简修亲王雅布从孙简仪亲王。德佩巴尔堪子府。PG 34。国襄敏公巴塞费扬武子上善会县贝子父喇塔舒尔哈其孙。辅国公品吉札。喀纳镇国公品吉屯骑镇国将军洛托通达郡王雅尔哈齐。笃义刚果贝勒巴雅拉。有名诸藩，分封而不息土，列爵而不临民，实禄而不治世，史称其至善。亲兴，诸子弟旦称台吉、贝勒，既乃一名见亲。郡王，而次以贝勒、贝子，又次以公爵，复别为不入8邑一广。下此则有将军，无中尉，又与民小邑，诸王分。
盖所以存国。俗而等杀既多，平不息土，而其封号但与家民，不加郡国，市民为友善。然内乡正本，外领师干，与民所谓不临民，不治。是者乃绝相反。国初开创，制封牧语，以百战定天下，一诸王室雍。康熙间出讨三藩，胜负互见，而促抵荡平之机。其后行师西北，仍以诸王点兵。雍正、乾隆亮案之使，重臣翟逵，亦领以诸王。嘉庆初，以亲王为军机大臣，未几，以非祖制罢。穆宗见作，辍赞襄之命，而设议正王，寻人改职书廷。自是襄言，原及纪年，亲贵用事，以摄政使，以摄政中。论者未有天焉，臣一代得失之灵也。今用诸实力，以皇子为宗，子孙袭爵者从焉，子孙别有功，积复立爵者亦从焉。其爵是，备书之；其爵不是，则具详于表。表曰皇子，传曰诸王，亦互文以见一焉。自公以下，别被除败。PG 35。具有事实者，及书宗登追列高位著名机者，皆散与诸臣相次。清剿名师，宗子与庶姓并用，通前史之力以存其实也。景祖五子，一皇后生显祖，诸子，武功郡王李敦，惠哲郡王额尔衮，宣县郡王斋堪，克功贝勒塔察偏古，皆不详其母氏。武功郡王李敦，景祖第一子也。赵祖而下，世系始降，是继位备，嗣传至兴祖。兴祖六子，长、德士库，次流产，次所长阿，次景祖，次包朗阿，次宝石，号宁古塔贝勒。景祖承赵祖旧业，居赫图阿拉，德士库居觉尔察，流产居阿哈河洛，所长阿居和洛噶善，包朗阿居尼马喇，宝石居张甲，环赫图阿拉而成，近者5里，远者20里，互相。宝石子阿哈那沃季格与董鄂部长克哲巴言有系，屡来亲。所长阿子吴泰，哈达万汉序也，起源于哈达，攻董鄂部，取数寨，董鄂部兵乃不复至。宁古塔亦自此稍弱。及太祖兵起，德士库、流产、所长阿、宝石等子孙继其英武，屡遇加害，其后亦强大。谋始及所长阿、宝石子孙皆从攻战，包朗阿云孙拜山有功。自有传。帝业继承，景祖诸兄弟追封皆未及。李敦生而英勇，景祖讨平朔色纳，奈乎二部，李敦公罪，号曰巴图鲁。太祖兵起，李敦卒久矣。太祖既定东京，葬景祖、显祖于阳鲁山，以李敦陪葬。崇德4年8月，晋封武功郡王，配享太庙。子辈何其，太祖伐明，攻广宁，留守辽阳。孙色乐，是太祖，受牛鹿而征。是太宗，自16大臣进8大臣，受镇蓝旗固山而征。从太宗为大凌河，君城南，屡击败民兵。又从太宗略宣府，
大同，与贝勒德格类入毒10口，败明。PG 36，兵于长安岭，攻赤城，克其服。寻作事，将镶黄旗梅勒而征。崇德初，从伐朝鲜，朝鲜国王李宗遣妻子入江华岛，走保南汉。山城，欲亲王多夺为之急，朝鲜将复原，色勒与甲喇而征阿尔，今即败之。奋兵攻江华岛，色勒率右翼兵渡海，越敌舰，进越。登岛，破其守兵，的宗妻子。宗继将，论功，授牛录章京士职，兼吏部右参政。顺治元年，擢内大臣。录李敦诸孙袭赖、阿济、赖、阿赖等，并授拜他喇布勒哈番、色勒敬一等阿斯哈尼哈番，在晋2等金旗尼内大臣。卒，是秦可。阿赖子及哈里，自有传。哈番，擢领事。会哲郡王额尔衮，景祖第2子。顺治10年，追封谥，配享太庙。宣县郡王斋堪，景祖第3子。当族人与太祖构难，斋堪与额尔衮皆不与。顺治10年，追封谥，配享太庙。克攻贝勒塔察偏谷，景祖第5子。顺治间，追封谥。天聪9年，赵德士库等子孙以觉罗为氏，系红带。乾隆40年，赵国使馆李敦等传列诸臣之首，以别于宗室诸王。显祖5子，宣皇后生太祖，庄亲王叔尔哈齐，通达郡王雅。尔哈齐，既非那喇氏生笃义刚果贝勒巴雅喇，庶非李家氏生臣。义勇壮贝勒木尔哈齐。臣义勇壮贝勒木尔哈齐，显祖第2子。骁勇善战，美先登。宪政。遂已有从太祖伐折骸，留80人，被免甲者50，被铁甲者30，行略地。加哈人苏枯赖城部，直大水，潜湖密。PG 37，以告于是托莫河、张甲、把尔达、撒尔湖，借凡5城合兵御我。后少张金能古德持告，上出他道，伏御。上深入，遥望见敌兵800余，正浑河至于南山。包朗阿孙札清桑古里拒敌，解其甲受人，上喝之。木尔哈齐及左右沿部路，兀郡嘎从上驰进。敌阵，下马奋急，射杀20余人，敌渡浑河走。木尔哈齐复从上蹑敌后，至吉林崖，遥见敌兵15字旁进来，上去骤上鹰，引而呆，射其前至者，贯几翼。木尔哈齐复射一其一，于皆坠，牙死。上曰：今日以4人败800人，天助我也。木尔哈齐屡从征伐，赐号清巴图鲁，一言诚意。天命5年9月，卒，年60。上陵祭其墓。顺治10年，追封谥。子11，有爵者6，达尔察、兀达海、汉代、塔海、护士。塔、喇氏塔。达尔察、塔海、护士塔、喇氏塔皆封服国公。达尔察是刚毅，喇氏塔是克西。襄敏被子兀达海，
穆尔哈齐第4子，世太宗，授牛录章京。崇德元年，从睿亲王多尔衮伐明，攻沙河、南河及临明关，魏县并有功。3年，授刑部左参政。从贝勒岳托拜民兵开平，复携固山俄真贺洛会等拜民兵沙河、三河，又拜之浑河岸，至赵州。复攻山东，克临清、安丘、临淄，还赐密云，服4000余。5年，授镶白旗满洲梅勒额真。从攻锦州，夜掠信山、塔山。7年，擢刑部丞正。从伐明，分军略登州，未至先归，作夺服，或入关。顺治元年，从定京师，主李自成至延安，陈兵夜出，即破之。复从豫亲王多夺训江南。3年，又从讨苏尼特腾基司，拜土谢图汉、朔雷汉援兵。5年，携固山额真阿赖等戍汉中。累进爵，自3等辅国将军至备子。6年，携郑国公屯齐哈、辅国公巴布太代因亲王阿济格讨叛江乡。8年，摄都察院事。PG 38。11年，从郑亲王世子季度讨郑成功，中道即作，诏还。12年，卒，谥襄敏。兀达海子托克托惠，封郑国公。托克托惠子杨福，是圣祖。官黑龙江将军9，圣祖屡称之，命袭步入8分郑国公。卒，谥襄邑。杨福子3官保，圣祖褒其孝，即命继杨福属黑龙江将军。袭爵。汉代穆尔哈齐第5子，世太宗，与兀达海同授牛录章京。崇德6年，从上为嵩山，即破明总兵吴三桂、王普。7年，从贝勒阿巴泰伐明，攻冀州、河间、锦州，进克兖州，及军前守，兵不成正。顺治元年，从入关及李自成，又从多夺西征，破自成潼关。2年，与梅勒额真伊尔德率兵自南阳区归德，克州夷县4，渡淮克扬州，赐金25两，银1300两。3年，授镶白旗满洲固山额真，与贝勒伯洛逊杭州，进攻台州，及明鲁王。益海，分兵掠福建，攻分水关，破明唐王江师傅，入崇安，斩所至巡抚杨文英等，下兴化、漳州、泉州。5年，从贝子屯骑，将兵讨陕西乱回。乱定，与英亲王阿济格合军讨叛江乡。6年，从训亲王满达海克朔州、宁武，移师攻辽州，下长流、襄垣、榆社、武乡诸县。7年，授吏部尚书，镇蓝旗满洲固山额真。8年，调刑部。累进爵，自一等奉国将军至郑国公。9年，复调吏部。从定远大将军倪堪下湖南，倪堪战梅，作夺爵。12年，复授吏部尚书，加太子太保，授郑国将军品级。13年4月，作伊阿蒙弼，夺官爵。卒。汉代子海兰，
袭部西伦、松部图均封辅国公，海兰氏咳。后袭部西伦氏道敏，松部图氏怀斯。PG 39。庄亲王舒尔哈齐，显祖第三子，初为贝勒，非幽臣常侧目，特黑苦乌喇之虐，原来父。护尔汗纳其部，太祖令舒尔哈齐及贝勒主因、代善、诸将费英东、杨古立、长舒士3000人往迎之。夜因会军行，道有光，舒尔哈齐曰：吾从上行。兵履矣，未见此意，其非吉兆耶？欲还兵，主因、代善不可。至非忧，尽收还城屯寨500户而归。乌喇贝勒部战太发兵10000人，邀于路，主因、代善力战破之。舒尔哈齐以500人止山下，长舒、纳其部别将100人从焉。主因、代善既破敌，乃驱兵前进，绕山行，未能多斩获。尸骸，赐号达尔汉巴图鲁。记论长书。纳其部止山下不力战罪，当死。舒尔哈齐曰：诸二臣与杀我。同上乃诱之，伐长舒经100，夺纳其部所属。自世上不遣书。尔哈齐将兵。舒尔哈齐居恒郁郁，与其第一子于人哉。宜居。黑扯木。上怒，诛其2子。阿尔通阿第3子扎萨克图曰：吾岂以衣食受？舒尔哈齐乃复还。遂辛亥8月，薨。顺治10年，追封谥。子九，有爵者5：阿敏、图伦、寨桑武、济尔哈朗、费扬武。已归。岁癸丑，阿敏，舒尔哈齐第2子。岁戊申，茄。主因伐乌喇，克以罕山城，伏其上伐乌喇，部战太乙3万人。据诸将欲战，上止之。阿敏曰：部战太乙出，舍而不战，将奈何？上乃决战，遂破乌喇。天命元年，与代善、莽古尔、太极太宗并授和硕贝勒，号4大贝勒，执国政。阿敏已续，称2贝勒。4年，明经略阳皋大举来侵，阿敏从上即破民兵撒尔虎山。复欲明总兵刘听于洞恶路，代善等继之，正斩听。还。即明江桥一骑奔固拉库牙，与朝鲜将江洪烈合军。阿敏攻之，洪烈将。一骑自今死。寻从上破叶赫，6人从上取沈阳、辽阳。镇江城梁侧叛复名将毛文龙，阿敏迁其名于内。弟文龙屯兵朝鲜境，阿敏夜渡镇江，即杀其守将，文龙败走。11年，伐喀尔喀巴陵部，取所属屯寨，伐扎卢特部，伏其。PG 40。天聪元年，太宗命协贝勒岳托等伐朝鲜，兵行，上命并讨。文龙师拔益州，奋兵攻铁山，文龙所屯的也，文龙败走。晋克定州，渡嘉山江，克安州、平壤。复晋赐中和，朝鲜国王礼。宗室营师。阿敏与诸贝勒达书述其罪有期，
力拒之。师父进次。黄州宗父遣使来，阿敏欲遂破其都城，朱贝勒为宜待其大臣。至，立蒙许平。总兵李永方进曰：我等奉上命仗义而行，前以遗书言遣大臣立蒙及班师，备之不义。阿敏怒，斥之退。师父进次平山，宗走江华岛，遣其臣进昌军治军。阿敏令吹角，都进兵。岳托乃与济尔哈朗驻平山，遣副将刘兴坐入江华岛泽。宗遣族弟元昌军爵等义军为设宴。宴毕，岳托亦还师。阿敏曰：吾横慕明帝及朝鲜王成郭宫殿，今既至此，何惧归？耶，我亦当留兵屯根。杜度与我叔侄同居于此。杜度变色曰：上乃我叔，我何肯远离，何为与尔同居？济尔哈朗亦立祖。朱贝勒乃定义许宗盟。阿敏纵兵略3日，乃还。上营劳于武进。营，赐御医一席。复从上伐明，为锦州，攻宁远，斩民不卒千余。4年，师克永平、滦州、迁安、遵化，上命阿敏协备勒朔，托将5000人驻守。阿敏驻永平，分遣诸将分守3城，欲将贞子。镇明经略孙承宗督兵攻滦州，阿敏遣数百人复援，收迁安守。兵入永平，民兵攻滦州急，滦州守将固山额真图尔格等不能支，弃城奔永平，民兵截击，失死者400余。阿敏令遵化守将固山，额真察哈喇等亦弃其城，遂尽杀民将力将者，屠城民，收其金帛，夜出冷口东海。上方遣贝勒杜度复援，闻阿敏等弃4城而归，上御殿，即诸贝勒大臣宣谕，罪阿敏等。阿敏等至，令屯据城15里，复 PG 41。宣谕节责。上念士卒陷敌，感伤堕泪。月3日，诏诸贝勒曰：阿敏护恶久矣。当太祖时，叟其父欲移居黑扯木，太祖作。其父子罪，继而诱之。其父继中，太祖爱养阿敏如己出，授为和硕贝勒。及上4位，礼待如初。师征朝鲜，既定蒙受职。不原班师，欲与杜度居王京，继尔哈朗力荐乃至。此阿敏有意志之见端也。夫每复进上，既复自求之。上察其绝望，曰：奈何以一妇人乖兄弟之好，以赐总兵冷阁里？伐察。哈尔土谢图而父被约与通好，上怒，绝之。阿敏以假。骤安沛，且以上语尽告之。诸贝勒子女婚嫁必闻上，阿敏思。以女嫁蒙古贝勒塞特尔，及燕，上不往，常怀怨愤。太祖时，守边驻防，原有定界，乃越界移驻黑扯木。上则以善弃训的，将有意志，阿敏不能达。上出征，令阿敏留守，为单义勒。屡出行列。岳托、豪格出师兵，先还，坐受其败，俨如国君。即代守永平，望曰：既克臣，
何故不杀其民？又民告曰：我既来此，岂能令尔等不保育而归？掠真子镇，尽掠其财物，又驱匠人分给8家为奴。民兵为滦州3昼夜，拥兵部清源涂永平迁安官民，悉宰财帛牲畜以归，毁坏基业，故令我军伤残，议其罪。签曰：当诛。命攸之。刘庄6所，员2所，奴仆20，羊500，牛20，余财产悉毕。济尔哈朗。崇德5年11月，卒于幽所。阿敏子6，有爵者5，艾尔里、固尔马辉、公阿、果盖、果赖。艾尔里、果盖、果赖皆封正国公，艾尔里作罪死，果盖是端纯。温简被子固尔马辉，崇德间，从多尔衮伐民，自京师入山。西进，复东至济南，克城40余，封辅国公。阿敏得罪，夺爵。PG 42。萧宗吉。顺治5年，复封辅国公。上以其贫乏，赐白金3000。从济尔哈朗训湖广，破河腾蛟。师父进攻永兴，夺门入，败民兵，尽被子。康熙20年，卒，谥温简。郑国乡闵公瓦3，固尔马辉子。是圣祖，出封辅国将军。从岳托定湖广，袭辅国公。21年，授右宗人。追论公长沙。退缩罪，夺官，人留爵。复授镶蓝旗满洲固山额真。俄罗斯卿。据雅克萨，上遣瓦3协侍郎果丕，会黑龙江将军萨布肃案至。寻命固山额真、彭春等律师讨之，以瓦3统辖黑龙江将士。24年，卒，谥襄敏。瓦3子齐克塔哈，袭辅国公。立右宗人。都统，是圣内大臣。做事，夺爵。以固尔马辉孙恶匪袭。真噶尔丹在行。领事真噶尔丹亦在行。卒，以子恶其袭。是世宗。常奉使西藏，宣谕达赖喇嘛，进正国公。授天津水师都统，作不能约束所部，夺爵。复起授都统，作纳禄，再夺爵。公阿亦以阿敏得罪，与固尔马辉同遣，寻痛海宗吉。顺治5年，同训湖广，克60余城，封正国公。6年，卒于军。郑县亲王济尔哈朗，舒尔哈齐第6子。又遇于太祖。封和硕贝勒。天命11年，伐喀尔喀巴陵部、扎卢特部，并有功。天聪元年，伐朝鲜，朝鲜国王李宗继启蒙，阿敏人欲攻其国都。岳托邀济尔哈朗议，济尔哈朗曰：吾等不宜深入，当驻兵平山以待。卒定盟而还。5月，从上伐民，为锦州，挟莽古尔。太极败民兵。复移师宁远，与民总兵满桂玉，果创立归。3年8月，伐民井。2年5月，携豪格讨蒙古固特塔布囊，戮之。收其战，大败齐州、宁远，焚其积聚。
10月，上律师自红山口入济尔哈朗斜月托攻大安口，夜毁水门已尽，即名马兰营。PG 43援兵即旦，民兵立2营山上，济尔哈朗督兵追击，5战皆捷。将马兰营、马兰口、大安口3营。引军驱石门寨，兼民援兵。寨民出将，会师遵化、博明都、训通州张家湾。4年正月，从上为永平，即斩叛将刘兴作，获其弟兴贤。即克永平，与贝勒萨哈林驻守，查仓库，阅士卒，置官吏，传习下滦州、迁安。3月，阿敏代戍，乃引师还。5年7月，出设6部，济尔哈朗掌刑部事。从上为大凌河。济尔哈朗督兵收进城台堡。6年5月，从侦察哈尔，还区归化。陈收其众1000余人。7年3月，陈秀言。5月，名将孔有德。耿仲明自登州来将，明总兵黄龙以水师邀之，朝鲜兵遇会，济尔哈朗与贝勒阿济格等勒军自镇江亚有德等民兵引去。崇德元年4月，封和硕镇亲王。3年5月，攻宁远、保中。后所成，民兵不敢出。移师克摩龙关及武力保屯台。4年5月，略锦州、松山，9战皆胜，俘其2000有奇。5年3月，修益州城。蒙古多罗特部苏班代、阿尔巴代附于民，屯信山5里。台，请役30户来归。上命律师1500人迎之，戒曰：民兵见我寡，必来战，可分军为3队以行。夜过锦州，至信山，使前告苏班代等携辎重以行。但明信山总兵刘州至与锦州。松山守将合兵7000逼我师，济尔哈朗纵师入敌阵，大败之。次欲救良马一。9月，为锦州，设伏城南，敌不进，追击破之。6年3月，复为锦州，立8营，绝壕筑堑，以困阻大寿。大寿以蒙古兵守外伏，台及诺木齐等遣人约陷东关，为大寿所绝。与之战，济尔哈朗督兵薄城，蒙古兵坠已入，拒其伏。迁蒙古6000余人于益州，将民将80余。上欲堵宫殿宣节。4月，败明援兵。5月，又败之，斩击2000。6月，失还。9月，复为。PG 44锦州。12月，洪承畴自松山遣兵夜犯我军，我军巡壕射之，敌败去，不得入，尽降其众。7年，再为锦州。3月，大寿降。挥松山、塔山、信山3城已归，赐鞍马以莽断败。8年，世祖即位，命与睿亲王多尔衮同辅政。9月，攻宁远，拔中后所，并取中前所。顺治元年，王令正式先白睿亲王，列贤议先之。5月，睿亲王律师入山海关，定京师。10月，封为信义府正书王，赐金千、银万、缎千匹。4年2月，
以辅地。于至，罚银2000，罢辅政。5年3月，被子屯骑、上善、屯骑。喀等结王诛罪状，阎王当太宗出丧，不举发大臣谋立肃亲王号。革赵王就职，亦罪当死，遂兴大狱。勋臣额一都，废英东。杨古立诸子直接连染，亦罪当死，即没。继改从亲比，王作。将郡王、肃亲王豪格遂以忧死。闰4月，复亲王爵。9月，命为定远大将军、律师夏胡广。10月，赐山东降将刘泽清以叛诛。6年正月，赐长沙明总督何腾蛟、总兵马敬忠、陶养用等，和李自成于部一支虎等据。湖南王分军进击，拔湘潭，擒腾蛟。4月，赐陈州一支虎。遁走，克宝庆，破南山坡、大水、洪江诸路兵凡28营。7月，下晋州，进攻衡州，斩养用。逐敌至广西泉州，分军下道。州、黎平及乌撒土司，先后克60余城。7年正月，失还，赐金200，银2万。8年2月，协训亲王满达海，端重亲王伯洛，进景亲王尼。堪奏萧固睿亲王多尔衮爵，与祥瑞亲王传。3月，以王老免。朝贺，谢恩行礼。9年2月，晋封书和硕镇亲王。12年2月，书言太祖创业之初，日与4大贝勒、5大臣讨论政事得失。PG 45。咨访市民疾苦，上下交服，先有拥蔽，故能扫清群雄，肇兴大业。太宗转成大统，一时与诸王贝勒讲论不辍，重讲忠直，录公器过，凡诏令必求可以顺民心，垂久远者。又律5倍废弛。时初涉猎，诸王贝勒置酒高宴，以游戏为乐。太宗怒曰：我国赵兴，治公使，善甲兵，视将士若赤子，故人争笑死，每战必克。常恐后世子孙弃淳厚之风，沿袭汉俗，急于韬淫。今若备为此荒乐，欲国家隆盛，其可得乎？遣大臣索尼再三申谕。今皇上召大小臣恭敬言，臣以为平治天下，莫要于信。前者枕叙满洲官民，闻者欢变。肆意修干清宫，诏令不信，何以使民？夫其效法太祖、太宗，时与大臣详究政事得失，必商榷尽善。然后不知诏令，庶积法行民信，少二圣之修烈。亦有请者，垂摩昭德，莫先于始。古圣明王，敬君子，远小人，错天下于太平，垂鸿名于万世，亦使官事赖。今宜设起居住官，治之左右，一言一行，传之无穷，亦治道之助也。书上加纳之。5月，及革，上林问奏，臣受3朝厚恩，未及答元。以取云贵、舔贵王，统一四海为念。上垂涕曰：天奈何不令朕书长年耶？言以大痛，命公图其相。翌日薨，年50。7
辍朝7日，赐银万，置守元10户，立碑记功。康熙10年6月，追谥。乾隆43年正月，诏配享太庙，复祀王封号曰正。继尔哈朗子11，有爵者4，富尔敦、季度、乐度、巴尔堪。富尔敦，继尔哈朗第一子，封世子。顺治8年卒，谥可。后 PG 46。简纯亲王季度，继尔哈朗第二子，初封简郡王。富尔敦卒，封世子。11年11月，命为定远大将军，律师讨郑成功。12年9月，赐福州。久之，进赐泉州。13年6月，成功将黄。吴苏明、郑纯自海城来将，移军赐漳州。成功犯福州。遣梅勒额真、阿克善等复援，击败之，斩200余级。复即斩其将。林祖兰等夺其州时有4。又分军攻惠安、闽安、漳浦、霍州，数百，斩2000余级。14年3月，失骸，上遣大臣迎劳卢沟桥。使闻郑县亲王之丧，令入就丧赐，上临其地位御之。5月，袭爵，改号简亲王。17年，薨。季度子午、喇布、德赛、雅布先后袭爵简亲王。喇布，季度第二子。季度初薨，以第三子德赛袭。康熙9年，薨，谥曰惠。是年，喇布袭爵。吴三桂反，13年9月，命为扬威大将军，律师驻江宁。14年9月，移师江西、镇南、昌，屡遣兵援东乡及鄱阳，破荆西、万年。三桂将高的节。韩大任县吉安，召去进师。喇布驻南昌，不出师攻吉安、屯罗、子山、狄来攻，失败绩。上遣侍郎班迪案败状，喇布乃都师为吉安。16年3月，狄引走，喇布入吉安，书称大任等屯宁都，请将，诏报可。继而大任自宁都出扰万安、太和，喇布复请增兵。上谕曰：简亲王喇布自治江西，无尺寸之功，身居会城，须弥领饷。待复吉安，以重兵围城，而韩大任篡逆，窃据宁都，复扰万安、太和，不能击灭。喇布所辖官兵为数不为少，乃一大任不能减除，宜严加处分，四是平日议罪。17年正月，护军统领哈克三等败大任于老虎洞，毁其垒，斩6000级。大任奔福建，义康亲王节书军将。2月，移师湖南，驻茶陵。8月，三桂死于衡州，诏令自安人进师。18年正月，进赴衡州。PG 47月，分军赴祁阳、耒阳、宝庆。9月，进赐广西，驻桂林。19年正月，马承应以柳州叛。5月，进攻柳州，承应将。8月，移驻南宁。10月，诏选所部副大将军赖塔进攻云南。20年8月，
召还京师。10月，薨。21年，追论及安师积罪，夺爵。雅布，季度第5子。22年，袭。27年，命赴苏尼，特防噶尔丹。29年，噶尔丹深入乌珠穆庆的，以攻亲王长。宁为安北大将军，雅布与信郡王鄂扎附之，出喜封口。继而罢。行，诏复谕亲王服全军参赞军务。8月，击败噶尔丹于乌兰布通，噶尔丹遁，为穷追。失还，亦不追敌罪，当夺爵，诏罚俸。3年。35年，从上亲征。38年，长宗人服侍。40年，薨，谥曰修。子15，雅尔江阿、沈保柱先后袭爵。雅尔江阿，雅布第1子，出封世子。42年，袭。雍正4年，诏责雅尔江阿丹引废氏，夺爵。沈保柱，雅布第14子，出封正国将军。雅尔江阿继处，世宗命袭爵。乾隆13年，诏则沈保柱自缢妄为，致两目成审，又虐待兄女，夺爵。以继尔。哈朗帝贝勒费扬武曾孙德佩袭。德佩字继斋，被子服存子。雍正13年，授正国将军。以果亲王允礼见，世宗召见，问所欲，对曰：原策恐5分特屯之馈，上大重之，授兵部侍郎。乾隆元年，改湖北口提督。2年，授甘肃巡抚，奏言甘肃州县多在万山中，遇灾民入城领政，路调远，宜于乡镇设场散粮，并许州县立具降集师。镇宣卓湖广总督，奏言至苗疆一劝垦田，治学校，并谕令直属。4年，调闽浙总督。御史朱旭卓和福建巡抚王氏，任赃司，上仪不时，命旭卓会居。德佩自陈师察，执旭卓而夺。PG 48，是任官，时服其功。福州将军龙生贪纵，何去之？奏言海兵居民横谢，宜着一镇江营训，御米争端。5年12月，谕曰：德佩屡任封疆，操守廉洁，一介不取，不负日积，至捐旧产。赐福建藩库银1万，以封有位。6年，兼署浙江巡抚。7年，调两江总督。淮扬大水，令府县发仓库，奏拨的丁关税，严课银10万两至镇。巡议何事与高兵不和。8年，转吏部侍郎。12年5月，属山西巡抚。12月，着吏部尚书。13年7月，以疾解任。沈保柱继处，上以德佩操旅厚重，特命袭爵，曾祖贝勒费扬武，祖贝子父喇塔，父福存，并追封简亲王。17年，薨，谥曰仪。以继尔哈朗曾孙齐通阿袭。齐通阿，辅国公巴塞子，出授辅国将军。袭辅国公。乾隆元年，授正红旗满洲都统。3年，
授领侍卫内大臣。17年，袭祖辅国公巴尔堪，父巴塞，并追封简亲王。21年，长宗人府事。28年，薨，谥曰秦。子封讷亨袭。封讷亨出授3等侍卫。是高宗，从师讨准噶尔，将建锐1000人屯呼尔门。或即战以5000人来犯，和诸军即却之，逐北10余里。师进，敌拒。堑以拒战，夺堑，所乘马中创，一马在境，败敌庆达勒河渡口。在败敌叶尔羌河岸。赵嘉其勇，迁2等事，着镶白旗满洲副都统。移军伊犁，授领队大臣。击破马哈庆及哈萨克部人，收其马。27年，失骸，赐双眼孔雀翎。迁护军统领，管建锐。隐。28年，袭爵。授都统，长宗人府事。40年，薨，谥约克。子基哈纳，袭。43年正月，复号正亲王。49年，薨，谥约公。子乌尔公阿，袭。乌尔公阿出名佛尔果重额，袭爵，诏改名。道光26年，薨，谥曰慎。PG 49。子端华，袭。授御前大臣。宣宗崩，受顾命。文宗即位，迭命为阅兵大臣，右宗正。京师戒严，令督察巡防。10年，户上信热河，授领侍卫内大臣。端华帝肃顺用事，文宗崩，再授顾命，与怡亲王载元及肃顺等并号，赞襄政务王大臣。穆宗还。京师诏责端华等专擅跋扈罪，端华作赐死。肃顺自有传。爵。降为步入8分辅国公。同治元年2月，以继尔哈朗巴氏孙岳龄。袭。3年7月，克复江宁，复还镇亲王世爵，以其通阿武世孙。陈至袭。陈至，辅国公西朗阿子。出袭辅国公。继袭王爵，曾祖父。国公金讷亨，祖父国公伊封额，父西朗阿，并追封正亲王，而以岳龄改袭辅国公。4年2月，御史刘庆和陈至品行不端，诏令力图奸浊。11年，作令护卫御授欧沙主事服巡，夺爵，圈禁。以基哈纳孙庆至袭。庆至，奉恩将军松德4子。继袭王爵。松德追封正亲王。庆至，光绪4年，薨，谥曰顺。子凯泰，袭。26年，薨，谥曰克。子昭绪，袭。乐度，继尔哈朗第3子。封闽郡王。薨，谥曰简。无子。爵除。辅国武襄公巴尔堪，继尔哈朗第4子。出授辅国将军。康熙13年，吴三桂据湖南，令巴尔堪律师赴兖州，属梅勒额真。进赐江宁，耿精忠遣兵犯徽州，召巴尔堪进剿。9月，赐金德。闻鸡西县，即驱过徽岭，破敌。
江宁将军而除季至，河师逐北，斩3000余级，克徽州。复破敌一线董廷桥，进攻婺源。复破敌于其台岭，于黄毛新岭，复婺源。进克越平，即破叛江城9节。陈胜下饶州。14年，攻万年石头街，敌4万人逾渡口，水路。PG 50，并进，破57营，斩5000级，擒9节，克安仁，敌汾州走。5月，复桂西，进略益阳，攻永丰。16年正月，败于罗子山，亦夺关。协俄处训广东。9月，占韶州莲花山，陷阵，中流矢。果创立战，大破敌。19年8月，喇布师刺广西，上命以巴尔堪从，并作与固山俄真俄赫那等曰：吾不能临阵而死，今创发，勿令家人以阵王茂公也。遂卒于军。丧骸，上命内大。陈辉塞往殿，下部议序。雍正元年，追封谥。子巴塞，袭辅国襄闵公巴塞，是圣祖，授镶蓝旗汉军副都统。从征噶尔丹，迁正红旗蒙古都统，属黑龙江将军。世宗即位，授宁古塔将军。继袭爵，诏骸。雍正4年，授正武将军，军阿尔台。5年，当代骸，以喀尔喀郡王丹金多尔济延巴塞致仕整饬，命流防。7年，进边大将军傅尔丹律师讨噶尔丹策凌，授巴塞副将军。8年，傅尔丹入境，护大将军印。9年，携傅尔丹驻科不多。6月，噶尔丹策凌以3万人来犯，傅尔丹信奸言噶尔丹。策凌兵寡，遂出师，四库列图岭。敌据险，攻之不克，夷军河通呼尔哈诺尔。敌伏山谷，突起决战，蒙古兵溃，收满洲兵4千座方营，宝辎重，退渡哈尔哈纳河。敌追至，傅尔丹还科布多。巴塞与副将军察必那律残兵越岭至河兵御敌，没于阵。噶尔丹策凌之众金黄带是我师曰：汝宗室为我所杀已多。次序是4昭宗祠。子其通阿袭，寻改袭简亲王，公爵当除。高宗以巴尔堪，巴塞人士有战功，以其通阿次子金讷亨袭。四传至曾孙承志，复改袭正亲王。晋定贝勒费扬武，一名分谷，舒尔哈齐第8子。天聪5年，授镶蓝旗固山额真。从上伐明，攻大凌河城，费扬武率本骑兵为其西南。上幸阿济格营，陈兵突出，费扬武击败之。上令诸 PG 51军向锦州，至而驰，若明援兵至者，以致阻大寿。费扬武迎击，大寿败入城，遂不敢出。8年，再从伐明，失进独10口，克长安岭，攻赤城，克祈福。9年，失入山西，上命费扬武等攻宁、景，缓民师。大寿军大凌河西，击败之。
崇德元年，伐明，克陈实。世东，伐朝鲜。续公，封固山贝子。4年，坐授外藩盟。古会，萧爵。寻复封辅国公。7年，伐明，拜明总兵白腾蛟等。于冀州，克其城。8年，代戍锦州。12月，卒。顺治10年，追封谥。废养5子7，有爵者3，上善、富喇塔、努塞。努塞封贝子，谥道哀。上善，出袭辅国公。顺治元年，进贝子。2年，从多夺南。征及李自成，敌以骑兵300冲我师，上善击败之。平河南下。江南，并有功，赐元补沙衣1袭，金100，银5000，鞍马1。5年，戍大同。6年，进贝勒，掌理藩院，为议政大臣。15年，从多尼征云南。明贵王游郎奔永昌，上善进镇南州，破其江白。文选于玉龙关，渡澜沧江，下永昌，游郎先遁，乘胜取腾越。进南店，至孟村而还。16年，赐蟒袍夷陵龙刀1，鞍马1。17年，追论上善撤永昌守兵至军事入城伤人罪，降贝子。康熙11年，复爵，任右宗正。以及罢。吴三桂反，授安远进寇大将军、律师之越州。上善治军。遗书三桂曰：王以亡国于身，起失我朝，舔奸贼寇，雪国耻。复仇，蒙恩眷礼，列爵分藩，富贵荣宠，迄今30余年矣。而晚节末路，自取颠覆，窃为王不解也。王今借口心腹民事，囊者大兵入关，不闻请立民意，天下大定，犹为我既除后患。PG 52。简灭明宗，安在其为故主效忠哉？将为子孙创大业，则公主。而复入颠之时，何不急蒙反侧？至遣子入室，乃复称兵以献。子于禄，可谓辞乎？若为光耀前人，则望之投诚也，祖考皆因。封息，今则焚营毁弃，骸骨遗于道路，可谓笑乎？为人臣仆，身世两朝，而未尝忠于一主，可谓异乎？公蹈4罪，而有惩治。决力，谬欲收拾人心，是错心于火而云安，结巢于木而云固也。圣朝宽大，如书成悔罪，应许自新，无蹈公孙述，朋宠固折。赤足战身，为是大陆。三桂的书不报。上善书请发荆州陆营兵，金口杀虎船50，进攻越州。14年，遣州师绝敌饷道。15年，败贼于洞庭，取君山，奋兵助攻长沙。16年4月，三桂奔衡州，复出湘潭，分遣其众卿。2月。17年，赵则上善师无功，令律所部驻长沙，而以乐乐统大军取越州。上善请律州师克越州自效，上从之。三桂将渡，徽等犯柳林嘴，师迎击，州师来会，合战，徽败走。8月，卒。于军。19年，
追论退缩罪，萧贝勒。圣祖念上善就劳，受其子门杜甫国公，世袭。会献贝子傅喇塔，废杨武第4子，初封辅国公。顺治2年，从勒克德浑训胡广，有功，赐金50，银千。5年，复征胡广，逐敌至广西，赐银600。6年，进贝子。16年，以朝参师仪，降辅国公。18年，复爵。康熙13年，耿精忠反，授宁海将军，左康亲王节书讨之。师至浙江、温州、处州接县。傅喇塔师进台州，战黄瑞山，及斩金中将陈鹏等，复破敌天台紫云山。14年，金中将曾养性，在犯台州，师自先居袭其后，破之。陈胜为黄岩，养性遁，陈 PG 53将，先后赴太平、乐清、青田诸县，进攻温州，破敌南疆。15年，金中兵4万水路来犯，师分路迎击，斩其将300，兵2万有其。初，傅喇塔之攻温州也，以呆红衣炮为辞，即延续战船。节书书文，上则其言先后齐，命克其取温州。傅喇塔书言：陈凤康亲王袭崔，心死惶惑，语言为谬。陈前驻台州，王云呆破台州，进福建，陈的黄岩，又云必取温州矣。是则陈将无辞。今蒙恩克其下温州，敢不戮力，但还温州。接水，我军不能促入。上命康亲王留兵为温州，而去傅喇塔。律师自衢州归福建。谕曰：王、贝子皆正义亲，受命讨贼。师客在河，宜同心合力，以奏夫公。于是傅喇塔亦留兵为温州，而自律师攻处州，速将抵得圣山。养性等以数百艘泊江中。傅立2营队将及得圣山下谷溪，阻我师。傅喇塔遣攻谷溪，伏林中，敌败，扶起截杀，并发炮碎敌舟及队将营。师进次温溪渡口，拜金中将马成龙。荀惠节书师于衢州。金中兵屯云河时，唐领击之，破其垒28，克云河。9月，师入福建，金中将浙江诸寇西平。11月，卒于军。丧归，赐祭奠，谥惠县。子傅善，人袭贝子，授左宗人，以并解任。欲则傅善乖乱，夺爵。帝服存，袭。卒，子德普，袭郑国公，授左宗人。卒，子恒鲁，袭辅国公。是高宗，立工部侍郎，左宗人，随远臣。圣经将军，授内大臣。卒，是公义。子兴昭，袭辅国公。是高宗，从征金川，为领队大臣。立右宗人，荆州将军。公当噶拉的黑，荣不寨，卡卡角珠的有功。金川平，画像紫光阁。立西安，随远臣将军。做事夺官。
复授荆州将军。苗石柳邓、吴半生、吴八月等为乱，与提督花莲部及吴半生将与内大。PG 54。陈俄勒登堡等及吴八月，复及石柳邓、监焉、吕赫恩赖。嘉庆初，讨教匪姚之父齐王氏等，施酒无功，夺官，数侮辱。穆奇复授事驻和田、塔尔巴哈台。作事，复夺官。子孙人矣。辅国公世袭，陆父喇塔公也。舒尔哈齐诸孙扎喀那、屯骑、洛托皆有功，受封。扎喀那、扎萨克图子。崇德3年8月，睿亲王多尔衮律师。伐明，毁边墙，至涿州，分军8道入。扎喀那驱临青州，渡运河，破济南，还破天津，所向有功。4年，师还，赐驼马各1，银2000，封正国公。上命追蒙古汉人之逃亡者，扎喀那以泥淖，不追而还，降辅国公。6年，从上攻锦州，明总督洪陈筹以兵犯襄红旗营，击败之。罢战，敌袭我后，据百步而进。扎喀那奋力转战，敌惊顿。复携辅国公费扬武，追击岷江吴三、桂、白广恩、王溥等于塔山。7年，戍锦州，追论闵惠公河源。非丧时，扎喀那从武英郡王阿济格歌舞为乐，大不敬，削爵，处。宗籍，幽禁。顺治初，弑之。从多尔衮拜李自成，复宗籍，授辅国公品级。协正国公傅乐贺戍江南，复从平南大将军乐克德浑训湖广。师还，赐金50，银1000。5年，从郡王瓦克达复因亲王阿济格，军戍大同。6年，进贝子。9年，从定远大将军倪堪征湖南，赐蟒衣、鞍马、弓矢。至衡州，倪堪战没，上以贝勒屯骑与札喀那合领其军，败民兵于周家坡。11年，追论衡州败绩罪，夺爵。12年，复授辅国公品级。15年，从定远进寇大将军。多尼逊云南，克永昌。16年闰3月，卒于军。子马喀那，袭。PG 55。3等正国将军品级屯骑，图伦子。图伦，舒尔哈齐第4子。追封贝勒，是克西。屯骑，是太宗，从因亲王阿济格伐明，有功。从正亲王济尔哈朗略锦州、松山、信山，久战久胜。屯骑，受创，加赐银100，封辅国公。5年，从睿亲王多尔衮为锦州。民兵夜袭镶蓝旗营，击败之。作部凌晨及私遣兵骸，亦削爵。命罚银1000。6年，从上攻锦州、塔山，败民兵，复从多尔衮为锦州。顺治元年，进贝子。寻从豫亲王多夺破流寇，平陕西、河南并有功，赐元补沙衣一袭。从多夺下江宁，民服王由松走太平，与贝勒尼堪追至芜湖，获之。师还，赐金100，银5000，
安。马仪受镶蓝旗满洲固山而征。3年，从肃亲王豪格西征，破。贺真，解汉中围。会议之虎，孙守法陷新安，尽失汉阴，即走之。5年，陕西回乱，命为平西大将军，律师讨之。总督孟乔方以及斩回求米喇应、丁国栋等，还复因亲王阿济格军，数大同。6年，进贝勒。张献忠将孙可望、李定国等将于明贵王游郎，扰湖南。9年，屯骑从定远大将军倪堪南征。倪堪战没，以屯骑代将。10定国即别将马敬忠率兵4万余，屯永州。定国闻失至，渡龙虎。关先遁。可望在晋州，别将平双礼在武冈。屯骑进师保庆，至周家坡，双礼、晋中据险抗我师，会沐天雨，列阵相拒。其夜，可望自保庆以兵来会，众号10万，屯骑奋兵纵击，大破之。11年，追作衡州败绩，消绝。12年，受郑国公品级。15年，从多尼逊云南，定国携游郎奔永昌，降其余众。还。康熙2年卒。PG 56。子温琪，初封贝子，授右宗人，镶蓝旗满洲都统。吴三桂反，上命定西大将军董鄂自陕西训四川，温琪从。陕西提督王辅臣叛应三桂，师驻汉中。14年，进赐陇州，克先邑、关山。2关，复秦州礼县，逐敌至西河、清水、福羌并下。16年，赵则董鄂师9无功，温琪亦作将辅国公，夺关。三桂陷湖南。安远进寇大将军上善归越州，上发禁旅，命温琪率以往，参赞军务。17年，败贼于柳林嘴、于君山、于鹿石口，进克越州。18年，温琪追三桂将吴应琪，以为胁篡据，引还，且望暴政，斩5000余级。时上善以促察尼代将。是闻，命察尼按居之。温琪作萧决。骆托，寨桑五子。寨桑武，舒尔哈齐第5子，追封贝勒。是和会。骆托，天聪8年，从太宗伐明。上驻师大同南山西冈，骆托基所服以县。崇德元年，封贝子。从伐朝鲜，携贝勒多夺为南汉山城。朝鲜将以8000人复原，进歼之，又以5000人复原，击之，败走。2年，与议政。4年，从因亲王阿济格为塔山、连山。5年，从瑞亲王多尔衮屯田益州。锦州兵夜袭我镶蓝旗，营与屯骑共击败之。6年，作为锦州布陵城，且私遣兵还。亦消绝，诏罚营迁。上征松山，大破明总督洪承筹兵。骆托恒即溃兵于塔山，复为锦州。7年，从镇亲王济尔哈朗攻塔山，克之，授都察院丞正。胁伯洛、尼堪驻锦州。
8年，作事，萧决，幽禁。顺治初，谥之。8年，复封3等正国将军。13年，授襄蓝旗满洲固山额真。14年，孙可望、李定国、冯双礼等扰胡。清史稿57。南，命为宁南进寇将军，驻防荆州，左经略洪承畴讨之。遣兵取新潭隘，断巴东渡口，可望将赵世超、谭兴传、赵三才皆将。可望与定国内讧，战不胜，亦来将。上命协都统计袭哈字。湖南进取贵州。15年，与承畴会师常德，赐陈州。复园林、泸溪、麻阳、乾阳、溆浦诸县，进赐元州。袭偏原巡抚袁阔宇。训晋州，屯镇远20里山口以御敌。双礼部将平天玉、严廷贵等先后自平越将。4月，师至贵州，名将罗大顺收溃卒袭新天，即败之，落脱与承畴守贵阳。16年，失还。续功，加授脱沙、喇哈番、晋义等正国将军。17年，命为安南将军，征镇成功，大破之。11月，还。康熙4年，卒。子傅达理袭拜他喇布勒哈番世职，宣改袭奉恩将军。8年，晋义等辅国将军。作产所额图，为其从弟所劫，削爵。通达郡王雅尔哈齐，显祖第4子，太祖同母弟。其生平簿者。顺治10年5月，追封谥，配享太庙。笃义刚果贝勒巴雅喇，显祖第5子。出授台籍，遂务虚镇。月，太祖命协主英伐安楚拉库路，夜取屯寨20，将万余人。赐号卓里克图，一言，笃义。遂丁未5月，伐东海窝吉部，取赫习赫、恶摩和苏鲁、佛讷赫托克索3路，俘2000人。天命9年，卒。顺治10年，追封谥。子拜英图，是太宗，授3等昂邦章京，镶黄旗固山额真。崇德元年5月，从武英郡王阿济格略保定，攻安肃，克之。10月，现所获于笃宫殿，上以拜英图战不忘军，升加之。从伐朝，先其入城，收其辎重。3年，从瑞亲王多尔衮伐明，挟固山。清史稿58。额真图尔格拜敌董家口，毁边强入，克青山关下城。6年，败。因图弟拱阿代从大军为锦州，临阵退挠，夏王大臣居其罪，败。因图伏秀出，作训弊，论死，命夺爵职，罚还赎罪。巡律师著。多尔衮攻锦州，复携多夺为松山。7年，复授固山额真。顺治2年，从多夺西征，拜敌潼关、丰邑等正国将军，赐秀服一袭。复从南征，克扬州，又以州师破骑兵于江南岸，挟被子博落下。杭州续功，赐金80，银4000，鞍马1。3年，授3等功。5年，进贝子。从阿济格戍大同。
叛将江乡祭死，余党犹分据。郡邑6年，拔庆州，复为湘江湖国鼎于陆安，兼其众，进贝勒。巩阿岱事多尔衮，罪见信任，累进封贝子。多尔衮既薨，作党负罪，死。拜因徒1000连，萧决、幽禁，萧宗吉。嘉庆4年，仁宗命复宗吉，赐弘带。巩阿岱一孙依礼部，自有传。PG 59列传3。诸王2。太祖诸子1。广略贝勒主因子安平贝勒都督进景庄亲王尼堪都督子。后贝勒杜尔护。贝子木尔护克西贝子特尔护怀敏贝子萨毕。李烈亲王代善子训简亲王满达海克秦郡王岳托硕托隐。义亲王萨哈林。千乡郡王瓦克达辅国公马占满达海从子康梁亲王节书。岳托子演喜界郡王罗洛浑显荣贝勒喀尔楚浑正国将军品。吉巴斯哈。罗洛浑曾孙平敏郡王福彭萨哈林子阿达里顺城公会郡王。勒克德浑。勒克德浑子勒尔景孙熙宝。PG 60。太祖16子，孝慈高皇后生太宗，元妃同家世生广略贝勒。主因李亲王代善，继妃富察氏生莽古尔泰，德格类，大妃乌。拉那喇氏生阿济格，睿亲王多尔衮，豫亲王多铎，侧妃伊尔根。觉罗氏生饶于郡王阿巴泰，庶妃赵家氏生郑国公阿拜，庶妃钮。右路氏生郑国将军汤古代，辅国公塔拜，庶妃嘉木胡觉罗氏生。郑国公巴布泰，郑国将军巴布海，庶妃西陵觉罗氏生辅国公赖。木部而废阳谷不详所自出。广略贝勒主因，太祖第1子。岁戊戌，太祖命伐安楚拉库路，取屯寨20以归。赐号洪巴图鲁，封贝勒。岁丁未，协贝勒舒尔哈齐，代善喜瓦尔喀布非幽臣心腹之众。君夜行，因会。道有光，舒尔哈齐宜不及，欲班师，主因与代善持不可。底妃幽臣收其屯寨500户，令护尔捍卫以先行。乌喇贝勒部战泰，以万人邀之路。护尔汉所不止200人，主因代善策马谕之曰：上每征伐，皆以寡击众，今日何惧？且部战太将鲁尔，乃不能复之耶？众皆愤，因分军夹击，敌大败，得其将常驻。胡礼部斩3000级，获马5000，甲3000。尸骸，上加其勇，西号曰阿尔哈图土门，一言广略。岁戊申3月，携贝勒阿敏伐乌喇，克以罕山城。部战太与蒙古科尔沁贝勒翁阿岱合兵出乌喇20里，望将我军，知不可敌，乃请盟。主因屡有功，上委以镇。部续众，诸地及群臣宿于上，尽书之。主因亦不自得，焚表告天自诉，乃作举奏，幽禁是。岁癸丑月2年乙卯闰8月，死于禁所，年36。名人以为见上无备名，武只备浅。主因死之明年，
太祖称尊号。注音子。3. 有爵者2，杜度、尼堪。PG 61。安平贝勒杜度，主因第一子，出授台籍。天命9年，喀尔。喀巴约特部台吉恩格德尔请内附，杜度从贝勒代善营已归，封贝勒。天聪元年，从贝勒阿敏、岳托等伐朝鲜，朝鲜国王李宗请和，诸贝勒许之。阿敏欲人攻王京，岳托持不可，阿敏引渡。杜欲与留屯，杜度亦不可，促定盟而还。3年11月，从上伐明，博明都，败明援兵。又携贝勒阿巴泰等略通州，焚齐州，至张家湾。12月，失还，至冀州，民兵5000自山海关来援。与代善清县镇，商卒，游力战，歼其众，助遵化。4年正月，民兵来攻，败之，斩其副将，获驼马1000骑。7年，明将孔有德、耿仲名将，携贝勒济尔哈朗、阿济格，赴镇江营已归。诏问伐明及朝鲜、察哈尔三者何先？杜度言：朝鲜在掌握，可缓；察哈尔逼则征之，若上远，宜取大同边的秣马乘机深入。8年，军海州。崇德元年，晋封安平贝勒。海州河口守将伊勒胜报名将造巨舰100余节辽河，命杜度济。师民兵却，乃还。是冬，上伐朝鲜，杜度护辎重后行，略疲岛、云从岛、大花岛、铁山。2年2月，赐临津江。前1日兵解，系大雨雪，兵复河，师必渡。上闻之曰：天意也。从。瑞亲王多尔衮取江华岛，败其水师，遂克之。3年，多尔衮将左翼，岳托将右翼伐明，杜度为岳托副。师进岳密云东强子岭，民兵迎战，击败之。进攻强子岭堡，分军破黑峪、古北口、黄崖口、马兰峪。岳托轰于军，杜度总军。是会多尔衮军于通州河西，岳明都至涿州，西抵山西，南抵济南，克城20，降其2。凡16战皆捷，杀总督以下官100余，俘20余万。还出青山口，自太平寨夺爱行。4年4月，失。还赐驼1，马2，银5000，命长礼部侍。略锦州、宁远。5. PG 62年，代济尔哈朗于益州屯田，益锦州河，遇民兵，败之，克锦州台9，小临河西台2。明总督洪承畴以兵4万营信山城外，携豪格击败之，追薄豪而还，又兼运粮兵300，往锦州诱民兵。出战，复击败之，获大凌河海口船，追斩敌之犯益州者。冬，再为锦州。6年，攻广宁，败松山、锦州援兵，以从多尔衮离。陈远柱遣军司还，论萧决，诏罚银2000。复为锦州，败民兵于松山。是秋，复从上伐明，留攻锦州。7年6月，薨。并革。10.
诸王贝勒方及笃公殿议出征公罪，上闻之，为罢朝。丧骸，遣大臣迎殿。雍正2年，立碑金其功。杜子期，有爵者5：杜尔户、穆尔户、特尔户、杜努文。萨弼，壳后贝勒杜尔户，杜第一子。初封辅国公，从太宗为嵩山、锦州有功。作事降袭郑国公。复以假喇额征拜山等首告。愿望萧爵，处宗室。顺治元年，从多夺南征。2年，复宗室，封辅国公。续公，赐金50，银2000。5年，从济尔哈朗逊胡。广6年，拜敌永兴，赐陈州。进剿广西，定泉州。7年，赐银600。8年，进贝勒。12年2月，卒，与世。子敦达，袭。备子，是克公。子孙弟将，以辅国公世袭。敦达8世孙光裕，袭辅国公。光绪26年，得意志等国兵入京师，死难，赠备。子贤，是秦敏。备子穆尔户，杜第2子。天聪9年，师伐明，穆尔户从。贝勒多夺律偏师入宁远，锦州坠名师，抵大凌河，即斩明江流。应选，追奔至嵩山，获马200，克台一并有功。崇德元年，封辅国公。7年10月，与杜尔户同得罪。顺治元年，从多夺南。PG 63。征，破李自成潼关，先后拔2营。贼犯我嘎不惜贤兵，穆尔户即败之。又设伏山隘，贼自山上来袭，败其众。2年，复宗室，封3等镇国将军。3年，进1等。从多夺征苏尼特部腾基斯等，败之。4年，进辅国公。6年，从尼堪及叛江江乡，进备子。复从尼堪征湖南，赐莽衣、鞍马、弓矢。至衡州，尼堪战没。11年，论前罪，削爵。卒，子长元，授郑国将军品级。子孙帝降至云其位品级，爵除。克西贝子特尔户，杜第3子。崇德4年，封辅国公。6年，从为锦州，拜民兵于嵩山、信山间。7年，移师驻塔山，克之。与杜尔户同得罪。顺治元年，从多尔衮入山海关，破里。自成，逐之至庆都。复从多夺败自成潼关。2年，复宗室，封辅国公，赐金50，银2000。6年，进备子。15年，卒，与世。子孙弟将，以奉恩将军世袭。怀敏备子萨弼，杜第7子。杜尔户得罪，从坐，处宗室。顺治元年，从多尔衮入山海关，破李自成有功。2年，复宗室，封辅国公。3年，从勒克德浑南征，略荆州，屡破敌。失骸，赐金50，银1000。6年，从及叛江江乡，占朔州，败湘江江之。分，
孙乾、高魁等移师攻宁武，湘江刘伟等将尽被子。12年卒，与世。子顾鼐袭郑国公，谥道敏。子孙帝将以郑国将军世袭。杜诸子为第六子杜努文无战功。顺治初，封辅国公。卒。康熙37年，追封备子，义释怀敏。子苏努出袭郑国公，是圣祖，累进贝勒。雍正2年，坐与连亲王允嗣，为党，削爵，处宗室。晋景庄亲王倪堪，主因第三子。天命间，从伐多罗特，董。PG 64。魁诸部有功。天聪9年，师伐明，从多夺律偏师入境，宁解。坠名师。崇德元年，封备子。上伐朝鲜，从多夺逐朝鲜国王李宗至南汉山城，歼其援兵。4年，上伐明，从阿济格等攻塔山、连山。7年，戍锦州。顺治元年4月，从多尔衮入山海关，败李自成，复从阿济格追击至庆都，进贝勒。复从多夺律师自孟津至陕州，破敌。2年，师赐潼关，自陈将刘方亮出狱，倪堪与巴雅喇到张津图，赖加击之，获马300余。又携备子上善败敌齐，驱归德，定河南，赵慰劳，赐公衣。5月，从多夺克明南都，追获明福王游松。又攻江阴，力战，克之。师还，赐金200，银15000，鞍1马5。3年，从豪格西征。石贺征扰汉中，二之虎、孙守法扰新安，群寇蜂起。倪堪赐西安，自战道进军，征自鸡头关营聚。即歼之，即持汉中令其垒，贼走西乡，追击于楚湖，至汉阴。二之虎奔四川，孙守法奔越柯寨。11月，复从豪格入四川，斩张献忠于西冲。与备子满达海分兵定遵义、夔州、茂州、龙昌、富顺、内江、资阳、四川平。5年，师还，携阿济格平天。经土寇，晋封晋景郡王。6年，命为定西大将军，讨叛江乡，屡败敌。破乡所至巡抚江辉，其将罗英坛以所部将。多尔衮父。大同招抚江乡，陈至晋倪堪亲王。炫自左卫为大同、湘江阳镇。威等斩乡以将，师还。7年，与训亲王满达海，端重亲王伯洛。李六部事。多尔衮遣尚书阿哈尼堪迎朝鲜王帝，阿哈尼堪其尼。堪以张金恩国泰代行，谥爵，倪堪作训尹，将郡王。8年，复封亲王。又作步奏阿济格司序兵器，将郡王。巡长礼部。居数月，再复亲王，长宗人府事。清史告65。孙可望等犯湖南，命为定远大将军，律师讨之。兵行，赐玉符、佩刀、鞍马，上亲送于南苑。李定国献桂林，召入广西。
剿贼。11月，师赐湘潭、岷江马敬忠等盾。师襄衡州、嘎布。时贤兵击敌衡山县，败敌兵1800。尼堪都兵夜进，兼城至衡州。结旦，师魏镇，敌4万余卒至，尼堪都队进击，大破之。逐北20余里，获象4，马800有骑。敌设伏林内，中途伏发。师欲退，尼堪曰：“我军击贼无退者。我为宗室，退何面目？归乎？”奋勇直入，敌为之数众，军失道，尼堪都诸将纵横冲。即陷闹中，使进，拔刀战，力竭，没于阵。10年，丧归，辍。朝3日，命亲王以下交营，与事。是义也，从真诸将皆以献师。论罪。第二子尼斯哈，其顺治16年，追论尼堪取多而衮身后，遗才，及不合尚书谭太骄纵罪，以阵亡，留爵。17年，卒。谥曰道。第一子兰部，袭贝勒。圣祖念尼堪以亲王阵亡，晋兰部郡王，人元好。7年，晋亲王。兰部娶鳌拜女。8年，鳌拜既得罪，兰部作将镇国公。13年，从上善讨吴三桂于湖南。17年，卒于军。19年，追论退缩罪，削爵。子赖氏，袭府国公。乾隆43年，高宗以尼堪功者，力战捐躯，进镇国公。世袭。礼列亲王代善，太祖第二子，初号贝勒。岁丁未，与舒尔哈齐主因袭东海瓦尔喀部匪幽城心腹之众，乌拉贝勒部战太。遣其将伯克多将万人要于路。代善见乌喇兵营山上，奋兵援山。奋急，乌喇兵败窜，代善持竹伯克多，自马上左手攫其胄斩之。方雪甚寒，都战役力，乌喇败兵将握相属，复得其将常驻胡礼部。师还，太祖加代善勇敢克敌，赐号古因巴图鲁。PG 66。岁癸丑，太祖伐乌喇，克逊扎达、郭多、郭摩3城。不战。太将3万人越赴勒哈城而营，诸将欲战，太祖犹持重，代善曰：“我师远伐，力速战，虑不战太不出耳。出而不战，将志在。战，复何犹豫？将谓之何？”太祖曰：“我岂怯战？恐尔等有1、2倍伤，欲计万全。今因挥兵进，与乌喇步兵相距100步许。”代善从太祖临阵奋急，大破之，克其城。乌喇兵溃走，代善追，亦过半。步战太奔叶赫，所属城邑尽将，编户万家。天命元年，封和硕贝勒，以续称大贝勒。太祖使用兵于民，行2日，欲与。太祖欲还，代善曰：“我师既入明境，具引还，将复与修好乎？师既出，孰能会之？且与何害，士卒以谢敌耳。”太祖从之。夜半雨霁，内爽，为抚顺岷江里永方以丞将。东周
马哈丹2城及台宝500余具。下师还出边20里，名将张承应率兵来追，代善携太宗还战，复入边，破其3营，斩承应及其皮将颇廷香等。4年，命代善率诸将16，兵5000，守扎喀关备明，寻隐还。3月，明经略阳皋大举来侵，遣总兵刘听将4万人出宽甸，杜松将6万人出抚顺，李如伯将6万人出清河，马陵将4万人出三岔口。太祖初闻民兵分出宽甸、抚顺，以宽甸有备，亲律师西域抚顺民兵。代善将前军迭复告民兵出清河，代善曰：清河道狭，且崎岖，不利速行，我当欲其自抚顺来者。过扎喀关，太宗以4事后至，沿界凡方筑城，民应议，宜即谓之。代善引兵自太兰冈区界凡，与筑城一屯吉林崖。杜松以2万人来攻，别军镇萨尔虎山。代善与贝勒阿敏、莽古尔泰及诸将议，以1000人驻吉林崖军，使至山下集，余军张2翼，右应吉林崖，左当萨尔虎。太祖至，以右翼兵役左翼，先驱萨尔虎。民兵出。PG 67，我兵仰射，不宜识破其垒。吉林崖军自山池而下，右翼渡河家，即破民兵，斩松等。马陵出三岔口，以3万人军于上尖崖。监军道潘宗延将万人军于飞分山，松后部攻念遂，李希密军于卧灰恶魔，太祖督兵攻之。代善将300骑持上尖崖，见民兵结方营，绝壕3匝，以火器居前，骑兵继之，沿阵而待，遣其告太祖。太祖以击破念遂等，亲至上尖崖，令余军皆下马步战。为陛下，民兵突至，代善跃马入阵，失奋进，斩获过半。翌日，代善以20骑先还，凶南路敌远近。太祖一还，闻刘听兵深入，命代善率先至诸军御之。出瓦尔喀时，听已至阿布达里冈，太宗率右翼至山，代善率左翼出其西，夹击，民兵大溃，斩听。皋所遣诸军尽败。7月，从太祖克铁岭。8月，太祖伐叶赫。叶赫有2城，今台石居其东，布阳谷居其西。师至，太祖攻东城，代善攻西城。东城下，布阳谷及其地布临行谷启蒙，代善遇而降之。6年3月，从太祖伐明沈阳，率其子越脱战，斩国胜，复挟莽古尔泰迁荆州民于富州。11年8月，太祖崩，越脱与其弟萨哈林告代善，请奉太宗嗣位。代善曰：是无心也。告诸贝勒定策。太宗辞让在。3代善等请意间，乃即位。是东，伐蒙古喀尔喀扎鲁特部，秦贝勒巴克等，斩鄂尔斋图，服所属而归。天聪元年，从太宗为锦州，据名山海关援兵，保宁远，破敌，以数还师。3年，从伐明，入红山口，
克遵化，博明都。明总兵满贵等复原，击败之得胜门外，克良乡，又破民兵永定门外。从上月冀州行事，民步兵5000自山海关至，与师御部。PG 68。急阵，列车损，枪炮而迎，待善率左翼4骑击破之。4年正月，明侍郎刘之伦率兵至遵化，营山上，待善环山围之，破其7营。之伦走入山，射杀之。5年8月，从上围大凌河，收城外台堡。9月，明总兵吴襄、监军道张春等将4万人自锦州至，据大凌河15里，待善从上将2万击之，民兵方阵，发枪炮，督骑兵突入，始如雨，民兵大却。襄顿、春收溃兵复阵。黑云起，风自西来，民兵乘风纵火逼我军。大雨反风，毁其营，民兵死者甚众，失陈之、霍春等。春见上不屈，上将诛之，待善见，乃赦之。初，太祖命4和硕贝勒分直理政事、美玉殿、和硕贝勒皆列坐。致仕，礼部参政李伯龙请定朝会颁制。时和硕贝勒阿敏以得罪莽古尔泰，亦以罪将多罗贝勒、诸贝勒亦不得列坐。代善曰：西毒莽古尔泰，上居大位，我亦不当并列。自今请上。南面，我与莽古尔泰是坐于侧，诸贝勒坐于下。6年4月，从上伐察哈尔，过新安岭，文林丹汉远遁，夷施公归化城，驱大同、宣府、出塞，与沙河堡、德胜堡、张家口诸守将议和而还。8年5月，从伐明，出于林口，至宣府边外，奋兵自喀喇鄂伯克德胜堡，遂自朔州驱马邑，会师大同而还。崇德元年，封和硕兄李亲王。冬，从上伐朝鲜。2年，有司论王克朝鲜，为旨意所获2米4马及选用护卫1额。上曰：朕于兄李亲王敬爱有加，何不体正义弱势？又曰：王等是朕虽至恭敬，朕何所喜？必朕身行义以相辅佐，朕使加赖焉。4年11月，从上列于叶赫、射张、马仆、商卒，上下马为。PG 69。果创卓金之劳之，因泣下曰：朕以兄年高不可持马，兄奈何不自爱？罢列，还命臣于缓行，日10余里，户已归。8年，太宗崩，世祖即位。王及诸王、贝勒、大臣议以郑亲王济尔哈朗、睿亲王多尔衮辅政。又发贝子硕托、郡王阿达里斯亦立睿亲王，下法司，诛之。硕托，王次子，阿达里萨哈林子，王孙也。顺治元年正月朔，命上殿无拜者为吏。2年春，至京师。5年10月，薨，年66。赐祭葬，立碑记。公康熙10年，追谥。乾隆43年，配享太庙。代善子8，有爵者7，岳托、硕托、萨哈林、瓦克达、马占、满达海、
户塞。户塞初封郑国公，追封惠顺亲王，而满达海袭爵，训简亲王满达海，代善第七子。崇德5年，从为锦州。6年，封辅国公。从肃亲王豪格为嵩山，破敌。洪承畴复援，战。所乘马创，豪格呼曰：“马创矣！”即一马。民兵大至，力战。殿而还。民总兵吴三桂以山为营，满达海和诸军急破之，三桂消遁。7年，从济尔哈朗克塔山。8年，授都察院承正。顺治元年，从入关，拜李自成，进贝子。复从英亲王阿济。革逐自成区绥德。2年，克延边3城及延安，自成顿湖广师还。3年，从豪格讨张献忠，自汉中进秦州，将献忠将高如栗。师次西冲，即斩献忠，与倪堪分剿于贼。5年，师还。作训8。雅喇道张金希尔根茂公，亦伐营，睿亲王多尔衮令免之。6年，袭爵。降将江乡叛大同，满达海与郡王瓦克达律师讨之，巡狩。征西大将军。克朔州、马邑、宁武关、宁化所、八角堡、晋乐。PG 70。县，遂与伯洛会师，赴汾州。襄诸、大同平。遣兵为平遥、太谷、辽庆，先后克之。屯留、襄垣、榆社、五乡诸县俱下。睿亲王多尔衮令留瓦克达剿于寇，满达海还京师。8年，世祖亲政，改封号曰训亲王。诸王分置部务，满达海掌吏部。9年2月，薨，与世。16年，追论满达海于奏销。多尔衮封爵后，夺其财物，掌吏部，据谭太骄纵，未论和萧。是仆碑，降爵为贝勒。子长阿代出袭亲王，降贝勒。康熙4年，薨，谥怀敏。子辛尼袭贝子，在袭辅国公。辛尼子辛海袭郑国公，并作。谥夺爵。乾隆43年，追录满达海公，命辛海孙福色坑而已。辅国将军世袭。长阿代既降爵，以从弟节书袭亲王。康梁亲王节书，户塞第3子。出袭封郡王。顺治8年，加号曰康。16年，袭爵，遂改号康亲王。康熙13年6月，命为奉命大将军、律师讨耿京中。师至金华、温州、处州一县。金中将徐上朝以5万人犯金华，王令都统巴雅尔，副都统马哈达迎击，破之。上朝复来犯，巴雅尔会总兵陈世凯破贼垒击道山，歼2万余，复永康、缙云。金中将煞有降据桃花岭、耿处。周道、马哈达率军击之，有降溃走。14年，复处州及仙居。上朝等犹据宣平、松阳、屡窥处州。都统拉哈达协诸将御之，破贼于石塘、于石佛岭、于大王岭东陇隘口上套寨，
下武唐诸弟。赵宁海将军傅喇塔自黄岩归温州，去节书自衢州入节书。书言处州有境，兵单不能骤进。上谕曰：王守金华，将及2载，徒以文以往来，不亲统兵归剿，贼何自灭？宜克其。进取。PG 71。15年，自金华移师衢州，今中将马九欲屯大溪滩据师。节书都督将立即之，扶起，任相接。节书作古庙策指挥，道：为火器所穿，兵复非为弊。节书谈笑自若，诸军皆踊跃奋击。今中兵大败，溪水为赤。节书令偃旗鼓，1日夜行数百里，成。越攻克江山，进训长山，刺仙峡关。今中将金应虎收州伯阁岸，师不得渡，令巡滩溪上，视水浅乱流，射。今中兵不战，溃。应虎将进拔蒲城，袭金中欲将。师复进，拔建阳，抚定建宁、延平2府。金中遣其子显作营师，节书陈志许以不死。金中出将。10月，师入福州，金中请从师讨镇景自赎，入告诏许之。景将许要以3万人屯乌龙江南小门山、真凤山，节书遣拉哈达等急走之。书言金中从师出剿，其弟昭忠、据中、夷留1人于福州，辖其属。又言福建治兵已设如俄，金中所率兵不少，左右2镇兵可并裁去。温州总兵卒洪勋、番下总兵曾养性，宜别除授。上命昭忠为镇平将军，驻福州，于并如所请。节书遣兵败锦江吴书于蒲塘，复少武。师复进泰宁、汀州及所属诸县皆下。16年，拉哈达败景军于白毛山、太平山，破26垒，克兴化，复泉州、漳州。奏入，诏褒节书功。节书令拉哈达等率兵与金中进刺潮州，归广东。景兵陷平和，逼海城，复都统穆鹤龄等守御越7旬，原不至，与长泰并陷。节书请罪，诏4师还议之。景兵复破同安、惠安，节书遣军讨，复之，并复长泰，破敌于柯坑山、万松关，又遣别将破敌江东桥、石卫寨。18年，战郭唐、瓯溪头，屡破敌，敌犯江东桥，即却之。副都统吉勒塔部败敌鳌头山，沃申克东石城。19年，沃申府定大定、小定、豫州、石马珠的克海城。水师提督万镇色克海坛、拉哈达等克厦门、金门，都统赖塔克铜山。景义残兵还台湾。清史稿72。金中既将，复有意志，节书书请逮至。上令节书讽金中请。入境，亦召节书师还，留8骑兵3000分守福州、泉州、漳州。10月，至京师，上律王大臣至卢沟桥营劳之。21年，追论。金华顿兵及驰援海城罪，夺军功，罚俸1年。29年，
率兵出张家口，屯归化城，贝噶尔丹。36年闰3月，薨，于世。子春泰，袭。春泰豁达大度，欲下以宽，善5、6合枪，手法皎洁，敌10数人。48年，薨，谥曰道。子崇安，袭。雍正监官都统，掌宗人府。9年，率兵驻归化，贝噶尔丹。寻命护抚远大将军印赵骸11年，薨，谥曰修。节叔子巴尔图，袭。乾隆18年，薨，年80，谥曰简。崇安子永恩，袭。43年，复号李亲王。永恩性宽义儿，持己言，袭爵垂50年，淡泊勤俭，出处有痕。嘉庆10年，薨，谥曰公。子昭廉，袭。昭廉好学，自号吉修主人，游习国故。21年，作凌辱大臣，滥用飞行，夺爵，圈禁。22年，命世之。从弟领旨，袭，复永英，永恩弟也。义士文学，能诗。追封李亲王。领旨，道光元年，薨，谥曰安。孙权龄，袭，复熙。春，追封李亲王。权龄30年，薨，谥曰和。子世铎，袭。同治监，授内大臣，右宗正。光绪10年，薨。亲王议罢政，太后咨纯亲王议议诸王属可任，举世夺对，乃命在军机大臣上行走，并召紧要事件会同议议商办。德宗亲政，世铎请解军机大臣，奉太后旨，不许。19年，命增护卫。PG 73。10年，太后万寿，赐亲王双凤，在增护卫。26年，上奉太后西巡，世铎不及从，诏复行在，复以病未治。27年7月，罢职，授御前大臣。训位后3年，薨，谥曰克。子承后，袭。薨，谥曰敦。克勤郡王岳托，代善第一子。出授台籍。天命6年，失略。奉吉宝、江骸、牒告明君所在，岳托携台籍得阁类击败之。上。克沈阳，明总兵李秉承隐退，师从之，至白塔铺。岳托后至，逐北40里，歼民兵3000余。喀尔喀扎鲁特贝勒昂安指我使宋。叶赫被杀。8年，岳托同台籍阿巴泰讨之，斩昂安及其子。11年，复从代善伐扎鲁特，斩其部长鄂尔斋图，俘其众，封贝勒。天聪元年，携贝勒阿敏、济尔哈朗伐朝鲜，克益州、定州、汉山3城。渡嘉山江，克安州，赐平壤，其守将弃城走。在晋，赐中和，御朝鲜国王李宗将。阿敏欲直攻王京，岳托密与济尔哈朗亦驻平山，在使御宗。宗元岁供方物，岳托谋曰：吾曹是以急，蒙古与民皆无敌，设有境，可不违背乎？以与蒙而归。既蒙，
告阿敏。阿敏以为与蒙纵兵略。岳托曰：蒙臣儿略，非义也，劝之不可。复令宗弟绝与蒙，乃还师。从上伐明，又从为宁远，并有功。复败民兵于牛庄。2年，略民边，挥锦州、信山、高桥3城。自13战以东，毁后20。杀守者30人。师还，上营劳，赐良马1。3年，略民锦州、宁远，焚其积聚。上伐明，岳托与济尔哈朗率右翼兵夜攻大安口，毁水门入，败马兰营援兵于城下。及旦，见民兵营山。清史稿74。上奋兵受济尔哈朗击之，岳托驻山下以待。复见民兵自遵化。来源：故济尔哈朗曰：我当及此。五战皆捷，寻次顺义，即破明总兵满贵等。博明都，复从代善击败援兵，携贝勒萨哈，临为永平，克相和。4年，还守沈阳。5年3月，诏寻诸贝勒，国人愿断狱不公，何以米之？岳托奏，刑罚舛谬，实在臣等。请上擢直臣，尽忠良，爵禅佞，行处置之典，使诸臣之机劝。是岁初设6部，命掌兵。不是。上攻大凌河，驱广宁，岳托携贝勒阿济格率兵2万别自益州境，与师会。故山俄真叶城为城西南，岳托为之应。祖大受请将，以子可法职。可法见诸贝勒，将败，岳托曰：战则仇敌，和则弟兄，何败为？因问何为死守空城，曰：畏屠戮耳。岳托善御之，遣归。月3日，大寿乃降。上亦取锦州，命携诸贝勒统兵4000，诣汉服，携大寿作溃奔状，夜袭锦州。会大误，乃止。6年正月，岳托奏，前克辽东、广宁，汉人拒命者诛之。后复屠滦州、永平，是以人怀疑惧。今天与我大凌河，正御史，天下知我善抚民也。臣愚以为善抚此众，归顺者必多。当先与以世家，出公堂以善之。倘蒙天眷，眼有其地，人还其家产，必悦服。又各官一令诸贝勒给庄一区，每牛鹿令取汉南赋2人，牛1头，编为屯，人给2屯。出牛口之家，各牛鹿赋1官，执长之。至明诸将士弃其乡土，穷年戍守，为我诸路。今慕义归降，善为抚恤，无令失所，则人心富，大业成矣。输入上加纳之。寻携济尔哈朗等略察哈尔部，至归化城，俘获1000骑。又清史稿75。携贝勒德格类行略的，自耀州至盖州南。7年，又携德格类等攻旅顺口，留兵驻守。师还，上交劳，以金之浊酒赐之。8年，上阅兵沈阳，岳托率满洲、蒙古11骑兵，列阵20里许军。容整肃，上加之。
从上征察哈尔，有疾先还。9年，略明山西。岳托父以病流归化城。土默特部来告，博硕克图汉子额目不浅。人携阿鲁卡尔喀及明使者至，将谋我。岳托伏兵邀之，秦明使者，令土默特捕斩阿鲁卡尔喀逆马驮者。部分土默特壮丁，立队伍，受条约。寻与诸贝勒会师，携还。崇德元年4月，封陈亲王。8月，作训毕莽古尔泰、硕托。及离间济尔哈朗、豪格，论死，上宽之，将贝勒，罢兵部。魏己复命设部事。2年8月，上命两邑校舍，岳托言不能执公。上免之再3，使引公，公堕地者5，乃直去。诸王论岳托骄慢，当死，上再宽之，降贝子，罚银5000。3年，复贝勒。从上征喀尔喀，至博硕堆，知扎萨克图汉，已出走，乃还。8月，伐明，授岳托扬武大将军，贝勒都督副。之，统右翼军，统左翼者瑞亲王多尔衮也。至强子岭，民兵入保，外围3寨，我师克之。保坚不易拔，用浮簇沿岭东西有间。到，奋兵攻其前，坠民师，前从间道于岭入，克台10有1。师深入，巽山东，下极南，岳托轰于军。4年，多尔衮奏捷，吴。岳托明。上京问，使闻丧，大痛，辍善，命吴使李亲王之。丧。还，上至沙岭尧殿，还公，辍朝3日。诏封为克勤郡王，赐驼。5. 马2，银万。康熙27年，立碑记功。乾隆43年，配享太庙。岳托子妻，有爵者5，罗洛浑、喀尔楚浑、巴尔楚浑。8. 清史告76。司哈，护理部。巴尔楚浑，护理部并恩封贝勒，巴尔楚浑是何会，护理部是刚毅。演喜界郡王罗洛浑，岳托第一子，出袭贝勒。崇德5年，迎蒙古多罗特部苏班代、阿尔巴代于信山，遇民兵，搏战破之。赐御就2马1，寻为锦州。复从伐明，克松山，赐莽段。8年，作事9望义，闵惠公和元妃丧不辍丝竹，削爵。炫复封，命祭尔哈朗、多尔衮戒御之。顺治元年，从定京师，进演喜郡王。3年，携肃亲王豪格征四川，轰于军。康熙间，追谥子罗科铎，袭。8年，改封号曰平郡王。15年，从信郡王多尼逊云南，屡破岷江李定国，白文选。16年，赐莽1，弓刀、鞍马、金其劳。康熙21年，薨，谥曰比。字纳尔图，袭。26年，以欧庇无罪人及折人手足，削爵。帝纳尔福，袭。40年，薨，谥曰道。子纳尔苏，袭。57年，从福远。大将军允温收西藏，驻博罗和硕，寻遗古墓。
60年，摄大将军事。雍正元年，海津。4年，坐贪婪，萧爵。子福朋袭。平闽郡王福朋继袭爵，授右宗正，属都统。11年，命军机处行走，授定边大将军、律师讨噶尔丹策临。师赐乌里雅苏台，奏言行军驮马为先。经喀尔喀扎萨克贝勒等远县驮马，力请停长职。彼不思其所有，而宗室王公贝勒皆有马，其部内溃于心。臣有马500，原宋军前备用。12年，绿江军副尔丹副科布多护北路诸军，巡赵还。13年，复命律师驻鄂尔昆，驻陈额尔德尼昭之北，巡以庆复代赵还。乾隆初，立正白、正黄2旗满洲都统。13年，薨，与世。清史告77。子庆宁袭。15年，薨，谥曰熙。五子。以纳尔苏孙庆。恒袭，授右宗正。坐骑元茂介官营，将备子。40年，复王爵。43年，复号克勤郡王。44年，薨，谥曰良。以讷尔图。孙亚朗阿袭。59年，薨，谥曰庄。子恒景袭。嘉庆4年，以不避皇后陈瑜，夺爵。以弟恒元子上阁袭。恒元追封克勤郡王。上阁，道光4年以病起休。13年，薨，谥曰简。子陈硕袭。19年，薨，谥曰克。子庆惠袭。咸丰8年，授正黄旗汉军都统。10年，上幸。热河，命刘京办事。因国兵兼圆明园，其将巴夏里先为我师所。庆惠视之，书请恭亲王议入陈义府。11年，薨，谥曰景。子敬齐袭。立左宗仁、右宗正都统，领侍卫内大臣。德宗大婚，加亲王衔。孝亲皇后万寿，赐4团龙补服，并岁加银2000。26年，薨，谥曰陈。子松节袭。宣统2年，薨，谥曰顺。子彦森袭。显荣贝勒喀尔除浑，岳托第3子。顺治元年，从多尔衮籍。李自成于山海关。2年，封正国公。3年，从豪格讨张献忠。携备子满达海律师进剿。献忠将高如立等率众将，豪格兼献忠。喀尔楚浑在世有功。5年，授都统。6年，从尼堪讨叛江乡。为宁武，破敌，进贝勒。8年，设理藩院事。卒，与世显荣。子克齐，方1岁，袭爵，历71年卒，年72。子鲁宾。初封备子。是圣祖，授左宗正。从征噶尔丹，罢宗正。雍正元年，袭爵。4年，坐狂备，削爵。复封辅国公。乾隆8年卒，年74，
是克斯。子孙以奉恩将军世袭。郑国将军品级巴斯哈，岳托第五子。崇德4年，封郑国将。清史告78军。顺治6年，进贝勒。9年，从尼堪征湖南，赐莽衣、鞍马。公使。尼堪战死衡州，屯其代为定远大将军。巴斯哈与何军自永州区保庆，败敌周家坡。11年，追论尼堪拜祭师原罪，削爵。12年，授都统，巡授郑国公品级。15年，从多尼下云南，师赐贵州，破敌。16年，保云南会城，同贝勒上善克镇。南州御龙关，永昌府腾越州，赐蟒袍、鞍马。17年，失骸。追忆在永昌纵兵扰民，降郑国将军品级。18年，卒。硕托，代善第二子，出授台籍。天命6年，从伐明，供奉吉宝。10年，携贝勒莽古尔太原科尔庆。11年，从代善伐喀。尔喀巴陵部，又伐扎卢特部，皆有功，授贝勒。天聪元年，从贝勒阿敏等伐朝鲜。又从上伐大凌河，为锦州。4年，师克永平，携阿敏驻守。阿敏引骸，硕托作削爵。5年，从攻锦州。民兵攻阿济格营，硕托力战，伤于骨，上清浊金之劳之。民兵趋大凌河，硕托击败张春，负伤于手。续劳，赐彩缎石，不百。8年，从代善自喀喇鄂伯攻得圣堡，克之。又击败朔州骑兵，携萨哈林略代州，拔郭县，分克原平邑。寻封贝子。崇德元年，从伐朝鲜，为南汉山城，败援兵2万余。2年，携阿济格攻克皮岛。3年，携济尔哈朗攻宁远。4年，作剑上月分，降辅国。功。携阿尔格伐明，俘获无算，论功，赐驼、马各1。5年6月，从多尔衮为锦州。作离城9柱，又遣卒思归，亦削爵。上让之曰：尔罪多矣。朕屡诱，尔屡犯，若不关己者，后当任。法司治之，不辱诱也。改罚银千。寻复封贝子。太宗崩，朔托与阿达里谋立睿亲王多尔衮，遣死，处宗室。隐逸亲王萨哈林，代善第3子，出授台籍。天命10年，察。哈尔林丹汉攻科尔庆，萨哈林将精骑5000复原，解其围。11清史告79年，从代善伐喀尔喀巴陵部，又伐扎卢特部，皆有功，授贝勒。天聪元年，上伐明，律巴雅喇精骑为前队。上自大凌河至锦州。民兵走，萨哈林邀击歼之。复律偏师冲卫塔山粮运，败民兵2万人。攻宁远，及民总兵满贵，萨哈林力战，被创。3年，上伐明，赐波罗河屯。代善等密请班师，上不义。
萨哈林与岳托立。暂进取，由是克遵化，博明都。12月，萨哈林略通州，焚齐州，赐张家湾。复为永平，克相和。4年，永平记下萨哈林，与济尔哈朗驻守。永平人李春望昌尾沿江屠城，斩以训。炫谕将迁安、滦州、建昌、台头营、鞍山堡诸地。民兵自乐亭府。应攻滦州，萨哈林率军复原，民兵隐退。贝勒阿敏来代，乃还。15年，诏诸贝勒指陈时镇，萨哈林言，图志在人。人主着之协政，则臣下真上名节，为皇上甚简数辽，任以政事。欲大征伐，上卿在行间，诸臣皆秉方略。若遣军，以选贤能者为帅，给符节，必事权。人献某官以下干军令，许军法从事。初设6部，掌礼部事。6年，略归化城，服蒙古1000余。止受蒙古诸贝勒墓地，申约法。7年6月，诏问真名及察哈尔、朝鲜3者何先？萨哈林言：当宽朝鲜，拒察哈尔，而专真名。察哈尔虽不加兵，如虫食。血中，是且自尽。至于民，我少缓，则彼守亦故。臣亦是今。遂丘城图进取，臣彼何驾方熟，因粮于敌，唯在禁忌。量留兵，防察哈尔。先以骑兵往来袭击蹂躏，再减精兵自一片石入山海。关则宁，仅为无用，或人自宁，仅入，断北京4路，渡地形，据良足之地。乘机4变，23年中，大勋即矣。巡略山海关。8年，携多尔衮迎降江上可喜，招抚广路、长山2岛户口3800有奇。从伐明，萨哈林自喀喇鄂博攻克得胜堡。略代州。PG 80。夜袭郭县，拔之。往东，板镇2保名器保顿。复击败代州兵。会上大同，即俘获以闻。9年，携多尔衮、岳托、豪格等收察哈尔林丹汉子额尔克。恐过尔折，师赐托里图，收其全部。师还，岳托驻归化城。萨哈林携多尔衮、豪格入民边，略山西。是降多尔衮传。诸贝勒大臣屡请上尊号，不许。既收察哈尔，复请，上人不许。萨哈林令内院大臣西服等奏曰：臣等屡请，未蒙见允，夙夜诵。皇往之所措。夫思皇上不受尊号，就在诸贝勒不能单节忠信，斩不加油，为9大忌。今诸贝勒是改行节忠，抚开太平之机。皇上宜受尊号。上曰：善。萨哈林为正谋，开城及此时，惑我心。诸贝勒应是与否，尔掌礼部，可自主之上。翌日，萨哈林及诸贝勒于朝，书誓词已尽。上命以众议告朝鲜。萨哈林因言，诸贝勒亦当遣使，是以各国来赴，兵力强盛。上加纳之。崇德元年正月，
萨哈林有疾，上命西服谕曰：群子弟中，整理之道，起我所不及，助我所不能，为尔之赖。尔其尽心调，设以复正望。萨哈林对曰：蒙皇上温旨眷顾，切记养和。恩遇或可得生，即不幸先田沟壑，亦复河汉。但当大勋垂疾，不能尽力国家，乃辗转床入，唯可恨耳。西服还奏，上策然。曰：国家岂有专事甲兵以为治理者？倘疆土日辟，克成大业，而民折先尾，孰能助政为理乎？并革吕陵氏，见其雷疾，泪下。萨哈林亦悲痛不自胜。5月卒，上正道，入哭者4。自晨至午乃还。人于庭中设卧坐，不欲饮食，辍朝3日。既食，上亲殿，痛哭。诏褒萨哈林明达敏善，通满、汉、蒙古文艺，多所赞助，追封尹亲王。上欲降凤楼，偶假寐，梦人请。亲使告81，曰：尹亲王岂赐牛衣？故使亲王薨，出祭以牛。萨哈林以追封，未用，上命治祭如礼。康熙10年，追谥。萨哈林子3：阿达里、勒克德浑、杜兰。杜兰恩封贝勒，做事降正国公。阿达里，萨哈林第一子，袭郡王。崇德3年，从伐喀尔喀。5年5月，携继尔哈朗驻益州，迎来归蒙古多罗特部，名锦州。信山、松山兵出拒，即败之。失还，赐御就良马衣。6年，为锦州将城中蒙古台吉诺木齐、吴八十等，败明援兵于锦州南。山西冈民兵复自松山沿海进援，我兵薄城下，即歼其众。为松山民兵来犯，即败之，斩1400余级。7年，明江夏承德，曰内应，夜半，我军梯登，遂克松山。续功，赐鞍马以莽断。90，巡管礼部，与议政。先是，上谕堵宫殿，王以下皆势力。朔托奏定一制，上谕殿及赐宴，亲王以下皆跪迎，上身皆方起。驾还清宁公亦如之。贝勒阿巴泰伐明冀州，携多夺屯宁远坠民。8年，太宗崩，坐与朔托谋立睿亲王，遣死。顺承公会郡王勒克德浑，萨哈林第二子。阿达里遣死，元作处宗室。顺治元年，复宗室，封贝勒。2年，命为平南大将军，代御亲王多夺驻江宁。时明鲁王以海据浙东，称监国。其大学士马士英等率兵渡钱塘江，窥杭州。勒克德浑遣兵击却之。复遣梅勒额珍珠马喇及士英余杭，合托吉民总兵方国安富阳。两军合营杭州城30里外。士英、国安富率兵渡江，又为梅勒。额真继袭哈所败，溺死者无算。11月，明唐王御见所至湖广。总督何腾蛟昭礼自成余部，分据诸府县，命勒克德浑协镇国江。军拱阿代律师讨之。
3年正月，师赐武昌遣护军统领博尔辉、清史告82等督兵进击，占临湘，歼敌1000余。赐越州将名江黑运昌。至石首，敌渡江犯荆州，遣尚书觉罗郎求等以偏师出南岸，四敌。渡狙击之，师乘夜疾驰，截弹抵城下，分2翼令敌营，大破之，斩获甚众。伯木、郎求等亦尽夺敌州以归。翌日，分遣奉国将军巴布泰等逐敌，自安远、南漳、喜峰山、关王岭至襄阳，即斩殆尽。赐夷陵、自成帝资及诸江田建秀、张鼐、李佑、吴汝义等律马步兵5000，义军前将，获马、银牛12000余。节文幽照班师，赐金100，银2000。5年9月，晋封顺承郡王。巡协镇亲王济尔哈朗督兵攻湘潭，拔之，秦腾蛟。移师入广西，攻泉州，破赵连，克永安关，逐土寇曹杠子，又败之于道州。7年，师还，赐金50，银5000。8年，长刑部事。9年3月，薨。康熙10年，追谥子勒尔景袭。康熙11年，长宗人府事。12年，吴3。贵反，命为宁南进寇大将军，律师讨之。13年，驻荆州。3. 贵兵陷元州、常德，奋兵抵巴东，逼襄阳，遣都统鄂内率兵防守。3月，三桂将刘知父绿州师范夷陵，加将立武营，遣护军统领俄斯泰等水陆并击，大败之。4月，三桂将陶季致父自夷，都来犯，又败之。7月，败三桂将吴应奇等。14年5月，3桂兵犯均州，遣都统伊礼部击败之。6月，叛江阳来家来犯，列镇山巅，自山沟下断我师道，师击之，斩3000余级。书言敌逼夷陵，兵众州多，请役战舰以断运道，上从之。7月，三桂将望会等何来家犯南漳，遣伊礼部与总督蔡玉荣会师击之。8月，书言贼立垒决堑，骑兵不能冲突，当减率其部。兵造轻舰连车，炮车并进，田壕发炮，既以满洲兵，数可灭。贼上复从之。10月，复兴山。12月，请发禁旅一师，上则其迁延。15年，自荆州渡江，破敌于文村，于石首，复战。PG 83。太平街，失败绩，退保荆州。9月，遣副都统赛格赴云溪。18年，设随真4营，辖新增兵12000。三桂既死，复渡江克松滋、枝江、宜都及李州，进取常德。敌焚庐舍，州监先遁，所至巡抚李义阳、按察院丞保耀等将，遣兵至清石渡，吴氏樊江潘龙迎战，师左右夹击，追至平玉铺，斩国无算，敌堕崖死者甚众。复衡山，攻归州，败士樊江廖进。
终于马黄山，追至西壤，复归州、巴东。19年，诏去取重庆。书请刘将军噶尔汗于荆州，亲律师赴重庆。中途引骸，据书自和，请解大将军任，复元州军自和，上则令骸京师。下立议，以老师弥想，作诗事迹，萧决。子勒尔贝，齐。21年，薨。弟杨齐，齐。26年，薨。弟冲宝，齐。37年，薨。弟布木巴，齐。54年，作以御赐鞍马给幽人，萧决。以从父。诺罗布袭。诺罗布，勒克德浑第三子，出授头等侍卫，累官至杭州将军。袭爵。56年，薨，谥曰忠。子熙保，嗣。雍正3年，长宗人服侍，在内廷行走。4年，谕曰：顺承郡王熙保才具悠长，乃国家实心效力之贤王，可给予亲王俸，授都统。作训贝勒言性罪不举和，又逮治持物，夺亲王俸，降左宗正。7年3月，师讨噶尔丹策凌，命熙保属正武将军印，驻军阿尔台。9年，上以熙保治军勤劳，尽丰顺。成亲王，命守察罕叟尔。噶尔丹策凌遣其将大策凌敦多波，小策凌敦多波，多尔济丹巴入犯科布多，刺克卢伦，侵略喀尔喀。游牧。蒙古亲王策伦等何师邀集，遣台及巴海夜入大策凌敦多，捕营挑战，即斩其将喀喇巴图鲁、大策凌敦多卜等自哈布塔克。PG 84，拜达克顿归。熙保书报的指嘉奖。11月，授靖远大将军。10年7月，策伦等拜迪额尔德尼昭。11年，书请成乌里雅苏台，从之。寻以噶尔丹策凌兵越克尔森其老，不复原，罢大将军，萧决。子熙良，出封世子，以熙保罪，并夺。寻令袭郡王。乾隆9年，薨，谥曰克。子太斐因阿，袭。授都统，左宗正。21年，薨，谥曰公。子恒昌，袭。43年，薨，谥曰慎。子伦著，袭。道光3年，薨，谥曰简。子春山，袭。咸丰4年，薨，谥曰勤。子庆恩，袭。穆宗大婚，赐3眼孔雀翎。光绪7年，薨，谥曰敏。子讷勒赫，袭。德宗大婚，赐10全凤。孝亲。皇后万寿，遂加银2000。逊位后，薨，谥曰直。迁襄郡王瓦克达，代善第4子。天聪元年，师公宁远，即拜明总兵满贵，瓦克达力战，被创。崇德5年，从多尔衮为景州，敌兵巧采，瓦克达以10余骑击斩之。6年，洪承畴以13万人援锦州，刺松山，敌骑来夺我红衣炮，瓦克达携满打海战。
却知天雨，复战，又败之。进击陈筹步兵，达不西闲时长。费亚斯哈施马，瓦克达与类齐而出。甲喇张金哈宁阿坠马，创胜，敌为之数众，瓦克达入其阵，窃已归。硕托遣死，元佐处宗室。顺治元年，从多尔衮入山海关，追击李自成至庆都，复从。阿济格自边外驱绥德。2年，自成遁湖广，聂至安陆，贼方乘船遁。瓦克达携巴雅喇到张金鳌拜涉水登岸，射一贼众，夺其船，以济大军。3年，续公、副宗室、元三等镇国将军，从多夺角。苏尼特部腾基斯、腾基特等至图拉河，斩腾基斯孙三、腾。PG 85。基特子2及喀尔喀台及11，并获其辎重，至布林哈图山。复与贝子伯和托合军，尽斩1000余级，俘800余人，获驼、马、牛、羊无算。又击败喀尔喀土谢图汉兵。4年，晋封郑国公。5年，上念宗室平伐，瓦克达4营6000，晋封郡王。喀布尔楚虎尔扰边，从阿济格防大同。复从讨叛江乡，为浑。元6年，携满达海攻朔州，发炮挥其城。夷公宁武，湘江流。伪赵孟龙守焉，纵火，弃城走。湘江杨振威斩湘将阿济格。伪孟龙亦降于瓦克达，进乐及宁化所，八角宝珠寨西平。10月，代满达海为征西大将军，剿山西余寇。明大学士李建泰计将，复叛，据太平。为之20余日，穷卒，出将。诏诛建泰吉，其兄弟子侄及家产入关。连赴平阳属县36。7年，失骸。8年，加封号，长工部，御议正。9年，作事，解部任，罢议正。薨。康熙10年，追谥。瓦克达常驻军平阳，及军安宁。既薨，平阳人见此以祀。薨之明年，授其子刘墉、哈尔萨3等奉国将军品级。康熙6年，刘墉、哈尔萨素瓦克达公多，授哈尔萨镇国公，刘墉镇国将军。8年，刘墉复以己爵碑，宋不平。议郑王等言前爵营元府镇所的，一并处阁，上命并将奉国将军品级。21年，哈尔萨父素瓦克达爵乃公封，立的袭，命袭郑国公，并封其子海清辅国公。哈尔萨类迁右宗正。25年，赵择其钻营，与海清并夺爵。又以刘墉袭郑国公。37年，复以夺爵。乾隆40。3年，高宗录瓦克达公，命其嗣士孙洞甫以郑国将军世袭。辅国公马占，代善第6子。天聪9年，多铎自广宁入宁远。锦州坠名师，马占在世有功。崇德元年，从阿济格入长城，至 PG 86。安州，克12城。
师还，上交劳，赐9亿金之，封辅国公。3年，从岳托自强子领毁边城，入密云，连克台堡，越燕京曲山。冬，卒于军。4年，丧归，赐银2000，驮马各1。五子，卫立。后 PG 87。列传4。诸王3。太祖诸子2。郑国秦闵公阿拜，郑国克节将军汤古代子，郑国公叶克塞。莽古尔太辅国阙后将军塔拜。饶于闵郡王阿巴太子安和亲王乐乐温良贝子伯和托伯洛。伯和托子贝子张太阿巴太孙道闵贝子苏布图。郑国克西公巴布太德格类巴布海阿济格。辅国介直公赖木部。郑国秦闵公阿拜，太祖第3子。天命10年，携塔拜、巴布。太伐东海北路呼尔哈部，俘1500户，还。太祖出城迎劳，授牛录章京。天聪8年，授梅勒额真。崇德3年，授吏部丞正。4年，封3等郑国将军。6年，驻防锦州。8年，以老，罢丞。正。顺治4年，进2等。5年2月，卒。10年，追封谥。PG 88。阿拜子有爵者3，巩安、齐3等郑国将军，进辅国公，干图，号善封辅国公，干图世介职。巩安、号善之后，皆以奉恩。将军世袭。郑国克节将军汤古代，太祖第4子。是太宗，授固山额真。取永平4城，汤古代协图尔格，纳牧太守滦州。天聪4年，明。兵攻滦州急，贝勒阿敏切不敢援，遣8兜里律数百人突围进。夜3鼓，入滦州。即民兵以炮坏城，城楼火，汤古代等弃城。奔永平。既还，太宗庭节之，汤古代饮醉请死。太宗曰：汝不能全师而归，杀汝何益？下所思论罪，免死，罢固山额真。夺所属人口及其家。8年，授3等梅勒章京。崇德4年，封3等郑国将军。5年，卒。子2，木耳察，初封3等奉国将军，袭爵，进2等。卒。是克公。聂克塞，袭木耳察3等奉国将军。从多夺略宁远，从多尔衮定京师，主理自成至庆都，皆有功，累进郑国公。作事。将3等郑国将军。康熙4年，卒。五子，爵除。莽古尔泰，太祖第5子。遂壬子，从太祖伐乌喇，克6城。莽古尔泰请渡水击之，太祖曰：止。吾仆何以为主？吾名何以为君？我且消之。遂毁6城，移军赴勒哈河。月日，于乌喇河建木城，留兵坚守焉。天命元年，授和硕贝勒，以续称3。贝勒。4年，明经略阳皋遣总兵杜松以6万人出抚顺关，留听以4万人出宽甸。莽古尔泰从太祖御松借凡，伏兵萨尔虎谷口。
4民兵过江半击之，我军据吉林崖，民兵迎萨尔虎山，复斜背。PG 89。乐代善等以1000人诣吉林崖，而何师攻萨尔虎，大破之，松战死。又从太祖海军及斩听。8月，从伐叶赫。5年，太祖伐明，略益路、蒲城，令莽古尔泰以所部逐敌，率舰锐100人追击民兵，至浑河乃还。6年，镇江守江城梁侧叛头毛文龙，莽古尔泰协代善迁荆州民赴州。10年，攻克旅顺口。察哈尔林丹汉钦科尔庆部，为克勒朱尔根城，莽古尔泰父。元，至农安塔，林丹汉顿。11年，太祖伐喀尔喀巴陵部，先命诸贝勒略西拉木伦，皆以马伐不能进，莽古尔泰独领兵夜渡，击之，俘获无算。天聪元年，公民右屯卫，又以偏师为塔山粮运。3年，从太宗真名阿巴泰自龙井关入，攻汉而庄，莽古尔泰携多而衮，多夺为计，降其城，炫欲将潘家口守江，上克红山口，逼遵化。莽古尔泰自汉而庄河军击败明总兵赵律教，擒其副将臧调元，师进刺通州、博明都，明诸道兵入援。莽古尔泰遣巴雅喇兵前行，与多夺殿，执民溃促来犯，即歼之。从上越冀州，破山海。关原兵。4年2月，克永平，遵化。还与民兵遇，败之。5年，从为大凌河，镇蓝旗为其南，莽古尔泰与德格类律。巴雅喇兵策应。明总兵吴襄监军到张春复原，距城15里而营。莽古尔泰从上击之，获春等。当为大凌河时，莽古尔泰矣。所部兵被创，言于上。上偶诘之曰：闻尔所部兵美有为物。莽古尔泰会曰：宁有是耶？上曰：若告者诬，当至告者。果实尔所部兵起的无罪。言已，将起乘马。莽古尔泰曰：上何独与我为难？我故臣顺，乃犹豫杀我耶？抚佩刀，平木之。贝勒德格类，其母弟也，斥其背，全殴之。莽古卿使告90。尔泰易怒，抽刃出鞘，左右挥之出。上愤曰：是故常弑其母，以邀宠者。诸贝勒亦莽古尔泰大不敬，夺和硕贝勒，将多罗贝勒，削五牛鹿，伐营万级甲胄，雕鞍马10，塑鞍马2。6年，从伐察哈尔，林丹汉顿，移师伐明，略大同、宣府。12月，卒，上临丧，漏尽3谷，使还，又于中门设卧以祭。哭之痛，乃入宫。9年，莽古尔泰女弟莽古季格格所属冷僧讥告莽古尔泰与德格类，莽古季格格蒙氏愿望，将为上，以莽古季格格夫所诺。目为证。搜得牌印16，文曰：大金国皇帝之印。追夺莽古尔泰爵。莽古季格格及莽古尔泰子俄必伦作死，与子并处宗室。辅国壳后攻塔拜，太祖第6子。天命10年，
伐东海北路乎？尔哈部有功，授3等甲喇章京。天聪8年，进1等，巡封3等，辅国将军。崇德4年9月卒。顺治10年，追封谥。塔拜子8。有爵者3，俄克卿、班布陵善、巴都海。俄克卿，崇德元年，从阿济格伐明，赴燕京。民兵自涿州来据，清县镇，破之。4年，封3等奉国将军，巡袭爵。5年，从多尔衮攻锦州，复从。多夺追击民兵于塔山。6年，上为锦州，败洪承筹兵13万，移军进松山，绝壕困之。民总兵曹便交夜突上营，俄克卿胁内。大臣西汉立欲，却之。续攻，赐银80。顺治元年，从多尔衮入山海关，破李自成，有功，累进郑国公。7年，授正白旗满。周固山俄真，复进贝子。8年，作父罗什伯尔会谄媚诸王造言。构姓，萧爵，处宗室。9年，复入宗室，授内大臣。12年，卒。班布陵善，累进封辅国公。以父鳌拜，遣死。复见鳌拜传。巴都海，亦封辅国公，是克西。清史稿91。饶于闽郡王阿巴泰，太祖第7子，出授台籍。岁辛亥，与费英东、安费扬古律师伐东海倭及布乌尔故城，木棱2路，俘1000余人，还。天命8年，携台吉德格类等伐扎卢特部，渡辽河。击部长昂安。昂安携妻子引牛车遁，师从之。昂帮张金达英部，战死。阿巴泰既尽，斩昂安及其子，俘其众，还。太祖交劳，并赖从真将士。太宗即位，封贝勒。阿巴泰与俄父扬古利、达尔汗曰：战则换甲胄，猎则配弓矢，何不得为和硕贝勒？宇文上曰：尔等宜劝之，告郑贺为。天聪元年，察哈尔昂昆渡人来，归与宴。阿巴泰不出，曰：我与诸小贝勒同列。蒙古贝勒明安巴克乃为我上，我持之。上以与诸贝勒，贝勒代善与诸贝勒共责之曰：德格类、济尔哈朗、杜杜、岳托、硕托早从。5大臣议政，而不欲焉。阿济格、多尔衮、多铎、先帝10使领，全齐诸贝勒皆先而入8分。尔今为贝勒，得6牛鹿，以余分。乙，乃欲与和硕贝勒抗行，的和硕贝勒不更将计于耶？巴泰引罪，伐甲胄，雕鞍马4，塑鞍马8。2年，与岳托、硕托伐锦州，民师退守宁远，克敦台20。1. 毁锦州、信山、高桥3城，还。3年，从伐明，自喀喇沁。波罗河屯行7日，携阿济格律左翼4骑及蒙古军攻龙井关，夜半克之。明将义爱自汉而庄复原，即斩之，取其城。会上克洪山口，逼遵化，拜名山海关援兵，
克之。复趋通州，民总兵满。贵侯氏陆屯顺义，阿巴太携越脱疾走之，获马千余，驼败。顺义邑下，时元重焕，祖大寿以兵2万屯广渠门外，阿巴太携莽古耳。清史告92。太等律师攻之，闻敌伏兵于右，诸贝勒相约入爱必区右，若出中路，与必敌同。豪格区右，败伏兵，转战至城豪。阿巴太出中路，亦破敌，与豪格失会。罢战，诸贝勒亦违约罪，阿巴太当削爵。上曰：阿巴太非妾，已故其2子，与豪格相失，朕奈何加罪于吾兄？诱之，训通州，焚齐州，略张家湾。从上至冀州，民兵5000，自山海关至，奋击，坚其4年，从上为永平。与济尔哈朗腰斩叛将刘兴作。寻命守永平，民兵攻滦州，协萨。哈林复原，民兵隐退，待还。5年，初设6部，掌工部事。从上为大凌河，镇黄旗为北之西，襄黄旗为北之东，阿巴太律巴雅喇兵为侧应。大寿将阿巴太携得格类多尔衮、越脱以兵4000邑汉庄，从大寿夜袭锦州。2更行，炮发不绝声。锦州人闻之，谓大凌河兵役，真出应之，失纵疾，斩国胜。戊，两军皆失伍，乃引还。7年，筑兰盘城，赐御用蟒衣以紫貂皮巴马衣。诏问真名及朝。先察哈尔3者何先？阿巴太请先伐明。8月，略山海关，俘数千人还。上营牢，则其不深入。8年，从真宣府至应州，克灵丘及王家庄。9年，阿巴太病手痛，上曰：尔自谓手痛，不耐劳苦，不知人生血脉，劳则无志，惟家居逸乐，不涉交缘。手不持公使，忽而劳动，即痛一身。若日以其射为事，宁复患。此凡有统帅之责者，非公自教练，士卒悉尤愤，而无余安。斯克敌制胜，身不其强而自强矣。崇德元年，封饶于贝勒，携阿济格等伐明，克雕2堡，长安领堡，薄延庆，奋兵克定兴、安宿、荣城、安州、雄、东安、文安、宝地、顺义、昌平10城。56战皆捷，俘10数万。师还，上出城10里营牢，着以金之。上伐朝鲜，流防噶海城。3清史告93年，上伐喀尔喀，阿巴太与代善留守，驻辽阳都尔必城，复至。盛京至辽河道，道广10丈，高3尺，训豪加之。复多尔衮律师。伐明，毁边强入，越明都区涿州，直抵山西。复东区临清，克济南，略天津、迁安，出青山关，还。赐马2，银5000。4年，携阿济格略锦州、宁远。5年，携多尔衮屯田益州，奋兵克锦州城西9台，易其河。
又克小凌河西2台，协渡杜伏兵宁远，结民运道，夺米千石。遗失败明信山、松山兵。时大军更藩为锦州，阿巴泰旅往还齐。兼6年，坐从多尔衮去锦州30里为营，及遣士卒还家，论萧决，夺所属户口。赵宽之，罚银2000。寻从上破洪城筹援兵时3万。7年，锦州将协济尔哈朗为信山，克之，还守锦州。续公，赐莽断70。10月，受奉命大将军伐明，内大臣图尔格复之。自黄崖口入边，败明将白藤椒等于冀州，破河间、锦州、曲兖州，擒斩。明鲁王以派等分训莱州、登州、青州、莒州、宜州，南至海州，还略沧州、天津、三河、密云。凡客乘88，将乘6，俘36万，得金万2000，银220万有齐。8年5月，失还上遣济尔哈朗、多尔衮等交银30里，赐银万。顺治元年4月，晋郡王。2年，统左右2翼兵镇山东，剿满家洞土寇。巡还。3年，薨。康熙10年，追谥。阿巴太子5，有爵者4，上谏、伯和托、伯洛、乐乐，儿乐乐袭爵。安和亲王乐乐，阿巴太第4子，初封正国公。顺治3年，清史稿94。从豪格逊四川，及斩张献忠。6年，封贝勒。8年，袭爵，改号安郡王。9年，掌工部事，与议政。10年，命为宣威大将军。驻归化城，归讨喀尔喀布吐谢图汗、车臣汗。巡行程，入贡，乃罢兵。12年，长宗人府事。14年，晋亲王。康熙13年，吴三桂、耿精忠并反，犯江西，命为定远平。寇大将军、律师讨之，自江西归广东，赐南昌，遣兵赴安福。都昌。14年，复上高、新昌。战抚州堂部、七里岗、五桂寨。徐岔、吕破敌，赴余干、东乡。赵遗失湖南、舒延、江西为广东咽喉，当江南、湖广之卫，故广之冲，今30余城皆县。贼。三桂于李陵造木城，增伪总兵10余人，兵7万，守平乡诸。爱若撤抚州、饶州、都昌诸路防兵进赴湖南，则诸路复为贼。有否则，兵势单弱，不能长驱。广东诸路恐亦多阻。陈玉先平江西，无却故忧，然后遗失。书文上令速定江西。月乐都兵攻建昌，金中将少连登率数万人迎战长兴乡，即走之。克建昌，并下万年，安人。师进克广信，在进克饶州，破敌井。德政，复克浮梁、乐平。奋兵训宜黄、崇仁、乐安，皆下。并欲将太和、龙泉、永兴、庐陵、永宁及湖广茶陵诸县。
师在晋，客晋安、贵西。书言三桂文臣进取，必固守要害，非虑其兵无以搜险，非红衣炮无以攻坚。请令提督赵国作等虑所不从。陈进讨，并敕发新造西洋炮20。又书言今中将张存潜，人称有兵8000屯顺昌，4大军入闽为应。赵以减轻王喇不专，主福建军事，而去乐乐赴长沙。15年，越师克平乡，遂保长沙。书言敌船及长沙，城下我师无船，难以应敌。长沙附近林木颇盛，请先拨战舰70艘，仍令督抚委员伐木造船，如所请。8月，诏曰：清史稿95。郑文王复平乡，直抵长沙，甚为嘉悦。王其善抚百姓，使困苦的书及胁从者皆正赤子，当加以招来。16年，遣兵破敌，浏阳，斩1000余级，克平江。17年，破敌7家洞。三桂将临兴，诸等自湘潭来降。9月，三桂既死，诏去乐乐进师。乐乐请复。越州调度诸军，上命大将军察尼归取越州，而令乐乐人攻长沙。18年正月，越州降。长沙贼意气沉顿，遂入长沙，遣兵赴湘潭。荀会喇步军克衡州、宝庆，奋兵守焉。复与喇步合军攻武冈，破敌宝庆沿西，斩击数百，获州40。师次子杨和，敌于对岸结营，师进度，奋兵出敌后夹击之，敌溃走。三桂将吴国。桂、胡国驻以2万人守隘，发炮役国贵，夺隘。被子张太逐敌，至木瓜桥，遂克武冈及封木岭。赵乐乐还京师，以敕应付张太。19年正月，下诏褒乐乐公。乐乐至京师，上于卢沟桥南20里行交老里。顺治初，故名外戚周奎家有自称明太子者，使救宫人及东宫官属办是非事。三桂反，京师又有诸祠门者，自称三太子。司改元广德，纠党举火为乱，事败，祠门走免。居其党，谓其真姓名为杨启龙。及乐乐驻师封木岭，于兴化僧寺的诸祠粲，自言为庄烈帝长子，闯南奔南京，福王至珠玉，是为名，从朽。穆和尚为僧，往来永州、宝庆间。以三桂被逆反复，将募兵生讨，三桂死，乃止。至是，乐乐携祠粲来京，诏令祠门党相见，复不相视，乃斩之。20年，任长宗人府事。27年，携简亲王雅布往苏尼，特防噶尔丹。28年2月，薨，与世。29年，被勒诺尼。节乐乐长宗人府，听谗，枉作诺尼不孝罪，追降郡王，萧氏。清史稿96。乐乐子20，有爵者3，运端、马尔浑、金熙。运端风情。郡王，作事降贝子，复作事夺爵。金熙封西郡王。
乐乐得罪，降镇国公，卒，停袭。马尔浑袭爵。马尔浑好学能文章韵，端义善诗词。马尔浑又集宗室王公诗为成2集，一时知名士多。从之游。48年，薨，谥曰义，字华斐，袭。58年，薨，谥曰节。雍正元年12月，诏曰：囊安郡王乐乐产妇辅政大臣，每处武皇考，蒙恩始终宽宥，而其诸子全不知感，亲亚营求，忘记封爵。马尔浑、华斐相继夭折，爵位久悬。乐乐诸子武尔战、诸孙色亨图等，愿望行于辞色。连亲王允嗣又复逞其离间，似为谗言。安郡王绝不准承袭。乾隆43年，高宗以阿巴泰、乐乐履着功绩，封华斐孙齐坤辅国公，世袭。温良贝子伯和托，阿巴泰第2子，初封辅国公。崇德元年，从征朝鲜，为南汉山城，携尼堪疾走其援兵，斩役甚众。3年，从伐明，自董家口略明都西南6府，入山西界，移师克济南。师还，赐银2000。7年，从阿巴泰伐明，自黄崖口入及还，赐银3000。顺治元年，从入关，破李自成，进贝子。3年，从多铎及喀尔喀苏尼特部腾基斯、腾基特等。5年9月，卒，与是子六，张泰，袭贝子。张泰袭爵，晋封。康熙13年春，吴三桂献湖南，上命贝乐上善为大将军、律师下越州，以张泰参赞军务。15年，诏则行师延缓。张泰与上善以水陆并进，遣俄斯泰等破敌洞庭湖，获舟50余。敌立春套湖峡口阻我师。17年，督兵伐春，诏青州破敌柳林嘴，发炮毁其船。8月，上善卒于军，贝勒察尼，代为大将军，授张泰抚远将军。9月，督兵出南京港。10月，破敌鹿石口，屯百米滩，绝三桂兵运道。18年，三桂将城破。清史告97等以发时出将，吴应其走衡州。都统朱孟等克湘阴，张泰克华荣10守。惠安亲王乐乐赴长沙，简亲王喇部赴衡州，召张泰与会师。自衡州进攻武冈，击破三桂将吴国贵等。11月，诏乐乐还京师，命张泰代为定远平寇大将军。19年，赴元州、晋州，三桂所至绥宁诸将立即赴晋土司。巨将书言，将军蔡玉荣调遣汉兵，今进取贵州，若不相闻，恐碍事机。赵玉荣军士官白大将军。10月，赐郑远，遣兵攻。郑远为官，结其爱，而与玉荣督兵令敌垒，所遣兵役夺10巷口，破敌大沿门，逐之至偏桥位，遂复郑远。晋下平越及新天、曲、贵阳。
三桂孙世凡及应琦等俱走还云南。迭克安顺、石迁、都、云、司南诸府。11月，赴永宁，破敌安龙扑，逐之至鸡公背。山铁索桥，师驻贵阳。诏去张太进归云南。20年正月，渡盘江，破敌沙子哨，进刺腊茄坡，复新兴。所，逐北30里，克蒲安、詹邑。大将军赖塔自广西入曲靖，会于松明州，合为云南会城，距30里。是凡江湖国炳、刘启、龙等以10000余人列向阵拒战。赖塔军其右，张太军其左，字卯达。5. 书